你敢信？宗门唯一的筑基期掌门归天，留下5个废材弟子，是继续在宗门还是分财产跑路，就成了首要问题。大师姐，接下来怎么办？分财产吗？我告诉你，苏景瑜，你想走的话自己滚蛋，别这在李代坏门风。你看看他们谁跟你一样没出息？来，李大海，你大声的告诉我你的梦想是什么？大声说给你师兄苏景瑜听听。我的梦想是跟大师兄一样没出息。怎么会有这样的弟子？我星星宗怎么会有这样的不成器的人？这掌门刚死，一个个的就想着分家产。大师姐，掌门没了，谁教我们修炼呀？哎，看来是时候做那个决定了。什么决定？决定分家产了吗？不是，掌门临终前告诉我，若是我们星星宗有一天面临灭绝之危，可以去后山请祖师爷下凡，可诛杀一切敌。诺，这就是和祖师爷沟通的信物，只要点燃它，我们就可以见到祖师爷了。等等，你刚才说什么？请祖师爷下凡？我星星宗还是仙人创造的，特么一个仙人的宗门为什么会有我们这种废物弟子？不应该都是人中龙凤吗？请祖师爷下凡。祖师爷是不是一个剑仙？白衣胜雪御剑而立的帅炸了的样子。对，实际上我也是昨晚才知道，我星星宗是仙人创造的。那位仙人并未留下任何记载在世，甚至宗门内也没有，他姓什么都不知道，只有代代相传的口谕，说若是有一天宗门濒临灭绝，可用玉盒中的方法联系祖师爷。虽然现在我们没啥危险，但是连个适合做掌门的都没有，我们没了掌门，没有人教我们修炼，很快就会自然灭门。也到了沟通祖师爷的时候了。大师姐，那赶紧做法吧，要不要桃木剑？你是不是傻？祖师爷是飞升，不是死了。有没有飞升的概念？是去了仙界了。做着宗门大师姐，我好心累啊！走，我这就带你们去见祖师爷。很快，林清月带着几人就踏上了后山。这真的有用吗？请祖师爷下凡这种事是不是有点扯淡？林清月懒得理他，自顾自地点燃一张黄符纸，很快就引燃了。一声巨响之后，几人睁开眼，就来到了另一处空间。眼前是一片菜地，却不见人影，只有古琴声阵阵从一伙茅草屋中传出，如清风洗涤心神。古朴琴音中蕴含大自在大逍遥。除了小草屋，其他地方便是白雾腾腾，幻化万般映响，仿若是在演绎一个个大事轮转，不见实际上的任何景物。这大道至简的小草屋，这仙雾腾腾幻化万物的派头，这妥妥的天上仙人居啊！这不牛逼起来了？我等星星宗弟子求见祖师爷。许久不见回应，林清月再次大声呼唤道：祖师爷，星星宗濒临灭门，我等星星宗弟子前来求见祖师爷，求祖师爷指一条明路。混沌初分，盘古现，太极两仪，随象现，女娲捏土万灵出，伏羲画卦阴阳乾，百年修行到冰火，定中不绝1000年，借来3斤5余月，凡神此去见如烟。师姐，这话是什么意思啊？我也不知道。祖师爷，我等愚昧，没听懂，能不能给点提示？我说的这么明显了，本大爷不管凡尘事了，你们竟然告诉我听不懂。这里1天，外界1年，如今外面已经是1000多年后，我留下的那垃圾宗门竟然命这么硬。他叫江辰，这里并非仙界，而是他的狗门之地。1000多年前，江辰穿越而至，觉醒了一个垃圾系统。因不能修炼又不甘心就此泯然众生，于是忽悠了几个别的宗门赶出来的弟子，成立了星星宗，并用系统积分兑换了这么一个伪仙界，做一个飞升的假象，好从而体面的躲了起来。如今更是有不知道是多少代的弟子找上门来，这就让江辰很难受。当初他可是说了不到灭门之际不可打扰自己的，本意是万一濒临灭门，就允许那些被自己忽悠来的人跟自己躲在这里。是什么层次的大敌杀来？回祖师爷，并非是大敌杀来，是筑基期的掌门昨晚死了，我等不知道后面怎么修炼，特来请祖师爷指点我们一二。这说的好有道理，当初那几个初代弟子都是我忽悠来的，带着各自宗门最垃圾的功法，后世掌门只是筑基完全没毛病，能金丹才是见鬼了。仙界1天，凡间1年，我传你们无上修炼法，能不能无头全看你们个人造化，速速下去吧。无上修炼法，老祖出手果然非凡。你敢信？堂堂穿越者，却只敢躲在宗门后山。1000多年过去了，宗门即将灭亡之际，几个废材弟子终于想起了他。我能给你们的只能是一些断铁种地的方法，希望你们从此做个世外仙人，别来打扰我了。我一个地球人怎么可能修炼，怎么可能是仙？不然我们地球人还费尽心机的搞什么高科技？妖怪还是怪我这个狗系统不给力。爹，任务提醒，宿主你该去喂猪了。我喂你大爷！
大师姐，祖师爷给了我们5本，看样子是1人1本，我们要不要趁热分了先？这是祖师爷赐下的，这是仙法，也是我宗绝密功法，谁都不能透露出去，知道不？我宗的仙人赐法，这还不起飞？对，我也看懂了，看来祖师爷是想让我们1人修1本仙法。大师姐，别说那么多了，咱们快分了吧。你苏锦衣除了整天想着分这分那的，你还能有什么出息？各位，这本钢铁是怎么炼成的？与我有缘，我刚才第一眼看见的就是它，我就要这个。这名字一看就是要锻炼一个钢铁般的不灭体质，正适合我这种真男人。拿去吧，真男人。大师姐，我要那本40农业盛典，应该是以种植灵药正道的成仙之法，非常适合我。拿去吧，你的农业盛典。各位，我选这本游龙字帖，你们有没有意见？师姐喜欢就好。行，我就却之不恭了。大师姐，我要那本小学生学画画。可以，拿去吧，你的小学生学画画。李明白，最后1本了，母猪的产后护理，你可还喜欢？不喜欢我给你换也可以。大师姐，我就喜欢这本，这应该是一本饲养妖兽的秘籍，就是不知道上面说的母猪是什么妖兽。你看，这上面有图样的，这东西我似乎也没见过，想必是一种极其稀有的妖兽吧？他们当然没见过，那时的猪还都是野猪，青面獠牙，黑黢黢的，与现代的白猪一点都不像。众人都得到了各自喜欢的功法，心里激动不已。 20年了，20年了，我苏锦瑜加入宗门20年了，终于要起飞了。今日的此仙法，不2-3个月铸基金丹什么的，怎对得起祖师爷？诸位宗门复兴就靠大家了，不能丢了无辈修士的脸面，都各自回屋自行参悟吧。若遇到看不懂的地方，记小本本上，3天后早会，大家再相互交流探讨。此时的林清月仿若看到了整个星星宗璀璨的未来，看到了整个宇宙星辰闪耀，点亮人间。 为什么会这样？为什么会这样呢？这为什么是说如何锻铁炼器的书籍呢？炼器炼的是法宝，我还能接受，为什么是刀枪弓箭等冷兵器？我不能理解，不理解啊！是不是老祖拿错了？水稻的最佳种植时间，萝卜的种植秘诀，怎样种出来的苞谷又高又大？为什么这农业盛典是说如何种瓜果蔬菜的呢？难道是因为我资质不够，看不到更深层次的东西吗？ 书法大家养成，从把人字写好开始。为什么是说如何写字的？不应该是由龙演变万物之法，讲万物衍生之道的吗？母猪的产前保养，母猪一胎生18个的秘诀，母猪育种最佳时间，母猪产后饲料的选择，有图有真相。不过这妖兽长得属实有点可爱。小学生学画画从画圆开始，跟我画个大西瓜。画个大西瓜。 此刻尹小月根本不管自己分配到的小学生学画画是干嘛的，直接找来水墨纸张，就开始在烛光下作画，按照书中所讲之法无比认真，全神贯注的在描摹。3天后，这是约定好的早会日子，4人一脸憔悴的看着手中的书本，看样子他们都没睡好。大师姐，小月还没来，不会出问题了吧？话说本来她负责做饭的，这3天也没见她做饭，都是我做的。你大爷的，怎么不早说？3天不见人了，你现在才告诉我？林清月此刻心里忽然一阵紧张，这3天他也没去吃饭，根本不知道尹小月做没做饭。作为一个炼气9层的修士，他3-5天不吃饭完全没问题。大师姐，你还是快去看看小月月吧。对，他年龄最小，修为也才炼气2层，3天不吃饭肯定是出事了。小月，你没事吧？林清月火急火燎的一脚踹开门，下一秒却是有冷汗滑落，心中也有恐惧滋生。尹小月的样子给他的感觉太陌生了，也很反常，竟然没有发现他的到来，也像是听不到外界声音一样，那么大声的踹开门都没有察觉。此刻的尹小月神色专注严肃，像是陷入了某种奇特的状态中。你千万别出事啊！掌门叫你们托付给我，谁都不能出事。大师姐，你看我画的大西瓜。此时的林清月感觉到尹小月对他竟然有一股强烈的压迫感。要知道他可是炼气9层的大修士，这哪里是什么大西瓜，这一笔一划都是无上道运。我明白了，我终于懂了。你敢信现代穿越者随手给的养猪种地手册竟被误认成了无上功法？我知道祖师爷给我的仙法是怎么修炼的了。什么？还是大师姐悟性好啊！大师姐是怎么修炼的？李明白，你得到的是母猪的产后护理，上面是说如何饲养各种动物，先从家畜再到各种野生动物，应有尽有，对吧？
对呀，没错。李大海，你得到的是农业盛典，是说如何种植的。对呀，可是上面说的是如何种植蔬菜的，而你得到的是钢铁是怎样炼成的，我猜是说如何锻铁的书籍，对吧？那有什么关系？难道有什么关联吗？我们祖师爷恐怕第一眼就洞彻到了你们都是废物，所以才用这么简单粗暴的方式传下这些仙法。切，说的你不废物一样。你说什么？别，大师姐，收起你的大美腿先。你年纪轻轻，22岁便已经是炼气9层的修士，前个月云州大比更是杀入了前1万强，是我等楷模。大师姐，你倒是赶紧说，这到底怎么修炼啊？接下来我说修炼方式，从今天起，李大海你去种地，天天种地，将咱们宗门周边的那些空地都开荒了，种起来。而你去打铁，就天天打铁就行，懂了没有？大师姐，这修炼方式靠谱吗？你确定你没有臆想症？你这是认真的吗？对呀，这种地就能变强，种地就能成仙，真是前所未闻，好不好？我刚才去看了小月，她在作画，仅仅3天时间，我感觉她的生命层次已经超越了我，能够直接给到我压迫感，而她只是在描摹她手中的那本画画书而已。能直接给你压迫感？难道他直接筑基或者金丹了？人人都知道尹小月还没开始修炼，虽对外说是炼气2层，可自从被掌门捡回来后，这7年里从没有接触过修行，不是没到修炼的年纪，主要是没有资源。大师姐，小月筑基还是金丹了？不是，她依旧还是个凡人，但是她身上散发的气息的确超越了我，让我仿佛是在面对一个筑基修士。咱们祖师也不会骗我们，说是无上仙法就是无上仙法，按照书上的做起来就行，可懂？我懂了，这5本应该是酝养根基、改造资质之法。祖师爷知道我们很废物，资质极差，根本成不了什么气候，所以是想让我们先酝养好一个强大的根基，后续传我们其他仙法，我们才能修得明白。对，祖师爷不可能只是为了自己的清净就随便打发一下后人吧？种地养猪这种事，怎么看也都不可能成仙吧？那这世界一凡人不都是仙界大佬了吗？还用得着见个小修士都得恭恭敬敬的道一声仙长？哇，大海，你竟然有这么聪明的时候，是不是被门夹了一下？这脑袋开窍了？你再提这事，我就跟你绝交。对，大概就是这么一个情况，所以做起来，然后等我们都达到书上的要求后，再去求真正的仙道之法。我是不是该找师姐要钱，去买几个小猪仔回来养着？大师姐，我还有一个小小的问题需要你这边解决一下。什么问题？只要不是钱的事都好说。打铁什么的需要的工具，你这边是不是该拿点钱出来，我们去购买？我算了一下，加上买点原材料的钱，大概需要1枚金币。这年头原材料老贵了，一块普通的生铁都需要好几10个铜钱。对，我也需要去买2个好用点的锄头。讲真，那片菜园子我上次都是拿的木棍去除草。林清苑看了看几人，脸上突然有着一抹难以察觉的慌张。你们身上都没有钱了？木有钱？大师姐，你执掌宗门财政，咱们还有多少钱啊？4个灵石，那够了，1个灵石10个金币，足够我们用了。没想到宗门竟然还有4个灵石，这回一定买他个上品的大铁锤。1个灵石10个金币，1个金币10个银币，1个银币10枚铜钱，1个铜钱可买1袋大米。这么看的话，宗门实际上也还没那么穷。不是灵石，那是4个金币。没事，这也够了，只要够我买个铁锤就行。大海可以用手刨地，你先将就一下。你怎么不将就一下？别争了，也不是金币。大师姐，你别告诉我咱们就只有4个银币了吧？这下好了，4个银币买个铁锤都费劲。不是，我们只有4个铜钱了。什么？只有4个铜钱了？不是吧？掌门都是简单下葬的，也没给陪葬品吧？我们竟然这么穷？这山下的小村子随便拎个人出来，身上都不止4个铜钱吧？怎么会只有4个铜钱？不至于这样吧？怎么说，我们每年还是能卖上几头牛的。加上掌门时不时拿点妖兽皮回来换钱，我们不至于这么穷吧？对不起，我们本来还有几10个灵石的。上个月我去水城路过一个金行，那老板说存1赚2，不管存多少，1个月就能翻倍，所以我把咱们宗门的钱全部存进去了。你早说嘛，吓死我了！还好，还在金衡就好，还能取出来。那现在已经是1个月过去了，咱们存进去的灵石岂不是已经翻倍了？没有，那个金行老板第2天就跑了。什么？第2天人就跑了？
岂不是说你被骗了？你竟然被骗了几十个灵石，你知不知道几十个灵石对于宗门来说意味着什么？别人家的弟子或许也就一顿饭的消费，但这却是整个星星宗10几年的收入啊！我不是也想给宗门添砖加瓦吗？我第2天才发现我被骗了，我去找他的时候已经跑了。大师姐，你们快来看我的新作！一个修仙宗门可以有多穷？耗子来了都得含泪走。弟子全身上下都是补丁。大师姐，你们快来看我的新作！师兄师姐，你们是没睡好吗？大师姐，下次你们还是要注意休息啊！这要是为了修炼熬夜猝死了，咱们星星宗就真的解散了。我的错。小月，我跟你说，他把咱家所有的钱都让别人骗走了，现在咱们是身无分文的穷光蛋，可能你明天就会没得饭吃了。小月，咱们宗门要倒闭了，你要不要跟师兄下山去种地？尹小月一瞬间就哭出来了。她虽然没多少钱的概念，反正每天有饭吃有水喝就行，但也知道1枚铜钱可以买1袋大米，1袋大米可以够他们吃好一阵子。大师姐，我们真的快要没饭吃了吗？都是我的错，不过咱们很快就会很有钱的。怎么有钱？难道宗门还有啥值钱的？还是把你破损的飞剑卖了？又到了宗门生死存亡之际了，走，找老祖去。大师姐，我们这么频繁的去打扰他老人家真的好吗？天上1天，凡间1年，我们这才3天过去，祖师爷他喝杯茶的功夫都不够呢。没有办法，咱们宗门又没有值钱的东西。实际上今天你们不说买东西的事，我自己也很愁去哪里搞点钱。我要点喽。这次我要站远一点。我也是。小乾坤界中，对于江辰来说，5个弟子刚离开了不过小片刻，他怎么也没想到这么快又来了。这都没什么，最大问题是现在的江辰正拿着锄头在锄地，被看了个正着。几人像是发了，江辰手中的锄头缓缓滑落，表情都凝固在了脸上。大家好，大家都吃了没有？他在对面5人的眼中看到了疑惑，看到了不解，看到了难以置信。这他大爷的，为什么就这个时候来了呢？就不能提前有个通知？你敢信？祖师爷竟然卷着裤腿在种菜！祖师爷竟然这么年轻！祖师爷竟然这么帅！祖师爷竟然是个凡人，一点修为都感觉不到。完了，这仙人人设不一下就崩塌了。你见过谁家仙人在种菜？弟子林清苑拜见祖师爷。你们所来何事？回祖师爷，我们募得钱，修炼不了祖师爷给的无上功法，特来求祖师爷赏赐点值钱的东西。对呀，祖师爷，大师兄缺钱买铁锤，大师姐跟小师妹买笔墨纸张也需要钱，我也想买个耕地的锄头。祖师爷，我想买几个小猪仔，最好能再买1、2头老母猪回来育种。竟然是为了这事来，这尼玛没钱了，连个小猪仔都买不起了，没钱找我，我有钱，我像有钱的样子吗？没看到我在种地吗？难道就因为我也没钱，就让我这么尴尬的崩塌了仙人人设？江辰想了半天，这没钱没铁锤，的确也做不了铁匠，养殖什么的也需要钱起步。为了能够继续忽悠几人，把时间浪费在那完全没卵用的书籍上，江辰还是开口道：我这里有一幅画，你们拿去换点钱吧。多谢祖师爷。都是自己人，回去好好修炼。祖师爷的一身本领都在那5本书中，务必好好领悟，争取早日达到祖师爷的境界。祖师爷，你为什么也要种菜啊？难道仙人也要吃饭吗？小月不得无礼。祖师爷，我等退下了，您先忙。你俩还在看啥呢？走啦。这竟然被看到了自己在种地，这祖师爷的身份还能忽悠多久？要不要抛弃这小乾坤界，换个地方狗？大师姐，快把祖师爷赐的画拿出来看看吧。我要打开喽！快打开吧！激动的心颤抖的手。祖师爷这是认真的吗？大师姐，你是不是拿错了？不可能，祖师爷那种仙道大人物，怎么可能哄我们几个小辈？别质疑，这就是一幅价值万金的宝图。大家快看，这图上有字：夸父逐日，限速60。我算是明白了。大海，你明白什么了？我算是明白，资质太差的话，连宝物都不能识别。祖师爷的东西肯定不是凡物，但是我们竟然看不出其中玄妙，还得认真种地才是，早点练就无上资质才是。你这跟没明白一样。我懂了，这幅夸父逐日说的是什么了？你们看上面这个人应该就是夸父，他驾驭非洲在追逐太阳。大师姐，他为什么要追逐太阳呢？大师姐，
限速60的意思是不是提醒他别跑太快，容易累死？这我就不知道了。仙人给的东西，其实我等能简单看懂的。反正我知道这图肯定能卖个好价钱，下午我就去把它卖掉。你去，这次宗门经济危机就是你搞的，你还好意思说这话？我去卖才对，你靠边去。这种事不就是中饱私囊的最佳时机吗？我一个人去卖，悄悄摊上10-20万不过分吧？你去卖没问题，要是你去了，携款钱掏不回来了，我就算这到天涯海角也会找到你。还有，要是我知道你中饱私囊的话，回来我一脚踢死你。哇，大师姐，你这么怀疑我就是你的不对了。我苏锦瑜来宗门20多年，论资历你还得靠边站，我什么时候对不起过宗门？那就交给你了，记得多问几家，卖个好价钱。好，我现在就下山。只因现代穿越者随手给的一幅画，5个废材弟子又看到了希望，迫不及待的要拿去卖掉。这莫非是来了个爷？掌柜的，这茶不错，以后宗门的茶就得按这个标准开个价吧。好一个夸父逐日！仙长，你确定没拿错吗？没拿错啊。仙长，那您还有其他什么要典当的吗？就你手中的那个要典当，不用套哥话，哥今天就只带了这一幅画，看懂了你就赶紧开价吧。咱们仙长来自哪个宗门？来自什么宗门不重要，重要的是你开得起价就开，开不起就别耽误我时间。老子长这么大啥时候喝过这种级别的茶，闻都没闻过。我的青春过得太贫穷了，等下有钱了一定要好好弥补一下。这人总觉得有点眼熟，好像以前有跟着一个老道来过。仙长可是来自星星宗，那张太玉仙长您可认识？卧槽，这你都知道，那我也不隐瞒了，本座正是星星宗大弟子，仙人道统大师兄张太玉正是我们掌门。不过现在整个星星宗我说了算。原来是星星宗的仙人啊，那就好办了。来人，给我打！干什么？你想杀人越货？你一个小小的当铺承担得起后果吗？给我打！打残不用管，打死不用埋。一个不入流的小宗门，还嚣张到我天水当铺了。我星星宗的阿威，那是宝徒啊，仙人道统啊，别打脸。真晦气！我一个钟头几千金币上下的人，竟然跟你这么个小角色浪费了这么多时间。敢到我天水当铺撒野，也不撒泼尿看看自己什么样子，还真黄土！我呸，不是我吹，像你们星星宗这种级别的宗门弟子，我能打5个。我敲你妈，竟然敢打我！一群有眼不识泰山的狗玩意！你们等着，这些人的东西都认不出来，活该一辈子缩在这屁大点的小地方，这么眼瞎还尼玛敢开当铺！这兄弟咋回事？还能怎么回事？多半是去天水当铺行骗，被识破轰出来了呗。真是的，这有手有脚的，竟然行骗到天水当铺来，这老老实实的种地是养不活自己了吗？不知道这天水当铺的后台乃是咱们云州最强宗门云宗么？云州最强宗门又怎么样？我家祖师爷要是愿意的话，一个手指头就能给你抹去了。一个角落中，苏锦衣叹息连连。他已经走遍了水城所有当铺，但是无一例外都被轰了出来。这世间还有没有识货的人了？早知道就让林清苑来了。这些人的东西搁这凡间也没人识货啊。对了，凡间不识货，这水城城主应该认识了吧？怎么说也是个金丹修士。想到了这点的苏锦瑜，当即又充满了力量，拖着除了爹妈不疼哪都疼的身躯，奔向了城主府。别说城主听闻是仙人的传人，当即认真的招待了苏锦瑜，更是为其疗伤。亲戚拉家常，敢问仙长在哪个宗门修习呢？我乃星星宗首席大弟子，今日前来是为了出手一幅宝图。这幅夸父逐日图是我家祖师1000年前所画，内含无上道运，世间仅此一幅。城主大人若想要，给5万金就行。仙长是星星宗的人啊，来人，给我把他插出去，狠狠的打一顿，再放他离开。被放出来后，此刻已是午夜。苏锦衣蹲在垃圾桶旁边，他在想着自己要不要钻进去缓缓这一夜。人间冰冷，这天气也冷，他觉得整个人好孤单啊，好想星星宗。嘿，小友为何这般颓废？我在叹这世间之人愚昧，也惋惜我仙道没落。我走遍一城，竟然无一人识的无上至宝，可悲可叹呐！什么至宝？可否给老夫一卦？放心，老夫是隔壁青州极道宗的大长老，世人皆知我极道宗乃正道魁首，行事光明磊落，不会坑了小友。在下风 I just been to space before higher on the street and I know it's my time to go。
反应没错，真的是有无上天图出世。这老头没病吧？一幅画竟然看得大汗淋漓。小友，这画卷从何而来？还能从何而来？我家长辈让我拿来换点钱，但是根本没人识货。这他大爷的！还有人无比过分的打了我一顿。我觉得这画不错，卖给我如何？你看得上就出价吧。先说了，别想着坑我。这画你要是识货的话，应该看得出它的来历。行吧，要不这样，这画我看着挺值钱的，我现在也拿不出那么多钱，以物换物如何？这是我极道宗的令牌，持此令牌能号令我极道宗3000柱及其弟子，100金丹期精英弟子，1个元婴期长老，你看如何？这可是能号令一个大宗门弟子的令牌啊！持此令牌还不牛逼起来了？要知道，一个筑基期的修士在星星宗都是掌门了，这持个令牌动不动就能号令3000筑基弟子，让这些弟子去打妖兽赚钱，这一个月的赚多少？还有金丹弟子，这是观遍星星宗1000年历史都不曾出现过的境界，即便是这牛逼哄哄的水城城主，也不过这个境界。还有那元婴长老，那更是梦中都没见过的存在，这傻子才不换。小友换否？可以换，不过我还有个条件。你说，只要不过分，我答应你。条件就是加上100灵石，不然没得谈。星星宗这些年来省吃俭用的存款，不过就几十个灵石而已。所以在说出这句话的时候，苏锦瑜还是有些担忧对方反水。就这，我没听错吧？是100灵石还是100亿灵石？100亿灵石的话，可能短时间还真拿不出来，得回去凑上一阵子。但是100灵石的话，这还不够我喝口酒的。是不是我要的太多了？要不我吃亏点，80个灵石也行。不，我出10倍，1000灵石不用数了，管够，多余的都有。不够的话，你用这令牌招我宗门几个弟子去杀了都行。小友告辞，我有点事，我先走一步。自觉捡了大便宜的老道扔下储物袋令牌，迅速离开了。他害怕这小子反悔。这他大爷的终于卖出去了。你有没有公德心啊？又吵又闹的，姐夫不用睡觉了，人家明天还要上班呢。滚开！众所周知，没钱有没钱的烦恼，有钱也有有钱的烦恼。1000年都没吃上过4个菜的星星宗终于有钱了。你卖回来了，卖了多少？嘿呦嘿，你猜，这是3柄上品飞剑，大师姐你一把，我一把，李明白一把。你大爷的，这飞剑得101柄吧？没错，师兄，我的呢？大海，你的锄头，这可是全城最好的锄头，刀你用一辈子，你走了它都还在的那种。我还给你带了些蔬菜种子，我谢谢你啊。李明白，这是给你带的小猪仔，你想要的老母猪太重了，我拿不了，下次有机会再去买。谢谢师兄。小月，这是给你带的笔墨纸砚，还有不少好吃的。哇，谢谢师兄。这是我的极品大铁锤。那剩下的钱呢？还不交出来？都在这了。怎么只有700个灵石？你将祖师爷给的话，就1000灵石给卖了。那可是仙人的东西啊，价值至少能买下一个水城，好吧？大师姐高见，准确的说是1001个。飞剑花了300，买我们修炼所用的东西用了1个，剩下的就是700个。大师姐，大师姐，你打师兄干什么？是啊，都打晕过去了。哼，拿祖师爷的话，只卖了1000灵石，这是怎么好意思回宗门的？我要搜他身上是不是藏私了。青州极道宗一个密室之中，大长老姬恒一脸激动之色，缓缓地取出一个画卷。东主，无上天图拿到了。好，天图出世，凭借上古传承至今的一滴真皇之血，我等便感应到了它的存在，更是在众长老的合力推演下才知道了方位。这次付出了什么代价？是从何等人物手中所得？宗主，我付出了1000万灵石，加上了我的长老令牌，还望宗主报销一下这1000万灵石，毕竟是我这些年省吃俭用省下来的，还看见了好久，差点给那人跪下，说的口干舌燥，最终于拿下。好，你做得很好。除了报销的1000万，我再放一个长假，想去哪玩就去哪玩，非我召集，完全不用管宗门事务。不过你还没告诉我这是在何人手中获得，毕竟我宗门令牌要是落到一些邪门歪道手中的话，有点麻烦。回宗主，
这是出现在一个隐士宗门的弟子手中。他曾言这是长辈赐下的，想换点灵石，不然我也不会大出血花了1000万。至于令牌，一个拿得出这无上天图的隐士道土，肯定用不到我们宗门的弟子，也一定不会喜欢被人打扰。1000万，毛毛雨，你度假期间有空的话，去查查这个隐士宗门的底，相信你不会不留下一手。1000万灵石，这不到手了。醒了，你就没有什么要交代一下的吗？林清苑，你别太过分，全宗门的钱都被你拿去骗了，剩4个铜钱，我都怀疑那是你自己的。即便这样，我有动你一下吗？那不一样，我那100个灵石都不到，你这竟然把祖师爷给的东西1000灵石卖了。大师兄，你这的确过分了，我去卖的话都绝对8个零头起步，你竟然只卖了1000灵石。尹小月跟李明白则只是默默的充当路人甲，反正被叫来的目的也只是为了给苏锦瑜无形中造成心理上的压力。他俩对苏锦瑜卖了多少完全没兴趣，对尹小月来说，反正接下来有饭吃就行。对李明白来说，反正小猪仔买到了就行。看看，都睁大眼睛看看这是什么？苏锦瑜，你平日里嚷着分家产就算了，都可以当做小打小闹开玩笑，但是现在竟然拿着极道宗的长老令牌背叛宗门，狗都不嫌家穷，你苏锦瑜竟然当别人家的长老去了，这简直狗都不如。我懂了，大师兄，我看错你了，我终于知道你为什么只卖了1000灵石了，是不是送给极道宗了？不谈极道宗是怎么看得起你的，但是一个极道宗的令牌可吓不到我李大海可不是吓大的。你特么确实不是吓大的，是被打大的，都给老子听好了。你们以为我苏锦瑜是什么人？你们以为这画卖得很容易吗？我去卖画，找遍整个水城没人识货，看到我身上的伤没有？看到没有？人家都觉得我是去闹事的，一家家轮番揍我。那城主让人把我治好，听说我是星星宗的人，又让人打我一顿。好不容易遇到了识货的极道宗的一个长老，画也是他买走的，说现金不够，便拿了1000灵石加这令牌来换。这令牌可号令极道宗3000筑基期弟子，100金丹精英弟子，1个元婴期长老。还说我背叛了宗门，我特么脑子有屎啊！放着一个有仙人后台的宗门大师兄不做，我稀罕一个极道宗的长老，这被打了几顿不说，现在回来还被这般误会，更是被不分青红皂白的踢了一脚，晕到现在。他真的越想越委屈，28岁的大男人此刻就委屈的哭了出来。大师兄你这伤，大师姐，他真的被打了，全身都是伤。大师姐，你真的误会师兄了。对不起，是我错怪你了。那个水城我迟早买下来，到时候让你去当城主。我星星宗的人只能我林清苑来打，绝对轮不到别人。这笔账我记下了。太狠了，太不是人了，竟然治好又打了一顿。咱们这就去找祖师爷，他大爷的，还真以为我星星宗还是以往那个人家打到家门口都不敢吱声的星星宗吗？水城那些人简直丧心病狂，这治好了又打，这多大仇，这是有多看不起我星星宗。这点小事不用惊动祖师爷，我苏锦瑜有一天一定让那些人好看，让他们睡觉都得哭醒。几人沉默，林清苑一脸歉意地看着苏锦瑜。他发现这个老是嚷着分家产的苏锦瑜竟然有了一点男子气概，这误会总算是解开了。我私藏的几10个灵石，这还放裤子里呢，万一等下被发现了呢，那岂不是还要被打一顿？大师兄，我中的去了，祖师爷在上，我宗门必然会成为天下第一宗，到时候新仇旧账一起算。我也回去喂猪了。有钱后的星星宗不用再为吃喝发愁，众人便各自忙着各自的事情。李明白在专心养猪，李大海在专心种地，尹小叶在专心画画，苏锦衣在学习打铁，只有林清月还在迷茫。已经7天了，我丝毫感觉不到自己的变化，小月作画时产生的威压都超过了老掌门了。我林清月真的有这么废物吗？前阵子的云州各宗弟子大比，我竟然连海选都没过，不敢告诉他们真相，只好告诉他们进入了前1万强。对，不用怀疑，我就是废物。
弟子林清苑，求见祖师爷。起来吧，这次为何事而来？回祖师爷，弟子一昧始终不能理解这本游龙字帖，特来求教祖师爷。那本来就是哄你们的啊！我勒个亲娘爷，不会真有人觉得写字就能成仙吧？要是按照那上面说的去写字就能无敌的话，我还用得着狗在这里？书法如剑道，每一次落笔都如一次挥剑。游龙字帖蕴含无上剑道之法，乃大逍遥大自在剑道。要修此法，需要一颗大自在大逍遥之心，不拘于过往，无拘于当下，一笔一画当做到潇洒自如。不可以不拘于形，使你心急了，心中执念渐深，学不了此法，放下吧，我给你其他法。你这么继续下去，恐有入魔之危。的确，那游龙字帖中的每一个字体都不拘于形，有的简直认不出来是什么字，是自己太过于刻意了，忽略了每一个字体该有的意境，一心只想着赶紧一天写它几万个，然后变强。多谢祖师爷解惑，弟子明白了。你明白什么了？我随口说的我都没明白，你明白了，明白了就好，明白了就赶紧下去写字吧。求祖师爷传授我一招办事，我兴信宗需要有一个人站出来主持大局。说的好像也是，要是没个做代表的，其他人还会老实的耕地种田吗？但是这怎么传？我拿什么传？我传什么给你？染色体吗？你过来。好家伙，这么漂亮的人为什么会加入兴信宗？这最起码是那些大宗门的圣女级别的了吧？不管是容貌还是身材，简直美得挑剔，身段婀娜，面容精致，可谓绝色，真是特别的大世界。还是第一次这么近看祖师爷，那平静的眸子中仿若已经放下了世间万物，身在玄黄外。这就是仙，还是未绝世剑仙？我一将一道无敌剑意烙印在这里，你能悟多少看你造化，悟出什么样的剑招也全看你个人。我随便比划一下，我看你还能看出来啥？等你看不出来的那个时候，我就可以名正言顺的赶你下山，而且还可以呵斥一下，这么蠢以后就不要来打扰我，啥时候写完1000遍游龙字帖再来。这好像也就普通的在地面划了一下吧。林清苑心有疑虑，看了看眼前这挺拔的背影，又不敢说自己啥都没有看出来，于是乎就那么盯着地面的剑痕，看到了天黑，又看到了天亮，不知不觉已经整整的在这里看了1天1夜的剑痕。老天爷，这林清苑竟然看了1天1夜的剑痕，你眼睛不干吗？那只是随便画的啊喂，你能不能诚实的来一句看不懂，然后我就能心安理得的送你下去了？你觉得现在不要紧，你知不知道为了装逼我保持这个姿势一直站着，站的脚都麻的没有感觉了。多谢祖师爷，我悟了。你悟了？你悟什么了？回祖师爷，我领悟了你留在剑痕中的剑法，一共81招，我一定努力将其练好，争取早日凝结剑意，独负祖师爷栽培。不会吧？难道实际上我是个无上剑仙？随便画一道痕迹，别人都能领悟出剑法？真领悟了，打出来我看看。这只是8个剑，就这么吓人的吗？你倒是出剑啊！祖师爷，我已经收剑了。我怎么没看见？死亡如风，常伴无声。祖师爷，这套剑法名为奔雷剑法，出剑快如闪电，一共81招，不过弟子修为尚浅，只能演绎前9招。难道他是拿兴信宗的剑法来唬我？看他的样子根本不是装的，要是兴信宗有这么厉害的剑法的话，也用不着这么落魄了，这真是他刚刚领悟的。祖师爷，您觉得怎么样？完了，祖师爷不说话了，是我太轻浮了，竟然在祖师爷面前表现得这般轻浮，这可是祖师爷啊，飞升了1000年之久，随便挥挥手都能崩塌了星海吧，我这一套剑法恐怕根本不入眼。不错，雷霆本是至阳至刚，霸道至极之力，而你竟然能够完全控制这份力量，并将其与自身的轻柔特性完美融合，使得本该大开大合的剑招中多了许多灵活，更加让人防不胜防，很难得。下去吧，人间界已经过了1个季度了啊！时间过得这么快的吗？
这个宗门大师姐只因修炼问题找了一下宗门老祖，也就1天1夜时间，回来就听到有人在嚎啕大哭。他定睛看去，嚎啕大哭的是李明白跟尹小月，更是看见了苏锦瑜蹲在一个小土堆前，大把大把的烧纸钱，神色悲凉。这就让林清月心里咯噔了一下。李大海呢？难道那土堆种的人是他？大海，以前师姐没对你好过，你怎么这么快就走了？大海啊，大海师姐对不起你啊，这些年没让你吃过1天饱饭，现在宗门好不容易好起来了，你就这样走了。大师姐，以前我一直都在说让你温柔点，学下别人家的女孩子，你偏偏要这么霸道，当个母老虎。这下好了，连死了我们都不知道仇家是谁，都不知道你得罪了谁。大师姐，你在咱们宗门穷了20年，到死都没有穿过一件像样的衣服。我记得你刚被掌门捡来的时候，穿的可是天蚕丝织成的小衣服，戴的都是9天星河玉，一看就是大户人家遗落的孩子。就是入了咱们宗门才穷了你。掌门当初把你家当卖了，我跟他才没饿死。后来心里愧疚，才全权把宗门财政大权交给你。不过你放心，你在下面想买什么买什么，我这里管够。大师姐，你回来啊！大师姐，我想你了。那小土堆是我的，苏锦瑜。妈呀，诈尸了！大师姐，鸡汤来喽！大师姐，你还没死啊？你们这是在干嘛？这竟然给我办丧事了，这么晦气！大师姐，真的是你吗？你真的还没死吗？上一刻我还觉得对不住你呢，到死都没对你好过，现在看来完全对你好不起来。你这说的是原话，我没死影响你活着了。说怎么回事？大师姐，你无缘无故的消失了3个多月了，我们找了很多你可能去的地方，都没人见过你，你的房间也乱糟糟，宣纸散落一地，我们以为你遭遇不测了。我去见了祖师爷，我没想过会用这么久，就没有提前告诉你们。好吧，你竟然背着我们去见祖师爷了。这次祖师爷赏赐了你什么仙法？不打算拿出来趁热分了？我是去求祖师爷指点我修炼游龙字帖了，并非是去求仙法。祖师爷划了一道剑痕在地上让我领悟，我悟出一套剑法，这才花了这么多时间。话说你们都没去后山看过吗？去了，我们也怀疑过你去了仙界，但是后山没看出半点痕迹。祖师爷竟然传了你剑法，快施展出来我看看，我学学。他们实际上这3个多月来都差不多放弃了打铁重比，3天打鱼2天晒网的没了激情。也就李明白跟尹小月特勤快，两人根本不去管有没有用，照做就完事。看好了，展示完毕，悟吧，就在这里面。敷衍人也要有个度吧，这就是你学的剑法。祖师爷就是这样让我悟的，等我恢复了灵气，就给你看看祖师爷传我的奔雷剑法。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切，22岁的老女人了，还学小月蹦蹦跳跳，也不害羞。大师姐，我觉得你还是吃灵气丹吧。灵气丹？我们有灵气丹吗？话说这种丹药最差的都要10个灵石吧？你们哪来的钱？姐，你以为李明白养猪不赚钱啊？7天前我们去卖猪肉，就我当初买的几个小猪仔，他按照书中方法喂，2个多月长成大猪，我们宰了卖了，足足卖了1000多灵石。我告诉你，以后咱们宗门的丹药非极品不买，不是极品丹药都配不上我们星星宗。林清月这才发现，几人的衣服竟然都换了，全都是崭新的，没有一个补丁。尹小月的头上也戴着一个漂亮的花环。什么？2头猪1000多灵石？你没哄我？你当我没跟掌门去卖过猪肉啊？猪肉1铜钱1斤，2个猪就算能卖的有400斤肉，也不过400个铜钱，换成金币也就4个金币而已，这连半个灵石的价格都不到，这是怎么能卖1000多的？是这样的，大师姐，其实一开始都没几个人买我们的，但是不知道为什么，第3天我们再去水城卖猪肉的时候，咱们的猪肉价格竟然被哄抬到了恐怖的1灵石1斤，后来更是越涨越多，最后那1斤卖了100灵石。大师姐，我种地了这么久，这第1季是种的大白菜，这都收了1次了，堆了满满一仓库，就等着找个时间拿去卖呢。现在大家都穿得起新衣服，宗门伙食都改善了，都是山珍海味。我每天除了画画之外，都在学新的菜谱呢。
对，所以现在我们伙食都是按皇家标准。我这本来3两天才用吃1次饭的炼气5层的大修士，现在都每天第一个等着小月喊开饭。这样的生活，要是来几个侍女丫鬟照顾起居什么的，简直就是胜过皇室公子哥啊！林清月怎么也没想明白，自己就离开1天1夜，星星宗怎么都富起来了。听我的，今天开始恢复以往的伙食：早餐白菜汤加馒头，午饭1汤1荤1素，晚饭素菜加白米饭。为什么每天山珍海味它不香吗？为什么要吃那么穷酸？掌门之前的话语，难道你们都忘了？奢靡的生活只能消去人的意志，不宜修仙啊！我怎么不记得老掌门说过这种话？要是想继续做新信宗的弟子，就改回去。祖师爷给我们5本仙法，不是拿来满足我们的口腹之欲的。别忘了，祖师爷那种级别的都是小草屋一间，都是亲自种瓜果蔬菜的。真以为祖师爷穷到连个像样的房子都弄不起？上次给我们看到他老人家种地，真以为是个意外吗？掌门曾言，修士首先得清心寡欲，不坠红尘酒色，不贪口腹之欲，不为外物所累。修道先修心，连口腹之欲都不能控制，未来如何面对红尘中的种种诱惑？祖师爷草屋一小间，2天23沐，是为大道至简。祖师爷给我们看到的一切，还不够明显吗？我明白了，我们第一次见祖师爷，大雾看不清周边景物，而祖师爷传下我们仙法后，我们再去便见到了祖师爷种地的一幕，那一定是祖师爷知道我们会沉沦享受生活，所以才拨开了仙雾，让我们看到他种地，也是在警示我们。啊，对，我也懂了。如果第一次祖师爷没传我们这5本仙法，那第2次见他依旧是白雾一片，周边景物不可见。多亏师姐提醒，差点忘了掌门的教训，差点失去了作为星星宗最基本的理念，那也是整个修世界名门正派的基本理念。是了，几年前我随掌门去参观一个大宗门的弟子招收，他们的弟子居所也是小草屋，饭堂吃的也是清汤淡饭，油水都不见。我当时还埋怨那个大宗门抠门，我现在明白了。那我还要学新的菜谱吗？这学菜谱不是你教我学的吗？修什么修？对了，大师姐没死成的话，我们今天去卖菜吧。现在大早上的，我们遇见赶到水城的话也不算晚，再放下去都要烂了。你们都换新衣服了，我的呢？大师兄已经给你烧下去了。就不能正常点说话吗？这3个星星宗的炼气期大修士，竟熟练的在凡人城镇摆摊卖起了大白菜，丝毫不顾5倍修士的脸面。大白菜，新鲜的大白菜2块5一斤。大白菜，新鲜的大白菜2块5一斤。我种的大白菜就是不一样，这一眼看去秒杀整条街一切蔬菜。好家伙，现在的修仙界都卷到要和我们凡人抢饭吃了吗？修仙的怎么了？修仙不要钱啊！财阀履地懂不懂？没钱修个屁，饭都吃不饱，更别说买个像样的法宝都是天价。大师姐，这种场景估计你有点不适应，要不要回避一下？你们不用理我，当我不存在。我来就是想看看农业盛典种出来的菜能卖多少。猪肉都那么恐怖，这大白菜肯定也不一般。家主，那几个卖猪肉的来了，不过这次是卖大白菜。又来了，快带溜，这回别让其他2家抢了先。上次的猪肉我贡献了10斤给极道宗，人家直接赐我1件金丹期法宝，并承诺了我们1个人情，还说了这次要是那卖猪肉的出现，不惜代价买下全部猪肉。大白菜，新鲜的大白菜2块5一斤。香友，上次的猪肉还有吗？我出50零食1斤，有多少买多少。张家主，实在不好意思，猪肉是没有了，不过这次我们卖的菜也不差，你要不要先尝尝？那我就尝尝吧。确实不错，我全买了，你开个价。1000零食是吧？拿去，你要不要数数？好家伙，我本来是想说要1个零食的。慢着，姓张的，上次你抢了我几十斤猪肉，这次是不是该我了？李黑子，你特娘的别来凑热闹！为什么都叫他李黑子？这也不黑了，又白又大的。2位还是老规矩，咱们各自出价，看2位小兄弟愿意卖给谁家就是谁的。花少爷，我买个大白菜，你们也要来抢吗？哈哈，大家别伤了和气。李家主，
花公子，要不要尝尝鲜？没错了，按照祖师爷的方法搞出来的，不管是猪肉还是大白菜，都是高端食材，供不应求。小友，这胖子一肚子坏水，你可别被他骗了去了。我李家世代炼丹，论财力能堆死他。小兄弟，这地上的全部要了，我出2000灵石。慢着，我出5000灵石。我出1万，地上大约100颗，相当于100灵石一颗。我的天，100灵石一颗大白菜，快帮我算算，这得多少铜钱？他奶奶的，这几个家伙到底卖的是大白菜还是灵药？老天爷，那3个啥子来头啊？上次的猪肉最后那半块1斤重的大腿肉，竟然卖到了100灵石，简直不要太离谱！1万灵石，大手笔！这大白菜的药性相当于一颗上品的1级灵药，50灵石一颗已经良心价了。没想到花家竟然出了双倍的价格。好，1万灵石成交。他大爷的，我啥时候见过这么多灵石啊？上次的猪肉总的才1000多灵石，现在光是地面的大白菜都1万了，储物袋中还有几千颗呢。祖师爷诚不欺我！1万灵石，还请小兄弟稍等片刻，我已经叫人回去取了。乡友，下次还有这种大白菜的话，可以直接送到我府邸上。水城张家，这城中随便找个人都认得怎么走。对了，还是今天这个价。等等，别走，我这还有啊！麻蛋，这100灵石一颗的大白菜，不可能当着这么多人的面说我买不起吧？本来想给自己找个台阶下，没想到这小子还有。张家主、李家主，你们先别走，择日不如撞日，别的没有，大白菜的话我这里管够。怎么样，张家主，保证跟刚才那些味道一样，一口价1万。要我1万灵石买100颗大白菜。虽然你这大白菜某方面的药效相当于一株1级上品灵药，但是100灵石真贵了点。要知道一株1级上品的灵药也就50左右的价格，你这双倍市场价了都。此刻张天水有些进退两难、骑虎难下的感觉，甚至额头上都有点细细汗水。要多花5000灵石来买，这不是小数目，相当于家族1年的总收入了。华少爷更是脸色都微微变了一下。这大白菜的价值也就50灵石左右，但是为了装逼，更是为了炫耀，我双倍买了，他怎么还有？物以稀为贵，不是吗？乡友怎么称呼？星星宗李大海，旁边这帅帅的是我大师兄苏锦瑜。在这说什么废话呢？你赶紧拿钱啊！你到底有没有钱啊？星星宗，原来是星星宗，早有耳闻如雷贯耳。要不这样，上次的猪肉我也没少买，看在大家都是熟人的份上，要不便宜点，一口价7000如何？这恐怕还不是全部，这小子绝对还有。成交，我吃亏点，就当交个朋友了。喂，我就随便砍个价，你还真卖了？人家花1万的还在旁边看着呢。对了，李姐姐，你还要不要？我这还有。还有，这还真大白菜呀，这还能值钱啊？对，还有一点，最后一点。他没想到按照祖师爷给的种地大法，种出来的大白菜竟然这么值钱，一瞬间又让李大海坚定了将种地进行下去的信念。我依旧是个废物又怎么样？一样可以靠种地成为大富豪，一样可以靠种地将这水城买下来。你到底有多少啊？就这些了，5000怎么样？漂亮的李姐姐，吃了我的大白菜你会更漂亮。Nice， 不错吧？一样的味道，同一片菜地种出来的，熬白菜汤绝对馋哭隔壁的小孩。讲真，我们星星宗每天早上不喝上1碗白菜汤，完全没精神干活。小弟，看在咱们都是一个姓的份上，你不便宜点？李姐姐，这不能少了，不然怎么对得起张家主跟花公子？要不这样，既然姐姐是你的人，你便宜点怎么样？呵呵，这女人竟然试图勾引我宗弟子，你勾引得动？老娘自信每过你几条街，将李大海从小打到大，他心里估计早免疫女人了。李姐姐当真的吗？那今晚一定要给我留个门。你李姐姐当然是认真的。这朵娇花长在水城这么多年，还没人有资格赏其芳华。兄弟，你牛逼！嘿，小友听老夫一句，节制点好，节制点好。我们去找点真正的乐子吧。大海，快醒醒！我有镜子，快看看自己长什么样啊！对，卖菜，李姐姐休要乱我道心。你真可爱，太可惜了。弟弟，下次有猪肉的话，
直接拉去我李家，价格绝对包您满意。城主大人，有人在哄抬大白菜的价格，我们要不要出动城管大队管管？哄抬大白菜的价格？城主，是这样的，张家、李家、花家就在刚刚分别以7000灵石、5000灵石、10000灵石的价格各自买下了一堆大白菜。这有什么大惊小怪的？人家吃的多怎么了？上次那猪肉叫你暗中调查，你查到什么了？不是这样的，城主，他们花那么多灵石，每家只买了100颗大白菜。最重要的就是，这卖大白菜的就是上次卖猪肉的那几个。什么？这3个修仙者只是在凡人城中卖大白菜，竟引起了城管的注意。好在大师姐提前察觉到了危机。大白菜，新鲜的大白菜2块5一斤。快走，不能再卖了，我们有麻烦了。大师姐，有什么麻烦？我的菜还没卖完呢。恐怕是一个大麻烦。难道有人要劫财？是那3家想把灵石抢回去，还是别的人要杀人越货？不清楚。在你准备继续卖菜的时候，我便察觉到了一道若有若无的神识盯上了我们。我没猜错的话，等出了城，那人便会直接动手。等下能跑的话，你俩先跑，回去请祖师爷。神识，这意味着来人至少是个金丹期的修士。大师姐，你挡得住吗？这不被秒杀、瞬杀，被随便杀。我挡得住，我有无敌信念。不知道为什么，自从学会了祖师爷传授的笨雷剑法的那一刻起，我心里便不存在了对敌人的恐惧，哪怕现在得知对手是个金丹期修士。金丹修士怕个毛啊！慌慌张张，我还以为是城主府的要来收租了。毕竟在水城卖东西是要缴纳一定比例的灵石的，要交地摊费。我们祖师爷可是仙人，作为星星宗的弟子，我们用得着恐惧谁？别说金丹修士，哪怕化神修士见到我们祖师爷，他也得磕头认错。你们信不信？我回去给那金丹修士2个大逼斗，他都不敢吱声。大海，别冲动，祖师爷要在后山才能沟通。可以说，出了星星宗，我们在外面就是被嘎嘎乱杀的。哦，对，祖师爷只能在后山沟通。你飞快点啊！你没长腿啊，你自己飞，超载了。大师兄，现在我好害怕，我从小到大都没见过这么多钱，别还没捂着就被抢了。停！怎么了？难道被挡住了？前辈，既有这等本事，何必藏头藏尾的不敢见人？这到底是何方神圣啊？人都没看到，便有这般恐怖的景象。一个炼气9层能有这么强大？我这隐身衣竟然都不管用，还有这雷是怎么回事？完了，极道宗的那个令牌我忘在家里了。这都半炷香过去了，他怎么还不出现？那女子为何丝毫不害怕？这怎么看都只是3个普通的炼气修士啊，其中一个还认得出来是什么星星宗的，几个月前被我叫人打了一顿。我要发动攻击了，那人现身后，你俩找机会逃走，以最快的速度回宗门。大师姐，我舍不得你啊。没事的，我是大师姐，掌门不在了，就由我护着你们。有你这副懂得关心的样子就够了。那你要撑住啊，别死太早了。准备好急速逃命了，大师兄。大师姐要撑住，回了宗门，我用令牌召唤元婴修士来救你。那时候，即便是云州最强宗门云宗杀来了，我们都不惧。笨雷剑法，迅击。这还是炼气9层能有的威力，怎么感觉筑基修士都没这种效果了？挖了个去，漫天雷霆竟然是大师姐搞出来的，难道祖师爷真传了他剑法？既然没打中，再来。死亡如风，常伴无声。能引来天象加持的剑法，妈的，这是天级剑法吧？他怎么会有这种东西？是天级剑法的话，也就说得通为什么炼气9层能有这威力。这意味着身后可能有元婴以上的大佬，动不动还不出现吗？再来，我这剑法有81式，1式更比1式强。嘿嘿，几位，你们是不是有什么事忘记？好哇，居然是你！原来是城主大人，我还以为是什么鼠辈。城主大人是有什么事吗？你们在我水城卖菜，卖了2万多灵石，就这么走了，摊位费是不是该交一下？难道城主亲自追来，就为了几个灵石？
这可不是几个零食的事，你们这得220个，这规矩不能破，不然谁都这般卖了东西就跑，我这城主也很难做。哎呀，你早说嘛，搞这么大动静，吓我一跳，我还以为是打劫的来了。拿去，下次可别这样了。你看我们像是交不起摊位费的人吗？嘿嘿，上次卖的猪肉也没给。哎呀，上次是忘记了，城主这都记得，不愧是能当城主的人，这般抠门。拿去，我们补上。以前你们掌门经常来卖东西，也一次都没给。好家伙，不愧是城主，拿去吧。行了，你们走吧，别紧张兮兮的，下次记得主动点。虚惊一场，好炒蛋，竟然是城主来收地摊费。我总觉得事情没这么简单，不过能平安回去就行。以后出门那令牌一定要随身携带。炼气修士竟然能伤到我一个小小的星星宗，竟然有天级剑法，还有能被3大家族抢着买的东西，我得跟上去看看。这个宗门祖师爷是个穿越者，除了种地养猪什么都不会，怕被弟子发现破绽，终于决定要跑路了。大师姐，小月在家有没有好好画画？大师姐，咱们祖师爷下凡了。小月，祖师爷真的下凡了？对，他现在正在李师姐的猪棚里，指点李师姐喂猪。完了，祖师爷这是来检查功课来了。这几个月那本钢铁是怎样炼成的？我一直没看懂，怕是要被问责。这本来是准备偷偷跑路的，没想到刚下山就被一个小丫头看见了。我竟然还镇不住一个7岁的小孩子，硬是被拉着教画画，又被拉着教喂猪。祖师爷怎么样？还差得远，继续练。你身体太差，提一桶烧水都提不起，以后除了喂猪就练拳。祖师爷对不起，我会努力的。看来现在只能等天黑，然后找个机会再跑路了。星星宗林清苑拜见祖师爷。星星宗苏锦瑜拜见祖师爷。星星宗李大海拜见祖师爷。都起来吧，不用这般拘谨，我又不是什么老古董，敬在心中，不在膝盖上。是。这个时候就是要镇定，千万不能慌乱。在别人眼里，自己是祖师爷，是1000年前飞升的大人物，一定要有大人物的气质。祖师爷，我刚才做好了饭，我们大家一起吃晚饭吧。小月，你是不是有点过分了？是呀，小月你怎么能对祖师爷不敬？无妨，李明白也别练了，走吃饭。这宗门连个看门的弟子都没有的吗？其他长老又在哪里闭关？这只鸭子体内竟然有一丝上古凶禽的血脉，就连这只老鼠体内也有上古猛兽血脉沉睡着，趁着人都不知道去哪了，我悄悄借几只回去，应该没问题吧？一想到一代城主竟然有一天会干这种偷鸡摸狗的事，他就觉得一阵刺激，仿若打开了新世界的大门。这可是拥有上古血脉的加强，吃上一只瞬间提升一个大境界不成问题。星星宗没记错的话，不止1000年的历史了，一直是人们眼中的强盗都懒得光顾的不入流宗门。我海明今天就来掀开你的神秘面纱。这个1000年不灭的宗门，怕是有一位掌握了上古时期某种秘术的至尊存在。我终于知道为什么那天那猪肉会卖得那么离谱，这竟然是蕴含上古猛兽血脉的猪肉。挖了个去，这是中了个啥？这些嫩芽像是有生命一样，竟然有微弱的呼吸存在，在吸取四周的灵气，一呼一吸间吞吐灵气，这怕不是要成妖。想要调查这个宗门，我怕是还不够资格，再借个小猪仔就收手，以后养肥了再来啊！你们没听见？好像有人偷小猪仔了，你们不去看看？他奶奶的，在宗门10几年了，从来没遇到过小偷。这祖师爷刚刚下凡，就有人偷上门来了。不是，大海，你会不会说话？谁他妈大晚上的敢来偷我的猪？哎，这怎么回事？飞不起来，隐身也解除了。我堂堂一个金丹修士，怎么这连法力都没有了？你哪个村的？为什么偷俺家的猪？我这完犊子了，这回只希望这面具别跟着失效了。还不赶紧把猪放下！几位仙人饶命啊！我家里人被强盗杀光了，
我是误打误撞才来到这里的，偷你们的猪也是情非得已，是为了想换几个钱买几个饼吃，求求你们别杀我。你是山下村子的？不是，很远，杨村的。几位仙人应该没听过。杨村还真没听过，不过你看起来很眼熟啊。我伪装还没消失，他这也能认出来。如果是厉害点的修士，杀了可以飞天，但是这人太弱了，放了他吧。祖师爷说的不错，这个金丹的修士很可怜的，年纪这么大了，还要偷猪买饼吃，师兄放了他吧。什么？他是金丹修士？说，你为何而来？我虽然没有在这人身上感知到灵气的存在，但是小月都说了金丹，那就是金丹。小月那么单纯的孩子不会乱说话，恐怕是祖师爷传了他什么仙法，能看到别人体内的金丹。小月，他真是金丹修士吗？他是金丹修士，我能看到他体内凝结的金丹，上面有3道好看的花纹，但是现在那颗金丹被锁住了，被金灿灿的铁链锁起来了。我刚刚竟然在说一位金丹修士很弱，是不是祖师爷出的手啊？虽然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但是我不可能说实际上我啥也没看出来，我就是个凡人吧。不妙了，真的不妙了，我的金丹竟然是被压制了，被那什么祖师爷压制了。最不妙的是，还被一个小女孩一眼看出来自己是金丹后期的修士。3道花纹，你真的是金丹后期的修士？你们金丹修士都穷到来偷我的猪了吗？祖师爷，这个真要放走吗？我觉得杀了算了。看起来70、80岁左右，却是金丹后期，他肯定是个惯犯。要是放走，不知道又有多少猪仔被偷。你看我像几岁，知道是金丹了，还是一位被压制了法力的金丹？这不趁他病要他命，但是刚刚都说放了，现在又反水，是不是有点显得我这个祖师爷说话不算数？回祖师爷，弟子不敢乱言。我觉得祖师爷才20岁，咱们祖师爷为先，以天地同寿，岁月不敢在祖师爷脸上留下半点痕迹，飞升千年又下界指导我们这些废物弟子。理明白，你以后说话恭敬点。你们看着处理吧。这个老头是个金丹大修士，只因偷了这个宗门的一头小猪仔，竟给自己引来了杀身之祸。师姐要不杀了吧，我来动手。算了，祖师爷都说放了，那就放了吧。一个金丹修士，即便祖师爷没压制他的法力，又能怎么样？我懂了，完全懂了。这小宗门竟然有仙，原来这一切的背后竟然有一位仙，我竟然摸到一位有仙坐镇的宗门来偷猪。堂堂金丹大修士竟做这种事，吾辈修士的脸面都让你丢尽了，赶紧走，杀你污我刀啊！我竟然活下来了，在那种层次的人的眼中，自己或许真的尘埃都不如，连杀了肥田的资格都没有。一只死狗扔在田里，还能长出一片茂盛的草地呢，但是我竟然连这肥田资格都没有。星星宗，我水城城主府，即日起以卑微蝼蚁之心顶礼仰望。祖师爷，我做的饭怎么样？很好，不差天上珍馐。那我以后天天给祖师爷做饭好不好呀？小月，祖师爷只是下界指导我们修炼一段时间，天上也还有祖师爷自己的事呢。没事没事，我时间多，等小月长成大美女，也成绝世强者了，我再走。真的吗？真的，不过这期间，小月你要是不听话的话，我就走了。这句话倒是真的，他现在留在这里的勇气，仅仅是来源于这些人很尊重，很相信他。要是发现哪怕一点点怀疑，他就得马上扔下一切就走，绝不回头的那种。毕竟狗命要紧。好，那我们拉钩。这回恐怕有点难脱身了，也不知道这件事会有什么不好的影响。祖师爷，我先下地干活去了，刚想起来辣椒该浇水了。都去干活吧，我也出去走走。月初呀，江晨看着自己当初刻下的这3个大字，一时间思绪悠悠。如今都快风化了，上面沉淀着岁月的痕迹。这可咋整？这回走不走呢？我1000年前是废物，难道现在就不是了？虽然小乾坤界中只过了3年，但是外界的确过了1000年。祖师爷，你愿意留下来指点我们修炼，是我们的无上仙缘。掌门的房间已经给您腾好了。房间？
祖师爷这凭空搬物的本领太厉害了，要是自己学会了，干啥都方便。他囊的谁这么没有公德心？我刚种下的辣椒就给我拔了，这还是幼苗。大海，肯定是那个金丹老头干的好事。我发现院子里的鸭子全都不见了，连老鼠都少了几只。他妈的，早知道就不该放了他。系统提示：一场席卷苏州的旱灾将至，请宿主做好粮食储备，做好防火准备。竟然是有人在提取真皇之言，要构建真皇御剑古阵，那可是先古年间的古阵啊，那是断仙道生灵满地走的岁月，这古阵更是需有先秦真皇身上的各种部位为阵眼。现在这个岁月与先古年间都隔了一片上古了，怎么还会有人能搞得到先古年间的东西？看来这苟起来才是对的，穿越就能当主角什么的都是屁话。众弟子听令，一场天灾即将到来，你们赶紧储备点食物吧，事不宜迟，就在今天下山去买些回来。天灾，即便天灾，也应该影响不到我们才对，毕竟有祖师爷在这里。对，以青州为中心，波及了周边数州，与其说是天灾，不如说是人为造成的极端天象更加贴切一点。祖师爷，什么样的人能搞出这么大的动静啊？难道是青州有人要度至尊节，要出现一位至尊，或者是青州有隐藏的至尊要成仙了？不然怎么会有波及数州的天象？有人在提取真皇之言，要构建上古法阵，那时候释放的极致高温将持续影响很长一段时间，即便是大能也难的有效隔绝那高温。你们速去准备吧。今天的太阳格外的明亮，你发现没有？或许跟祖师爷说的异常天象有关。大师姐，你要买衣服的话自己去吧，我去买粮食。蔬菜的话我们不用买，反正大白菜够了，肉也不用买，可以杀个猪。行，等下买好了这里集合。你是什么人？姑娘，今天有猪肉卖吗？星星宗养的猪，我们云宗很感兴趣。姑娘可否告知是如何养出那么鲜美的肉质的？云宗，云州最强宗门，没想到那猪肉竟然惊动了这种级别的存在。城主大人，星星宗那卖菜的几个又来了。啊！他们是又来卖菜了吗？还是卖其他的什么？这几个可是小祖宗啊！以前不知道也就算了，现在知道了，得盯着点，不然要是在自己的地盘上出点什么闪失，那位仙人给这里来一巴掌，那就完蛋了。那种人物，一根指头压断山河大岳，不是说着玩。这次他们好像是来买东西的，不过之前卖菜的那几人中的那个女的，好像要出事。出事？出什么事？看样子那好像是云宗的云雨幻阵，难道云宗也喜欢那种大白菜？快去召集人手，金丹以上的全叫出来，叫他们开启大阵，同时守护城中百姓。城主，暴露我们的力量真的好吗？万一那三家知道了我们的实力，搞事情怎么办？你特么别废话了，暗中行动。要是星星宗那女的在我水城出现什么闪失，别说城主府，整个水城都得消失。你看这两人咋站在路中间不动啊？哎，这一定是失散多年的女儿见到了老母亲，老天都感动的为其降下了一片白云遮挡阳光。我咋觉得那老妪看起来那么恐怖？那雨伞更是看得我浑身不自在。这么漂亮的小姐姐，一看就是仙家人，没见到她脚下都有流光啊，那老妪脚下也有。别什么热闹都看，想活命的都给我追！快看城主来了！哼。眼前的老妪是一位元婴期的强者，元婴打金丹，简直是爸爸打儿子。不过见识过真正的强者的水城城主何足惧哉，他觉得只要拖住就行，毕竟星星宗的弟子应该会向宗门老祖求救。你是云宗的长老云幻音，来我水城动手动脚的，是不是有点过了？水城城主，你管得有点宽了。我水城只属于大云帝国，还轮不到你来指手画脚。你云宗再强，能与帝国抗衡吗？嘿嘿，还用不着上升到帝国这么严重的地步吧？我就抓个小娃娃而已，难道是什么皇室公主不成？姑娘，你先走，这里我拦着。咱们水城的人，外人可动不得，不然我这城主当着丢脸。怎么回事？先不说李明白养得住，就能惊动云宗这种级别的存在，就是这抠门道收个摊位费，都亲自追了几里地的城主，他竟然这么好心的帮我，这么大义凛然的城主，难道我误会他了？那为什么之前还叫人打了苏锦瑜？姑娘，
你快走！多谢相助，我会记住城主府的这份恩情。有你这句话就足够了，不嫌弃的话，赏我一头小猪仔就行。我云宗要的人，可没几个人敢拦。云烟赴日首，你是要铁了心跟我云宗过不去了？对不住，对不住，云长老，情况有些特殊，您看您能不能等他们出了城再动手？我倒是好奇，你在恐惧什么？呵呵，长老好眼力，没错，晚辈就是在恐惧您跟他身后的人，我一个都得罪不起，所以您看能不能不为难我这个夹在中间的小城主？他身后的人，一个不入流的小宗门，不见得有什么大人物吧？在之前我也是这么认为的，不信的话，云长老可以跟着他回去看看便知，反正人不会凭空消失，这晚一点早一点的没多大关系。不过还望长老不要出卖我，或许未来还有什么合作也说不定。行，我倒是要看看这星星宗能有什么大人物。你那令牌带来没有？快召唤那元婴长老！即便我2全力飞行，也需要半炷香时间才能返回宗门，中途恐有危险。带了。大师姐，这还是冲着我们来的。对，我们可没有那种能直接联系宗门的手段，祖师爷也应该不会时刻盯着我们，得赶紧逃回去才安全。来敌很强，城主府应该撑不住，那老太婆的神识还锁定着我们。城主府竟然会这般好心，我也感觉奇怪。小友，好久不见，我以为你已经忘了我了。前辈，请你护送我们回宗门。难道你们被元婴期的老家伙盯上了？对，所以需要你护送我们一程。姬恒点了点头，他正愁找什么理由接近一下这个隐士宗门。3个多月来不断在这水城周边徘徊，今天总算找到了机会。云长老，你有所发现了？青州极道宗竟然插手了，好得很。现在安全了。大长老，这就是我的宗门星星宗，旁边这位是我大师姐林清苑，我叫苏锦瑜。安全了，刚才2人的慌张不是装出来的，现在的淡定也不是装出来的。难道宗门内真有什么大能或者至尊存在？不然怎么会刚到大门口就直言安全？不过这宗门看起来有点不像那么一回事啊。这怎么还喂猪养鸡的？那边翻新的土地不是应该栽的是各种世间不可见的大灵药吗？为什么是菜园子？其他弟子呢？这副卖相的宗门是怎么拿得出真黄土的？大长老，宗门寒酸，让你见笑了。无妨无妨，我辈修士讲的是清心寡欲，道法自然，太过豪华反而容易让人消融了修仙的意志。这个理念好，我星星理念便是如此。快入座，我给你去泡茶。不可不可，倒是你们先应付一下那追来的云宗高手吧。那是个元婴修士，放任不管怕是有点麻烦。对对，敌人还在，我先去禀告一下这件事。这安全是安全了，不过对方既然不死心，那就留下来肥田吧。祖师爷，不好了，元婴修士杀上门来了。什么情况？大师兄，你们去买菜还能惹到元婴修士？不知道哪里得罪了云宗，他们的一个元婴长老在水城堵了大师姐，亏得城主府拖住，又得极道宗的大长老护送我们一程，这才安全的回到宗门。这可怎么办？这出去买个菜都能惹到元婴老怪。这看去就一普通人呐，怎么会是这个宗门的祖师爷？难道是自己看不透他的境界，是因为修为碾压了我？这应该才合理，毕竟能拿得出真黄图的肯定不一般。极道宗姬恒，见过前辈。这苏锦瑜竟然把一位元婴修士带到家里来了，还叫我前辈，这敢回话吗？不，应该是2个。如果没猜错的话，那云朵之上便是所谓的追杀者。呵呵，这宗门根本不存在比我强的人，最强大的不过元婴。还是极道宗的姬恒，就这就是让城主不敢得罪的宗门，莫非是指不敢得罪姬恒？姬恒，我欲灭星星宗，你执意要守护他们。姬恒，我欲灭星星宗，你执意要守护他们吗？元婴老怪打上宗门，扬言要灭掉星星宗，从未修炼的凡人祖师爷该如何应对？呵呵，道友言重了，姬某可没资格守护星星宗，只不过前来做客而已。这么高冷的祖师爷，我倒要看看你的实力。我这么个有身份有地位的人，你竟看都不看我一眼？那就再好不过。云父。说话间，数个由白银构成的铁链形手从天而降，幻落月初阳。他要拘走星星宗的人，拘回去问出那种猪肉是怎么来的。
林清月、李明白等人则是无比期待的看着江晨，想看看祖师爷怎么将那人打下来肥田的。这说出手就出手，我这就要凉了，只能祈祷小乾坤剑能够挡得住了。不愧是宗门祖师爷，这么淡定的吗？怎么还不动手？他究竟是什么境界？敢无视我的攻击？装模作样。我特没想动手啊，没修炼过的我拿什么动手？我竟然没看到他是怎么出手的，甚至一点法力波动都感觉不到，但是自己的攻击就那么消失了，是真实的。这种手段前所未见。我们祖师爷都不屑跟你动手，下来飞田吧，老太婆。祖师爷太帅了，动都不带动的，一个眼神便让一位元婴修士的攻击无声无息的瓦解。就连我也没察觉到他是怎么出手的，感觉这位祖师爷完全没有动作，就是一个眼神无比淡漠的看着天空。这老太婆应该是使出全力了，元婴修士的全力一击，她能挡住吗？我念你修行不易，也非魔道，本座不想杀你。若是再得寸进尺，便留下来肥田吧。江晨见小乾坤剑真的将那攻击完全吞噬，并且完全没有崩塌的迹象，又开始装逼起来。以一双漠视万物的眼眸看着那朵云。老太婆，听到没有？我家祖师爷心怀大善，念你修行不易，饶你一命，你还不赶紧下来跪恩？祖师爷光是眼神便能无声无息地化解一个元婴修士的攻击，要是出手还不天崩地裂，还不把元婴修士当小鸡仔捏啊！对，你要是再不识好歹，我家祖师爷可要一巴掌拍你下来肥田了。那所谓的祖师爷看他的眼神真的太漠然了，一丁点情绪都不带，就像是在看一块石头，就像是天神在看蝼蚁，而且那气质太过超脱凡俗，要是给一把剑的话，简直就是一位绝世剑仙。云宗云幻音，有扰前辈清修，在此赔个不是，这是我一点心意，还望前辈海涵。给你了，我用不到这东西。怎么说一个种地的也得有个好的储物间，储物袋的空间过小，装不了多少农作物。林清月，谢过祖师爷。大师姐，这是祖师爷给我的。我知道，借我玩2天。别说跟我这洁白的手指刚好搭配，这简直就是为自己的鲜美手指量身打造的。祖师爷你管不管啊？大师姐欺负我。说为什么会被元婴修士堵上门来？我要是不下界，我星星宗这不得灭门了。祖师爷，这是冲着李明白养的猪来的。上次他们去水城卖猪肉，也不知道为什么被大家抢着买。这次这个云宗强者，就是为了母猪的产后护理一手新进而来的。难道那个偷猪的也是云宗的？是因为没偷到才恼羞成怒叫元婴修士来灭我宗门？绝对就是特么的云宗，想不到还会有这种人。云宗怎么都想不到，他们竟然莫名其妙的又背负了一个偷猪的罪名。以后不要去卖猪肉了，在自己没有足够抗衡这些宗门的实力之前，别出去卖这卖那的。是，我等谨遵祖师爷教诲，在没有足够的实力之前，不去卖任何东西，不给祖师爷添麻烦。这一次是侥幸，但是万一再来一次呢？来个化神奇的大能呢？要知道化神奇已经接触到了空间这个层次，我的小乾坤界要是这般使用的话，绝对能被察觉到猫腻，那也是我彻底完蛋的时候。祖师爷，您能不能传我一招办事？还有咱们宗门的修行功法太差了，导致进度无比缓慢。我修了20年，也才炼气5层，能不能给本仙法来修修？修行功法差，这就是他们眼前的窘态。引气效率极低，修炼进度也极度缓慢，还上限低。千年以来，所有弟子修到筑基就修不动了。排除自己天资的问题，这功法也是一大因素。好，等你们达到标准了，我便传你们些修炼功法。反正敷衍1天算1天，至于标准在哪里，我也不知道。好像系统有给自己奖励过，又好像没有。果然，那5本仙法只是打造根基的，只是为了后期的改造资质，好的还在后面。祖师爷，您觉得小爷还差多少才能达到标准？
我觉得他作画时给我的压迫感胜过金丹期的水城城主。从刚才就一直感觉到一股特殊的不一样，那不是实力上，而是一种来自于精神层次跟生命层次的压迫。一开始我以为是来源于眼前的这位祖师爷，现在仔细感应，发现竟然是来自这低头作画的小女孩，一个还没开始修炼的小女孩，精神层次竟然超越了我。他差不多了，这阵子我找看有什么适合他修炼的。祖师爷，我悟了。这个小气婆公参造化，得大道眷顾，趁他人还在说话之际，竟领悟了无上功夫。祖师爷，我悟了。啊，你悟什么了？我领悟了祖师爷传我的天地拳。什么天地拳？大师兄，你全力防御，让我打一拳给祖师爷看看。嘿嘿。就你连灵气是什么都还感知不到，还天地拳？来，我站着给你打。我要是退一步，我当即吃了我的飞剑，蘸酱吃。大师兄，你还是全力防御吧，我怕一拳打死你，那就不好了。别废话，我后退一步，当场吃飞剑，蘸酱吃。祖师爷面前绝无戏言。大师兄准备好，我要出拳喽！尼玛，他的拳头竟然在冒火！对不住了，大师兄，我都说了叫你全力防御，还好我只用了1/1000的力量。1/1000，这是在侮辱我吗？祖师爷，我学的怎么样？还差得远，天地拳，古来第一拳法，乃力之至极，同境界即便是领悟了剑士的强者，也能一拳将其贯穿。不过你没有法力加持，也只能做到这种程度，还要继续练。这是什么妖念？我随便演示一套军体拳，骗你能领悟天地拳，你还真搞了个天地拳出来，一拳打得练气5层修士起不来。祖师爷，他的拳法那么厉害，岂不是未来能压着我的本雷剑法打？我不管，我要一个比他那个还厉害的，不然我这大师姐岂不是很没面子？大道3000不分高下，剑道和力之一道并不分强弱。你先搞明白那本雷剑法吧。一个还没开始修炼的女娃娃，竟然一拳打趴了一个炼气修士。这即便怎么废物的炼气修士，打几10个凡人也是轻轻松松的吧？这修炼起来还不上天。还有那到现在都还在作画的，简直就是绝世妖孽。还没开始修炼，便拥有了强大的超越我的精神力。以后走上阵法这条路，怕是能以阵入道。大师兄，我想看你蘸酱吃飞剑，快给我们表演一下。前辈，我该回去了。感谢你护送我宗门弟子回来，以后有需要帮忙的，我也会尽力而为。这只是江辰的客套话，就像我说改天请你吃饭，我请了吗？我没有。但是有问题吗？有，不过问题不大。我说了跟我做了完全是两码事。我说了，你心里开心，我不做，你也没有多大损失。这叫什么？这就叫人情世故。不，这是我与苏小友间的约定。何况即便我没有护送，想必他们也不会有什么危险。你们有什么约定？祖师爷，还记得当初您给我们的那幅画吗？就是姬长老买去的，顺便送了我一个令牌，能够号令极道宗强者的令牌。那幅画竟然那么值钱，我还有一大堆呀，岂不是能让一堆这样的强者给我卖命？不过这些都是身外之物，好像来的也不安全，万一人家直接抢怎么办？原来如此，姬道友好走，本宗如你所见，也没什么好的招待你。告辞。大爷的，看走眼了！这养的猪竟然真的蕴含了上古凶兽的血脉，你们竟然把拥有上古凶兽血脉的猪杀了卖了，这培养起来能打10个元婴啊！我去种地了，我觉得我还差了点。祖师爷，我们还要储备粮食吗？储备粮食，这要是又惹来什么敌人怎么办？不用了，回去修炼去吧。祖师爷，您看我适合修炼了不？你先去把猪喂了吧，适合了我教你。操蛋了，他大爷的，竟然真的没有修炼法，怎么搞？等天黑跑路吗？要功法还不简单，系统没给，我可以自己编啊。你们要是学不会，我可以说是你们资质太差，不适合修炼。太初炼气法，引诸天星辰，演太初之气，那阴阳无形，炼紫气东来。小月，2天过去了，祖师爷还没出来吗？没有。拿去自己领悟，这是我传你的无上修炼法，千万别外传。多谢祖师爷，我一定努力修炼，早日踏上炼气期。
大师兄，你没事吧？那天我出手有些重，我觉得实在对不起你。怎么想找我练拳？你别得意，我苏锦瑜迟早有一天会超越你们。不是，大师兄，我是有其他事找你。这是祖师爷给我的无上修炼法，为了补偿你，我让你先练。这是祖师爷给的修炼法？是的，刚给的。太初，天地初开的那段时期可称为太初，而这修炼法竟然是那个时期的，竟然是依靠诸天星辰的星辉之力修炼，凝聚所谓的太初之气，又依靠这太初之气于体内开辟子府，再吸阴阳、五行之气等等进入体内子府，从而催生先天子气。境界上面稍微有点不一样，原本的筑基境界没有了，是另一个名称子府。苏锦瑜这一琢磨，就是7天7夜过去，他眼睛都红了。这么久不眠不休，李明白也是心惊胆战地看着他。祖师爷，大师兄不会有问题吧？看这样子，该不会是走火入魔了吧？应该问题不大。那修炼法是有点深奥，能不能领悟看他自己的造化。在今天太阳落山前，他要是还不能领悟，就叫你大师姐去打断他，并且叫他去城里买几本简单点的修炼功法回来。我这里没有简单的了。我懂了，我终于懂了。完了，疯了，不好了，祖师爷，大师兄他疯了。这个炼气5层的大修士，只因看了凡人祖师爷瞎编的修行功法，竟开始又哭又笑，自己，可把一旁种地的师弟吓坏了。祖师爷，不好了，大师兄他疯了。他真疯了，我这下闯祸了。苏锦瑜疯了。大海，说说看他是怎么疯的。我在种地，看见师兄又哭又笑，还用力打自己，都打吐血了。走去看看。大师兄，到底发生了什么事？你懂什么了？你别想不开啊！是啊，大师兄，你别这样，这功法看不懂没关系，下次我们去城里买些简单的回来修炼。完了，这2下炼气5层的修为，直接给锤成凡人了。大师兄，你到底怎么了？这怎么就突然疯了呢？你现在还能听到我说话吗？我懂了，那太初炼气法，我看了7天7夜后才反应过来，我已经修有其他炼气法了，所以根本不可能兼修这个太初炼气法。就这个？那你又哭又笑打自己干啥？这2种炼气法所需的原理不一样，一个是以天地灵气为根本修炼，但是太初炼气法不同，这是需要星辰之力修炼，不要灵气，在筑基期更是需要开辟一个叫子府的东西，所以我毁了自身修为，我要从头修这太初炼气法。你真疯了，你现在都跟废人没区别了，还不赶紧找祖师爷救你狗命？你连灵气都感知不到，你还修个屁！大师姐，这太初炼气法真的不需要灵气，能被称为古今第一修炼法。要是跟别人家的一样需要以灵气为根本，那你太小看祖师爷了。你要是修不了这个太初炼气法，就赶紧求祖师爷给你重铸道基，别逞强。放心，我有把握。大师兄，这乃绝世狠人。大海，劳烦扶我去宗门后山。大师兄，你要不要先调养一下？不用，扶我去后山就行，我就在那里等着今晚星辰浮现时开始修炼。这太初炼气法，白天修炼效果甚微，我用这点时间再仔细看看。这么狠的吗？修炼20年的修为说废就废了？你知不知道那太初修炼法就是假的？我瞎编骗你们的。看来得找一个理由赶紧开溜，完了怕是小命不保。夜晚，在一群人的紧张等待中悄然降临，周天星斗浮现，干净的天空璀璨烂漫。这样的星空下，不知道谁又对谁许下海誓山盟，不知道谁又被谁感动的热泪盈眶。而苏锦瑜也开始一生中最重要的一个时刻，成则前途如星空璀璨，败则从此心魔缠身，沦为废人。这是什么修炼方式？看上去真奇怪。大师兄是不是真的出问题了？要不要叫祖师爷过来看看？别吵，你们看天空。啊！这是在引星辰之力入体吗？这还是修了20年都才炼气5层的废物吗？这逗我呢，这也行。你们快看，大师兄身上的气质都不一样了。以前可以说跟帅完全不搭边，大众脸，但是现在虽然还是大众脸，
他是那么的超然，那么的出尘。不错，成了，德行会洗礼肉身，可以正式开始修这太初炼气法了。多谢祖师爷。不过打铁不能少，即便这修炼落下一点，也得每天保持一定时间量的打铁，那比修炼还要重要。现在看起来是没什么问题了，至少能引星辉入体，做到了第一步。但是万一后续不行了呢？所以要压制一下苏金鱼的修炼时间，尽量把时间浪费在毫无意义的打铁上面。弟子谨遵祖师爷教诲。咦，大师兄，你这体内为什么有一条小龙在四处闲过？不对，是2条、3条、4条、4条半，对，就4条半。这就是太初之气，能化龙形，说明品质很高，差不多算极品。现在的你相当于炼气4层的修士了。我这就炼气4层了，果然是古今第一修炼法，速度简直没得说。那是因为刚才有星辉残留体内，以后就慢了，好好修炼，该睡觉了。大师姐，要不我们过2招？好啊。这么赖皮都不喊开始的吗？居然被你躲过去了，以前的你可做不到。再来。这么慢，大师姐，你也就这种程度啊？大师姐，你能不能下手轻点？哼，老娘不发威，你还真当你就是个菜了。理明白，等你练气期了，我要试试你的天地拳。这个穿越者为了糊弄宗门弟子，随手瞎编了一本修炼功法，没想到真修成了，引得漫天星辉入体，造成那么可怕的天象。大师兄，快传我修炼之法。好，这本来就是祖师爷给你的，我占了便宜，你听好了。听好了。听好了，我听着呢。你听好了，大师兄，你到底说不说啊？别每次都只有这几个字啊，我等得好焦急。我明白了，这太初修炼法只可意会，不能言传，只能靠你自己领悟。我知道怎么修炼，但是我说不出来怎么修炼。或许这就是祖师爷不亲自传你的原因。世间诸般法，讲一个仙缘，能领悟就是自己的，不能领悟就是无缘。为什么？没道理呀！我瞎编的。他是怎么修炼成功的？这玩意真的能修炼吗？为什么我就不行？我倒要试试，我编的功法真有这么神奇吗？奇怪，我为什么就不能修炼呢？哎，祖师爷，这是什么奇怪的姿势？怎么感觉跟昨晚苏锦瑜修太初炼气法时那般的像？祖师爷，您这是在干嘛？我在悟道，我想给小月也整一个无上修炼法出来。林清苑心中感动，这祖师爷真的太好了，处处为他们着想。那清苑不打扰祖师爷了。为什么我不行？难道我真的不配修仙？没看见老子这么犹豫，你们换个屁！祖师爷，就不能让我好好自闭一下吗？这都来了2次了，你有什么事？祖师爷，我也想修太初炼气法那种级别的修炼法。太初炼气法不是在苏锦瑜那里的吗？我又没限制你不能修。可是，祖师爷，你有没有那种不同的那种？不同的？我明白了，他原来是想要那种级别，但是又不想毁了现在的修为。就是我想无敌，但是又怕疼，但是我哪知道那是什么级别的？我瞎写的。要不你等我再瞎写一本，能够替换掉你现在修的这本的修炼法出来。那本来是给理明白的，你们3个的后续再看吧。我手中没有适合你们的了，先做好自己手中的事。不好了，祖师爷，火中的辣椒好像出事了。这种小事别来打扰祖师爷，你不会自己处理啊？这几颗辣椒的事，竟然敢打扰祖师爷领悟大道，你还要不要修炼法了？不是，大师姐，你自己看，这些辣椒都漏气了。这辣椒像是被什么抽走了生命力？不对，是那阳光的问题，是阳光抽走了辣椒上的精华。
就连一些草木的生机也在流逝。祖师爷，这是什么原因导致的？为什么今天的阳光会汲取植物中的生机精华？祖师爷，这会不跟您之前说的极端天象有关？对，就是极端天象引起的，所以叫你们去买粮食，未来很长一段时间什么都种不了。原来如此，那祖师爷，这段时间我种不了地，您传我修炼法呗，不是太初炼气法就行。您知道的，我很废物，我没有大师兄那般的决心。好，我去给你整一本不低于太初炼气法的，不过能不能悟出来是你的本事。这第2本这么高，搞个焚诀、道经、元始真解，这些好像我也没记住啊，莫非抄个道德经？有了。祖师爷，您这是难道又要传我剑法？把要修炼的都叫来，我已经将数本修炼法烙印在其中了，各自领悟，超过81天没领悟出来的，就不用找我要修炼法了。写什么修炼法，画到剑痕自己悟。林清渊的剑法不就这么无中生有来的？悟出来了就是祖师爷我的功劳，悟不出来就别逼逼，是你们自己很废物。夜空下，李大海和林清渊激动地跪在地上，化身这道剑痕的虔诚信徒。他不是不羡慕苏锦瑜，也不是不馋那太初修炼法，只是那要经历丹田破碎的痛苦，于是只能酸着干瞪眼。破碎丹田什么的，万万不可能，绝对不可能。但是现在这个显然就是祖师爷量身为他定做的。我们只有81天。为什么只有81天？难道这剑痕只能存在81天？不是祖师爷规定了81天，说81天没有领悟出来，就不用找他要修炼法了。严格来说，现在祖师爷传我们无上修炼法，为时尚早了一点。毕竟我们还没有做好那5本书中的内容，也就小月进度不错。我也大部分时间都在偷偷练本雷剑法。就凭林清渊跟李大海这2人的智商，能领悟出什么绝世仙法？我反正悟不出来。人要有自知之明。祖师爷，我什么时候才能修炼啊？你不急，你先画画，以后会有更好的给你。一场前所未有的天灾即将爆发，只因穿越者随手拿出的一幅画，竟被有心之人提炼出了开启古阵所需的真黄之液。我原本以为最多是在真诚的一刹那，恐怖的高温突破我等的防护后，会波及一方天地。现在看来，事情没有这么简单。我们要打断宗主的行为吗？不用，宗主有他的考量，现在一切都在他的掌控之中。陛下有令，全国进入1级战备状态，启用各城大阵，将水属性灵果虎四采莲置于阵中，极致催动，以释放水属性灵气抵抗暴动的火属性灵气。什么1级战备状态？没错，为了应对这次的天灾，我大云帝国派出了300位元婴修士游走各城，协助降温。传令下去，开启大阵。所有金丹以上的修士，速帮城主开启大阵。祖师爷，我感知到这天地间的火属性灵气更加浓郁，也更加的狂躁了。阳光所至之处，像是具备了意识一样，能够剥离出草木中微弱的木属性灵气。你怎么看？回祖师爷，弟子推测，要不了几天，这数州大地将被大火覆盖，而那个时候，一道恐怖的意志便会从那蔓延数州的大火中苏醒归来。恐会有一只真黄会遇火而生。不错，我知道的只有系统说的极端天象跟那真黄遇见古阵而已，也不知道你说真黄将士是真的假的。如果是真的，那抱歉，我可能要跑路了。你们从此失去一个祖师爷，毕竟真黄那种东西乃仙古时期的决定凶手之一。对了，祖师爷，我好像卡在炼气9层了，无法触碰到炼气的瓶颈，就像是太初炼气法没了后续的路一样。您帮我看看是什么原因？我他妈还能这么说？后续果然不行了吗？所谓的凝练太初之气开辟自负还是做不到吗？想想也是啊，本来这个世界的体系就是炼气之后到筑基，这是先贤琢磨出来的。自从这个体系确立以来，都不曾有过变动。我竟然试图撼动这个世界数个纪元以来的修炼法则，你打铁好像有点松懈了。多谢祖师爷，我懂了。你又懂了？你懂什么了？你难道知道后续怎么修炼了？弟子愚昧，亏得祖师爷一语点醒，明白了打铁的真正含义。你说说看，我为何让你打铁？弟子严格来算才修了这太初炼气法3天时间，但是已经到了炼气9层，即便是大宗门天才，也不可能进度如此神速。祖师爷的打铁大法，在打铁的同时，也是在锻造自己，锤炼自己的根基。所以目前对我来说，打铁才是最关键的。小伙子理解能力真强，不过我让你打铁是不想要你有时间修炼啊。弟子这就去打铁，但下去吧。祖师爷，我刚才在后山放逐，看见水城那边好像出事了。
先天水属性灵果，五色彩莲为水之极致，蕴含了无比精纯的水属性灵气。这么快的动作，看来是准备以这五色彩莲来对抗这已经开始的灾难了。大云帝国有城池300，此刻300朵巨大的五色彩莲点缀在了云州的天空，这一幕如梦似幻，又让人浑身冰凉。毕竟云州上至修士，下至百姓，都在半个时辰前收到了全国进入1级战备状态的指令。各城周边一个又一个村子在村长的带领下，拖家带口的赶着牲口，挑着大包小包的往城池赶去。村长，这一次是天罚还是要开战了？别问那么多，国家让干啥就干啥，反正去了城里也是有吃有喝的就行。小月，你看到了什么？祖师爷，我什么也看不出来，不过这空中好像存在了一只被点燃了的大鸟。那只被点燃的大鸟应该就是浴火的真皇了。这么不惜代价的使用极致水属性的先天灵果，是要防止那真皇降临吗？最近总感觉有人在呼唤自己，不在耳边呼唤，是在心中隐隐约约模模糊糊的响起。都说人在死之前都会有一些奇奇怪怪的预兆，难道我要死了？祖师爷，山下村子的村长刚刚来过，他们说大云帝国已经进入了1级战备状态，随时有灭国战争爆发。他们都收到了通知，都去水城避难了。我们要不要有什么行动？真皇即将降世，这战斗恐怕是跟真皇的战斗了。祖师爷高见，弟子的看法亦是如此。即便现在有五色彩莲释放的极致水属性灵气来压制这阳光中暴动的火属性灵气，效果也微乎其微，最多只能护个大城池不被点燃，并不能阻拦那真皇降临。去干你的活，我们不会有事。特么，这回真不妙了！那莲花只能呼吁一城之地，山下百姓都去城里避难了，自己这么高，要不要也去水城避难？难道等着烧死在这里？自己留下的这小破宗门，好像不存在什么极致水属性的东西吧？怎么压制那阳光中暴动的火属性？如今草木都近乎凋零，不用几天便会彻底干枯。不采取措施的话，这星星纵燃起来，那是妥妥的事实。大爷，您知道你们村后面这山上都有些什么吗？小姑娘，你不热吗？自己伪装的这么好了，为什么一眼就被看出来了？小姑娘，如今大战将至，你不去水城避难，你往那跑什么？那上面的星星宗他们不招人了。星星宗？难道那天的漫天星辰位移，最后那星光灌落之地就是这里？星星宗，对了，光是这名字就感觉很了不起。这个穿越者因不能修仙，索性苟在小宗门当老祖，每天除了活弟子养猪画画，就是准备随时跑路。大叔，这里就是星星宗嘛？姑娘，我乃星星宗大师兄苏锦瑜，你有何事？我叫岳玲珑，家师岳清仙，奉家师之命前来拜会贵宗。这个突然找来的小女孩，一定跟祖师爷有关系，这得伺候好。我知道了，我这就带你去见我们祖师爷。祖师爷，您朋友的后人找来了。我他妈这里哪有朋友？这小子怎么把水都往家里带？要是来个狠人把我给嘎了怎么办？岳清仙唯一传人，岳玲珑，见过前辈。小玉啊，去做你的事吧。是。你为何事而来？先生，您要收留我，我1万里逃亡而来，没家可归了。起来吧，详细说说怎么回事。是这样的，前辈，我师尊岳清仙渡飞升劫失败，身受重创，我跟他被仇家追杀，我们一路逃亡到了青州。我在一个山洞里，那晚师尊的剑星光汇聚这里，知道是仙人手段，让我投奔而来，而他则是完全沉寂了生机，躲起来疗伤，于是我便寻来了。渡飞升劫失败，这成功了就是仙啊！而且最关键的是，渡劫失败了还没死，还有力气到处跑。这样的人又有多强？这样的人，他的仇家有多强？这宗门的5个已经让我很头疼了。这小女孩能收吗？还有我能护她周全吗？我自己都自身难保，好不好？你都有什么本事？回前辈，我修为金丹，能图元婴，能战大能，至尊手中也能无伤遁走。正因为我修的是仙法，境界又低微，所以才不能压制自己的气息，导致被一路追杀。恳请前辈收留我，只需要保护我到我师尊康复就行，到时候我师尊必有重谢。能图元婴，能战大能，能从至尊手中无伤遁走，你这需要保护吗？不如你保护我们吧。可以，我答应你，不过这期间你得听我的安排。这下稳了，找了个大靠山。对了，你怎么确定我就拥有保护你的能力？回前辈，那晚星光降落，只有修过仙法的我才能远远看到。我师尊
以及我这一路所见之人都察觉不到这是仙人手段，所以我断定世界不存在前辈杀不了的人，也不存在前辈保护不了的人。虽然我不知道前辈为何降临人间，但我敢肯定前辈一定是仙界来的，来此隐居。行吧，我星星宗有5个弟子，你自己去认识一下。不过后山在悟道法的那2个，你别去打扰，也别接触。宗门也没有什么特别需要你去做的事，你怎么高兴怎么玩。还有重要的一点，没我的允许别下山，我不喜欢惹事。这个仙上好年轻，也好帅，他有没有道理？跟师尊好像很般配。岳玲珑取出一个耳坠，那是他师尊的定情信物，本来是一对，但是逃命途中一个给了他，一来为了走散时能有联系，二是这也是一件强大的护身法宝。前辈，这是我最珍贵之物，一件飞升天劫都不能摧毁的法宝，我将其奉给前辈，以表忠心。天劫都不能摧毁的法宝。白嫖使我快乐，能白嫖到这种宝物更加快乐。不过这需要法力催动吗？这一天，岳玲珑自来熟的带着尹小月到处疯，更是满脸兴奋的没见过鸡鸭一样赶着到处跳，然后在后山跟李明白放猪到了天黑。姑娘，你能不能别那么一直盯着我？知不知道这让我很尴尬？大叔，你这打铁技巧能教我吗？可以，但是你得经过我们祖师爷的同意，不然我可不敢教。这是我宗门秘法，只有我宗门的弟子能学。啊，真的吗？那我现在已经加入了星星宗，我可以学了。你来是为了加入我们宗门？你不是有师尊的吗？我师尊同意的。来，咱们快开始。大叔，你完整的打一套，我仔细琢磨琢磨先。苏锦瑜脸都垮了。这一套的话，估计得好几个时辰，自己能坚持打完吗？但还是勉强的保持着一个别扭的笑容，提起大铁锤抡了下来。自己这个大师兄不可能在这新加入的小师妹面前出丑吧？完了，我觉得两眼发昏，大脑都开始空白了下去，耳朵里只有打铁的声音，还有一种很奇特的风的呼声，要彻底脱力了，感觉体内的力量都被榨干了。这个大叔竟然突破到了炼气10层。炼气10层，好像古籍中都没有记载吧？自己打铁就打到了炼气10层，怪不得祖师爷一直让我打铁，原来真的有效果。大叔，你有没有事？我没事。你学到了几分？我1分没学到，太深奥了。大叔，你能不能再打一遍？啊？没学到就算了，以后再学。时间不早了，你看这天都要亮了。好的，大叔，我去那边修炼一下。对了，你们谁是管杂活的啊？给我腾个房间呗。我们这都可以是管杂活的，没有特别的明显的分工。要说分工的话，你二师兄李大海种地的，三师姐李明白养猪喂鸡的，最小的尹小月做饭的。祖师爷，天灾开启了。是了，开启了。不过1个时辰，这数州之地便会化成一片火海。大云帝国各城池早就有了防备，我们星星宗要不要采取什么措施？我能采取啥措施啊？倒是你们赶紧想想办法啊！对了，那小女孩不是能吐元婴，能战大能吗？就是她了。来，愉快的让我们度过这一劫吧。你去找岳玲珑来，我有话与她说。是。这个穿越者没有无敌修为，更没有签到变强系统，可尽管如此，宗门弟子都觉得他是绝世大能，能在天灾来临时守护他们平安。可事实上，他心里比他们更着急。岳玲珑，你说你能吐元婴，能战大能，能从至尊手中无伤遁走，那我给你个考核，保护我星星宗的一切，护下这座山，能做否？做不到的话，你还是得下山去守护一座山。果然，仙人这是准备考验我了。不过没想到会是这么简单的任务，弟子一定办好，哪怕那传说中的凶兽真皇真的降临，弟子也能护星星宗一草一木。很好，你竟然也看得出真皇要降临，了不起！去准备吧，我等你的答卷。不用准备，仙上也没说有什么限制，就当是玲珑自作聪明了。前辈，你看这算不算护下了？很好，从现在起你就是我星星宗的弟子了。你想学什么？刚说完最后那句，江晨就后悔了，总觉得有点装逼过头了。他能教什么？难道教他种地养猪？回仙上，玲珑不求能学到什么，
只求大敌追杀而来时，先上能护我周全即可，也就至尊级别的敌人，先上一口气都能灭了的那种。我能一口气灭至尊，姑娘你是怎么判断的？确定不是至尊一口气灭了我，但是能攻一阵算一阵，眼下也不可能摊牌，不是吗？青州极道宗的禁地之中，有太上长老收到了来自各方的汇报，一个个脸色阴沉，巨大的恐慌席卷心里。他们没有预料到会是这般恐怖的后果。各州大地，妖兽是死伤无尽，普通猛兽一类更是百不存一。那阳光所过之处，大湖冒起浓浓白雾，大雨崩塌。我们好像闯祸了。那外面的温度，那燃烧的火焰，是以天地间的木属性灵气为燃料燃起来的，能轻易烧死筑基修士。有大能出动，接下来怕是也有至尊出手。恐怕情况比现在所见的还要糟糕，不然不会到能引动大能出手的地步。要是知道是我们搞出来的动静，估计分分钟就被灭门。又是一炷香过去，江辰额头落下了汗珠，他抬头看见守护星星宗上空的五色彩莲也有一半融化了。这次恐怕真的要跑路了，但是能跑到哪里，也就遁回小乾坤界靠谱一点。祖师爷，那些火焰变质了，成为了金黄色，怕是现在连金丹修士都能被烧伤。前辈，这五色彩莲怕是撑不了2个时辰了。就在这时，天地间有一声凄厉的啼鸣震响九霄，这声音宛若是隔着一片国史传来，震荡在当时，只是一个声音，便震得亿万凡人吐血重伤，有的更是直接暴体。至尊都出动了，能有这种无视距离就将自身印象烙印到众人心里的能耐，唯有先知下的至尊。只有5位至尊的话，这一劫怕是难度。5位至尊都难度，难道要祖师爷亲自出手？对，即将出现的东西，杀几个至尊没有问题，恐怕飞仙不能阻拦。真皇真是难得一见啊！想不到世间还有这等生灵，就是不知道会降临在什么地点。不可大意，那东西要出来了。有至尊持剑斩过，一道剑光耀九州，不过却也只能斩灭数十根火羽。这就是真皇的火羽吗？好东西啊，其中蕴含了一丝丝的真皇之言。各位道友，按照这个速度，2个时辰后就会完全坠落大地，还望一起出手，收了这漫天火雨。8位至尊恐怕不是这数州之地的全部，没有20-30个至尊，完全没有战胜的可能。这么难搞，你对那东西很熟悉吗？当然，我至尊月清仙就养了一头真皇，上古时期最后的那只真皇，世人都觉得他死了，实际上是涅槃了，刚好于这一世出现，与我师尊结下了不解之缘。666，祖师爷，您要不要将等下出现的那个抓来养着？江辰听的这话，打死苏锦瑜的心都有了。养真皇，这他妈是嫌我命长呢。不过也正是因为有人透露了我师尊拥有真皇的事，我师尊才接了一大堆仇人。不会是你透露出去的吧？臭大叔，你怎么能怀疑我呢？我出卖星星宗也不会出卖我师尊。这还真是个敢说的孩子。真皇战斗力不弱于仙，你师尊即便渡劫失败，有真皇守护，也不应该被追杀才对呀。那是因为那真皇涅槃中，现在还只是个蛋。原来如此，养一个真皇蛋，这倒是真的可以养成宠物那般的乖巧。是蛋的话，我也能养啊。愚蠢的人类，请敢打扰本尊层面，老子数到3，都给我滚！大音裂空，这是一种极度古老的语言。随后真皇回头，喷出了一道真皇之言。这就是你说的20-30位至尊能搞定的真皇吗？为什么我感觉200-300个都不够打？我的妈呀，祖师爷，要不您出手吧？我觉得他们扛不住半炷香。你叫我啥？你是不是太看得起我了？真皇图流落在外，导致宿主的战宠之一的真皇降临世间。宿主不前去收服的话，再过2个时辰，战宠真皇将彻底遗忘宿主，回归自由之身。这个穿越者穿越修仙世界2年半，因为狗系统说他不能修炼，他只能扮演绝世大能，靠忽悠宗门弟子艰难度日。宿主的战宠之一的真皇降临世间，请宿主尽快去收服。你他妈说啥？那是我战宠，你确定没有搞错身份？没搞错，那就是宿主的战宠。你说是就是吧？那么问题来了，我怎么收服？去认亲吗？确定不会被他一口吞了？请宿主放心收服，他咬不死你。各位别藏着掖着了。 8位至尊强者
各自捏碎了一个令牌，这是他们的底蕴，一般不到生死存亡之际不会动用。九州皇都有大阵轰然绽放，各自打出仙光一道，各自幻化一件兵器，有大钟也有石头。他们爆发的气息宛若仙人临水，带着丝丝缕缕的仙的气息，急到仙兵都出动了，想不到事态严重到了这种地步。仙兵进出，那真皇可。那真皇是一副在寻找某些东西的样子，完全没有将那即将杀到的九剑及到仙兵放在眼里，目光是在四处寻觅。宗主，难道他是在寻找我们？应该不是冲着我们来的。淡定点，这一片恶土足够遮挡至尊的视线以及神识，这里是安全的。也就这时，九剑仙兵齐齐杀到，大钟震荡之间，空间崩碎，大道涟漪扩散，石塔震崖而落，浑厚庞大，有玄黄二气垂落，有压塌天宇之威。有长弓轰鸣，雷霆暴动，电光四射之间自动拉弓搭箭，更有火炉蒸腾天地，释放不朽的神火。仙道气息浩荡，要一起镇杀真皇。都这种程度也想上到本阵，老子看你们是厕所里打灯笼，找死！真是强的可怕，至尊没有一战之力。仙兵也扛不住一击，这还怎么玩？还有没有大招啊？能屠仙的绝世凶禽，他要是主动攻杀，这天地间能存活几人？这是拍苍蝇吗？就那么随意一击？既然是我的战宠，那应该不会嫌弃我是个凡人吧？祖师爷，你也要出手吗？能力越强，责任就越大，我岂能冷眼旁观？瞧瞧，你瞧瞧，这就是咱们祖师爷啊，心怀天下，哪怕成仙也心怀大善。祖师爷果真厉害，一步千里，缩地成寸。几位至尊都败了，这个世界除了咱们祖师爷，根本没有能与真皇一战的存在。这可是能屠仙的生灵啊，乃是仙古时期的顶级凶禽之一。我他妈这回算是壮大了，这也太高了。他这个踏小乾坤界而行，是需要消耗小乾坤界的能量的。要是以前也不敢这般玩，被一个至尊或者大能看到就得完蛋。仙兵也败了，除非仙人出世。对了，李青州的那位仙还在不在？怎么可能还在？那位仙都几百年没见过踪迹了，估计早就悄悄飞升了。有人过来了。道友，这不是你能插手的。哪里来的小子，不知天高地厚，来凑什么热闹？小小散修，速速退去！我们这些至尊都自身难保，更何况你的境界低到我都看不清。一群废物！这他妈不是我的本意啊！我想说的是，你们先走，你们可不可以当着没听到？他内心无比惊诧，为什么想说的话和说出来的话不一样？哼，要不是看不透他的修为，我都想直接动手了。我倒要看他如何对付这真皇。看着干嘛？还嫌不够丢脸吗？一群废物！够狂妄！在下降魔至尊魏沧海，斗胆领教道友。天火至尊耀苍穹，会会道友。铁剑至尊于长青，会会道友。如意至尊颜妙一，来会会道友。天书至尊杨万里，会会道友。我说的是你们退下，这里交给我，怎么会这样？哼！就在那降魔至尊要发动攻击之时，真皇又发出了一声穿金裂水的啼叫，一股凶厉而强大的威压，直接浇灭了几位至尊的怒火。还不归来！这种语气，这种伸出手召唤小鸟的动作，直接吓傻了几位至尊。他们亡命远遁而去，一个个几乎遁到了边关，在那边一边擦汗一边远远的看着。这他妈见过装逼的，没见过这么装逼的。我们这些至尊都只敢好好的尝试去沟通，但是换来的都是一顿无情的毒打。那青年竟然是那般的作为，那真皇不一口万年老坛喷死他，说不定还会彻底激怒真皇，导致这人间彻底化成炼狱。完蛋了，麻蛋！那是什么地方冒出来的愣头青？现在咱们9国仙兵组建9天当魔大阵，还来得及吗？来不及了，那至少需要半炷香时间。若没有这孩子这么一闹，我们还是有时间犹豫的。但是现在别说组建了，后悔的时间都没有。到底是哪家的倒霉孩子那么狂？他身后大至尊又是哪个地方？这个穿越者没有一丝修为，竟敢在至尊强者面前装13，一个动作就吓得几位强者远遁数万里。我就喂个鸟，你们跑什么？小红飞。
他竟然将那真皇给收服了。这情形妥妥的一副绝世仙王的样子。我觉得叫绝世比王更合适。他为什么能收服那真皇？他到底是什么人？小红，你怎么了？小红竟然不会飞，是太胖了吗？小友，依老夫之见，他只是力竭了。我这有至尊丹1颗，要不你将它换给我怎么样？道友，实在看不上至尊丹的话，我这天火葫芦也可以送给你。至尊法宝，内蕴含尽是白焰。江辰摇了摇头，想开口说什么，又急忙闭嘴。今天不对劲，说的话完全不是自己想说的，现在不能开口，鬼知道又会成为什么样。这估计是得了什么毛病，还是回去找个星星宗弟子看看的好。反正现在不开口就对了。道友，好手段，竟然能收服这等仙骨凶禽，不知道道友来自哪里？现在这真皇一看就是完全脱力了，是个争夺的好机会。江辰心中大感不妙，但还是一句话也不说，冷冽的目光一一看过在场至尊，心中在计划着怎么才能逃跑。一开始想着收回真皇，自己能有一大战力可以横着走，但是现在这情况不对啊，这真皇竟然这么的不靠谱，连飞都是问题，这打得过至尊吗？小友，我九州大地被这真皇搞得这么狼藉，山河再无一点碧绿，万里无生机，虫鸟燃尽，野兽成为枯骨，这真皇你不能这么带走。对，九大帝国损失严重，现在即便开放国控，也不能尽数保证亿万民众在接下来的日子里得以填饱肚子，估计有大半年的饥荒时期，你不打算给点补偿？就是，反正都损失到了这一步，九大帝国也不介意跟小友深厚的势力来一场大决战。不过小友若是留下真皇，那我九大帝国还是很感谢小友仗义出手，并会给予一定的报酬。一时间，数位至尊纷纷表态，也拦住了江辰。这是软硬皆施啊！江辰又看了看还在眼睛打转的小红，谨慎的开口道：“来呀，不服气干我！”此言一出，气氛瞬间紧张起来。而江辰内心在默默的流泪，脸上想做个抱歉的微笑都做不到。他其实想说的是，小红可以给你们，但是你们得保证我安全离开。世间诸都狱，我天域自认还没有弱到这般任人欺凌的份上。不管你身后是何人，即便是先人留下的不朽道统，也不该这般漠视亿万凡人的生命而不顾，纵容门中真皇肆虐人间，焚尽九州大地，庄稼颗粒无存，将亿万凡人的生命置于危险之中。此行为与魔教有何区别？留下真皇，不然即便你门中仙人连缠，也不能消这亿万众生的恨。江河焚尽，大岳焚断，死亡的鸟兽更是不知凡几。接下来好长一段岁月将不见虫鸣，不闻兽吼，这是谁来了都不好使。真皇就得留下。江辰哑口无言，一方面不敢开口说话，一方面是不知道说什么。竟然有这样的道理，这是高道德绑架吗？亿万凡人的生死关我屁事啊！又不是我搞的，为毛之前不去找真皇说理？现在真皇被收复了，至少各城池得以保留，你们不是应该感谢我吗？再说了，要讲道理也去跟几道宗讲啊，是他们放出来的真皇，留下真皇，不然哪怕我等拼尽最后一滴血，也会为这九州苍生讨个说法。得了，不就是稀罕这真皇吗？说的那么大义凛然，还搞道德绑架，动不动苍生大义，我给你们不就是了吗？特么，一群伪君子，还拼尽最后一滴血，真舍得的话，之前怎么不敢对真皇动手？这个时候，星星中有一人御剑而来，他速度极快，不比至尊吗？是岳玲珑到了。几位老婢登，这位先生不说话，是不想跟你们一般见识，你们蹬鼻子上脸了，让姑奶奶来陪你们唠叨唠叨。岳玲珑之前他好像有说过，可以无伤从至尊手中遁走，莫非是救我来了？一个个这么大声干嘛？这真皇就是我家祖师爷收服的，你们牛逼来抢啊！一个个装的那么大义凛然，都是伪君子。你看我干啥？说的只有我一个人想要这真皇似的。我家祖师爷懒得跟你一般见识，我岳玲珑可顾不上那么多，一群小人无耻，难怪这天域这么弱，一个大至尊都拿不出手，穷山恶水出刁民，说的就是你们，还一个个黄袍加身，不要脸！还有你，哪个降魔出了不起啊？自己就是魔，还学人家装圣贤。还有你个老大妈，别以为戴个面纱就是美少女了，自己多大年纪了，没点逼数吗？那个手持天书的，拿本破书就学人家装斯文人，垃圾人渣，后面那扛大剑的，好狗都知道不挡道，你再挡在我家祖师爷的回家路上，当心等下一指头灭了你！大爷的，这回上交了小红还能换自己一条命吗？这好像是两头了，这下可把所有皇者至尊都得罪完了，从地狱黑到人身攻击，这全都搞了一遍。左岸大区的顶配剑仙能与之一战吗？这还能走？犹豫了半天，江辰还是没有开口说一句话，他生怕说出来意思又变了，变得无比离谱的那种。
现在只祈祷这小姑奶奶有办法遁走，最好是带上她的那种。那个谁，你身后有条龙了不起啊！你是不是有屁要放？你很好，一个小小的金丹修士，竟敢这般口出狂言，你可知代价？祖师爷，接下来靠您了，您可要护我周全啊！我只能帮您出口气，动手的事还得您来。我都自身难保了，我拿什么保护你？你那么猖狂，我以为你有啥本事呢？知不知道你闯了多大的祸了？恐怕现在人家最想杀的就是你吧？实际上也是如此。此刻一群至尊都在盯着岳玲珑，那眼神就是在看一个死人。道友，不管你身上有什么隐匿修为的至宝，也不管你是大至尊还是你身后有仙人，都叫出来吧！我天域的至尊不可辱。这时，有一位暴脾气的至尊出手了，他祭出一口利剑，华光四溢，斩向了江辰。这一击毫不留手，剑气荡四方，杀意如汪洋大海，若苍岭深渊，冰冷而浩瀚。我勒个大草了，能不能别这么急着出手？可不可以等我先钻进小乾坤界？但是那柄利剑来的无比迅捷，瞬息间便落到江辰的身前，随后杀成了漫天星芒。只见一头虚幻的老牛出现在江辰的身前，一声牛吼震得空中大片大片的坍塌，场景无比的恐怖。那柄利剑就是这老牛虚影给震碎的。紧接着，老牛奔出，一记凌空踏重重踩响，直接踩爆了出手的至尊。至尊血溅了漫天猩红一片。做完这一切，这老牛虚幻才缓缓的退去。诸位，本仙不好战，但是不代表不杀生。这两人无疑是来自一个隐士道统，一个无比强大，甚至有些隐匿的道统。不管是那小女孩之前爆发的速度，还是那青年收服了真皇，以及一击打爆一位至尊的手段，这两人绝对惹不起。切，一群胆小鬼，死一个至尊就不敢上了，一点骨气都没有，难怪这天意这么弱。江辰闻言，眼皮狠狠地跳了跳，将岳玲珑抓起，一把塞进了小乾坤界。你妹的，你不说话会死呀！我的杀手锏是有次数限制的，真以为刚才是我在出手。上次不知道为什么小乾坤界的能量下降了10%，现在又下降10%，这真打起来，这么多至尊足够活活耗尽小乾坤界的能量。你们看见了吗？那老水牛好像是个仙王。我耕地的老水牛是仙王，我怎么不知道？道友，感谢您对九州做出的重大贡献。我突然想到，今天是我儿80岁大寿，我先走了。对，吴小女今天改嫁，我得去看看。青州荒芜一片，我得去主持大局，有缘再会。那个隔壁王奶奶昨天丢失的老母鸡还没有找到，我去帮忙找找，告辞。我好像那个来了，告辞。他是金丹期的大修士，公参造化，可在这头老水牛面前，就连提鞋都不配。祖师爷，或许不是仙，而是仙王。这里随便一根草都能生死人肉白骨啊！这可是仙道大药啊，竟然是喂牛的。光是脚下踩的草，都能让杜飞升劫失败，身受重创的师尊顷刻间满血复活。岳玲珑，你有没有事？啊，没有，没事就好。祖师爷，这就是那真皇吗？怎么是这么小一只？难道他晕祖师爷？眼睛都打转了。对，他名叫小红，现在应该是脱离了。李明白，你拿去喂一段时间看看，跟那2个小鸡仔喂在一起。李明白一听自己竟然被委以如此重任，当即庄严且神圣的接过了晕乎乎的小红鸟，感动的都快掉眼泪了。实际上江辰是不敢留着真皇在身边，即便说是自己的战宠，那也得考察一下。先给李明白用御兽心静养一段时间，看看乖不乖。这可是真皇啊，天地间有谁能喂得起？我一定要好好的喂它，每天都抓最新鲜的虫子喂。我来喂，你个大老粗，我不放心。切，你个暴力狂也好意思说人家李明白是大老粗？苏锦瑜不屑的刚说完，迎接他的就是一只1.8米的大长腿，一脚踢飞了3丈远。李明白看了看林清月，又看了看江辰，终是紧紧的闭着嘴巴没敢开口。要是我养乖了，那以后不得横着走，以后出去游历，肩膀上扛着一只真皇，谁人敢不见？我也好想养啊，可是我不敢跟大师姐抢，我怕他揍我。夜幕降临，星星宗一群人还在围着小红各种稀罕。此刻的小红已经清醒了，并且这个清醒的状态已经保持了1个时辰，也高冷了1个时辰。不过说发呆更恰当一点，像是丢了魂一样，呆呆傻傻，任凭一群各种蹂躏也没反应。好奇怪，他怎么不吃虫子？你是不是傻？他可是真皇，只是猛禽，怎么可能吃虫子？
人家是吸天地精粹，引日吸月华的。林清月又一副无比宠溺的将小红放在脸上蹭，嘴角露出一个无比享受的笑容。尹小月看着地上的2个小肉虫，像是发现了新大陆，趁别人不注意，悄悄地捡来放在袖子里。大师姐，小红一直在发呆，她不会闪了吧？你懂什么？这可是真皇，高冷点怎么了？他不理你就是发呆了。大师姐，要不还是给祖师爷看看吧？我也觉得这家伙状态不对劲，我总感觉他弱到我一把都能捏死。怎么可能一把都能捏死？别看现在这么乖巧，发起脾气来九州大地都能给你焚尽。你这一定就是嫉妒。要是你苏锦瑜能捏死真皇，我林清苑恐怕都原地飞升了。大师姐，我怎么没感觉到真皇的气息在？啊，好像是啊。这小红鸟为什么没有真皇的气息？种族特征呢？难道头上那根呆毛就是真皇之言的有形体现？林清苑带着一探究竟的态度，对着那根呆毛又拉又扯的，发现除了特别结实以外，完全没有别的作用，甚至结实到可以提着甩。就在这时，原本在发呆的小红一阵怪叫，挣脱了林清苑的魔爪，空中转体360度，稳稳地落在地上，帅气又潇洒。我想起来了，本尊想起来了，我的真言，我的真言，有人！小红激动的大叫，但是刚刚说到有人2个字，就毫无预兆的脱裂，软绵绵的倒在地上，眼睛开始打转。小红想说什么？他的蛊怎么了？真言怎么了？有人什么？难道祖师爷抽了他的蛊，灭了他的真言，这才让他脱力，并且伴随间接性失忆？有这个可能，难怪我一点法力都感觉不到，一点真皇气息都察觉不到，那作为真皇种族特征的真言也没有。众人恍然大悟，想到了最开始说的是让李明白位一段时间，估计是考察中部中心。他们此刻一致的认为是江辰抽了这真皇的蛊，又灭了他真眼，这才让他看起来是个小麻雀。估计是祖师爷不放心他，这才这般行为。不过放心，我林清月有一天一定找祖师爷拿回小红的一切，让他再现真皇之威。这样一个能暴打至尊的绝世猛禽，却是遇到了祖师爷，蛊都给他抽走了，真皇之言都给他灭掉了。小可爱怎么就这么可怜呢？连被抽走了皇蛊的事都想不起来是谁干的。林清月暗暗发誓，一定要给小红吃最补的，一定好好跟小红建立良好的关系，争取早点过祖师爷的那一关。有什么话直接说，别磨磨唧唧的打扰我。祖师爷，我想请您赐我几颗仙草，我师尊重伤不知道能撑多久，我有点担忧他。仙草那是啥？我想有那玩意的人，别说仙草，炼气草都绝对没有。我管你师尊造化天成，不需要他人干预，你在为他担忧什么？这言外之意就是我没的仙草不能帮助你师尊，只能靠他自己扛。但是这话落到岳玲珑的耳朵里，却是让他那暗淡的眸子再度焕发了光彩。这位仙上竟然知道师尊是造化神体，仙上都说了没问题，那就不用操心了。要知道这位仙上可是养了一尊仙道老牛当宠物的存在，绝对不会骗人。接下来就是在星星宗玩到师尊出关，等他找过来就行。呀呼！现在的小女生这么好哄的，上一秒还担心的要死，一句话就蹦蹦跳跳的好了。祖师爷，你们不能再这样颓废下去了。难道重振星星宗的抱负你们都忘了吗？我是你的祖师爷，你竟敢如此对我说话！你要是再这样下去的话，就不是我的祖师爷了。混账！祖师爷，我星星宗自从开宗立派以来，历经1000年，时时刻刻无不都在受人欺压。这么多年，宗门连个筑基以上的修士都没有，我受够了这样的生活。那你想怎么样？自从我加入宗门，无时无刻不想光耀星星宗，我要做数万弟子的大师兄。祖师爷，我觉得他说的对。我还记得老宗主临死前出去要饭，活活死在了路上。
我们不能贪图享乐，忘记曾经的教训。你打算如何光耀我星星宗？祖师爷，重振星星宗第一步，先建立一个玄机楼，用来收集气运。往后我们几个都要下山历练的。若是做了什么好事，那获得的气运也有个收集的地方。狗系统，收集气运的玄机楼怎么建造？玄机楼建造需要2个东西，一件能镇压气运不外泄的仙品宝物和一个仙人斩念结晶。这仙人斩念结晶怎么获得？修士渡劫成功则会获得一个仙人斩念结晶，那是念的有形体现，可以起到凝聚气运的作用。这世间还有仙人吗？这去拿着仙人斩念结晶，没必要去做什么玄机楼了。仙人斩念结晶可不好获得。祖师爷，这个我们可以去买，找个大宗门就可以买到。这仙人斩念结晶是烂大街的东西吗？难道是系统骗我的？祖师爷，我们只需要一丁点就可以了。一个完整的斩念结晶可以打碎成为几百个小结晶。几百年前青州就出现过一个完整的斩念结晶，如今分散在9大国跟一些宗门，我们可去买一个小结晶。那你去买一个吧，钱不够自己想办法，低调点别丢我惹事。是，大师姐，玲珑，我们一起去吧。有2个妹子跟着，始终要有排面一点。他竟然带着月玲珑去，现在只能祈祷月玲珑能够安分一点，不然大敌杀上来，别怪我第一个跑路。7天之后，苏锦瑜3人遇见，来到了青州极道宗的山门上空。这里一眼看去，群山起伏在云雾中，古树擎天，白鹤起舞，有山岳18座，座座直指云霄，楼阁殿宇之间有钟声悠悠，也有琴音飘渺。占地万里，气势恢宏，霞光灿灿。你们是什么人？极道宗已经封山，几位还请速速离去。星星宗弟子苏锦瑜前来拜访，还望通报一下。苏锦瑜对着看门的修士行了一礼，不卑不亢地说道：“要是以往，他根本不可能拿出星星宗的名号去拜访任何一个宗门。但是现在不一样了，有祖师爷，这必须硬气起来。”星星宗没有听过，啥玩意啊？赶紧滚！都说了封山了。苏锦瑜叹了口气，虽然心有准备，但还是有点难受。当即就要取出极道宗的长老令牌，但是他还没有动作，岳玲珑便一个腾跃，不知道从哪掏出一把巨大的锤，一锤砸碎了极道宗的山门。山门的崩碎让看门的元婴修士大惊失色，还来不及说话，岳玲珑的大锤便横在了他的头顶。叫你去通报就通报，这么多废话，封山很了不起啊！信不信我拎下你的脑袋踢到那河里去喂鱼？我叫郑成功，是极道宗的一个内门执事，但今天我一点都不成功，因为宗门封山的缘故，要加强戒备。我这个本来只需划水摸鱼上班打卡便能有一大笔工资的内门执事，也被安排来镇守山门。但是现在我镇守的山门被人一锤子打爆了，我很慌，那把锤子现在就横在我头顶，我能感觉到眼前的小魔女真的敢杀了我，而且我很负责任的告诉在座的各位，我打不过她，1秒钟都扛不住，真的。最严重的是我被吓尿了，我现在连给宗门发信号都做不到，根本不敢动，只能祈祷宗门内的人听到动静后杀过来救我。玲珑，别冲动。瑟瑟发抖的郑成功听到这句话，犹如天籁之音，无比感激地看着苏锦瑜。大哥，能不能叫他把锤子拿下来先？我担心他手滑。等等，我还没见过脑袋碎一地的恐怖场景，老姜估计要建几丈远，你等我先有个心理准备。这是不是不太好？这刚来就砸碎了人家的山门，这有点过分了。别说跟一个大长老有认识，他是跟宗主认识，这都不好说了。毕竟砸人家山门这种事，等于打人家脸了。对，你们摊上事了，竟然打碎我极道宗的山门，这相当于打了我极道宗的脸，你们走不了嘞。几位打碎我极道宗的山门，好大的胆子！我极道宗建立以来，还不曾出现被人砸了山门的记载。几位可谓是开了先河。大执事，快杀了他们！这几人绝对不可以饶恕。你好歹也是个元婴修士，被吓成了这样，叫你看门是高看你了。各位对不住，这是个误会，山门的维修费我们来出，还请通报一下贵宗大长老，说星星宗弟子苏锦瑜前来拜访。哼，回我宗门还想见我宗长老，管你是什么星星宗还是月亮宗，今天都走不了，给我镇压！一位暴脾气的执事大手一挥，顷刻之间，数十位金丹爆发的气势相互融合，一种排山倒海的压力直逼苏锦瑜3人，让3人如陷泥泽之中。这个时候，远方又御驾而来数百名金丹修士，这是其他峰的人到了。他们的加入使得那股气势再度暴涨了数倍。岳玲珑还好，苏锦瑜跟林清苑则是齐齐吐血，脸色雪白，几乎要跪伏下去。两人的境界还是太低了，还是练气期。林清苑拔剑，杀意迸发，引来雷霆环绕几身，在抵抗那庞大的压力。即便如此，
也宛若背负了一座仙山，体内的骨骼都在颤抖。苏锦瑜也是周身星芒绽放，苦苦抵御。一个小宗门也这般不识抬举，那就别怪本小姐不客气了。这小姑娘面对这种情况还敢出手，面对200位金丹修士，不都是应该乖乖的束手就擒吗？这竟然没砸死，都是周围那庞大的威压影响了自己的发挥。哼，都给我死去吧！住手！老头子，过来谢罪。太上长老，有大敌入侵了，都退下！我不锤个板人，还真难得见你极道宗的高层啊！老道长久吉为极道宗太上长老，几位何事而来？身份就懒得说了，说正事，我们来买一粒仙人斩念结晶，还望行个方便，你宗令牌还给你们，开个价吧。张九基接过令牌，心里也随之一沉。这是极道宗令牌没有错，有独特的印记。极道宗成立至今，这是唯一一枚送出去的令牌。这就是那个拿出了真黄图的隐世宗门，一个真黄图都拿来卖的宗门，要灭一个极道宗还不是分分钟的事。何为隐世宗门？就是那种强大到凌驾于帝国之上，与不朽道统并驾齐驱，甚至强过不朽道统的宗门。这种宗门已经无敌于世间，于是选择隐匿了起来。张九基一想到这些，一种巨大的恐惧填满了心。不知贵客光临，有失远迎，得罪之处，任凭处置。我张九基代表极道宗阐明立场，绝不说半个不字。这是惹到了什么神仙了？太上长老竟然低头，并且还愿意听候发落。不必，来之前我们祖师爷特意嘱托了不要惹事，而我们也不想惹事。确实是我们的人先打碎了贵宗大门，但是你们也震伤了我们，大家扯平了，直接开始交易吧。我们买一粒仙人斩念就走。大师姐，干嘛跟他们客气？我一个人都能打爆几位大能。祖师爷要是知道你们受了伤，估计一指头落来这里就没有了。林楼，在外不可惹是生非，祖师爷不想过多干预这些小事。他不是吹牛的，是真的能打得过几位大能。他的金丹上竟然刻满了各种大道符文，这是超品金丹，非仙道修炼法完全结不出这种金丹。这种人，他的战斗力完全不能用境界去衡量。赶紧吧，别墨迹了，我们等着回去养伤。是，这是你们要的结晶，是我们不对，这是送的。那就叨扰了。哼！太上长老就这么放过他们吗？不然呢？别说人家长辈出手，就是那小女孩，我都不一定打得过。你还想怎么样？这个穿越者靠着忽悠人的本事，当上了星星宗的祖师爷，在修真世界无比惬意的过着咸鱼般的生活。要是苏金玉跟林清远一直不在宗门就好了，就是那两人有点过于瞎操心。对了，下次就安排去远一点，最好大半年都别回来了。李大海也是，都安排出去跑图去，我就能一直这样悠闲下去。祖师爷，我们回来了，任务圆满完成，买到了仙人斩念结晶。这就是仙人斩念结晶吗？还真没见过，不过我总不能承认自己没有见过，不认识吧？不错，你收好吧，没事了就都回去修炼吧。林清远，你看看人家李大海夜以继日，风雨无阻，还在领悟那道剑痕。还有你苏金玉半个月没打铁了，打铁犹如逆水行舟，不进则退，还不赶紧去？岳玲珑，你虽是金丹期大圆满，但离破境还差得远，赶紧去修炼。祖师爷，您给看看这是个啥材质？说是一件极道仙兵残片，您看能不能将其重铸成为一件仙兵？这不显绿类精金吗？你们从哪搞来这么高级的材料？江晨根本没见过这东西，但是说谎可谓张口就来。祖师爷，这很值钱吗？当然值钱，这么一点在我们仙界的话，大概就是几个亿的灵石。没想到极道宗的大长老出手这么大方，随便给一点东西都值好几个亿啊！几个亿啊！我师尊都只有1-2个亿，岂不是师尊的全部家当都买不起这么一点？祖师爷，您看能不能将其还原成为一件仙兵？要是能还原的话，那玄机楼就能完整的建设起来了。苏锦衣满怀期待，眼巴巴地看着江晨。江晨则是直接哑火，能不能别提一些奇奇怪怪的要求？我只想做一条咸鱼啊，我哪里会还原这个不好说，你们先去忙你们的吧。只需要等个几天，他们注意力都不在这仙绿雷晶金上了，我再私吞了它，然后来一句太少了，锻造仙兵失败了就行。对了，祖师爷，我们还发现了一个大秘密。什么大秘密？是猪肉涨价了，
还是你们见到仙人洞府了？不是，上次您不是说了有人提起真皇之言，要组建真皇以建古镇吗？我们知道是什么人搞的了，那就是极道宗。我们这次前去极道宗购买仙人斩念结晶，发现了他们的大长老跟一位太上长老身上都有真皇的气息，恐怕就是他们在暗中搞这种事。这事我知道啊，关你们什么事？一天到晚瞎操心，赶紧修炼去。原来祖师爷知道啊！祖师爷知道的话，那说明那极道宗的一举一动都在祖师爷的掌控之中，还以为能用这个消息换来一句你很棒呢。祖师爷，您看看我这画的怎么样？我有没有艺术细胞？那个李明白，你还是为主去吧，术业有专攻，这种文艺活不适合你。祖师爷，看看我画的。尹小月递上了自己的一幅画，这是他昨晚的最新作品，一只肉嘟嘟的小肥虫徜徉在一片绿叶上。李明白看了一眼，觉得还没自己画的好，那小肥虫怎么可能有自己的山水画好看？但是江晨只是看了一眼，便连连说好，一点瑕疵都挑不出来。开玩笑，论琴棋书画，我可是大宗师级别，早就通过了系统的严格考验，我说好就是好。这种文艺活动真不适合我嘛，看来还是喂猪更适合自己。对了，祖师爷，我那天地拳好像已经修到尽头了，现在只能打碎一块万金巨石，也卡在这里了。您看看有没有什么修炼法是可以直接传给我的？一拳打碎万金巨石，那岂不是一拳能打死我？你最好离我远点，你先去喂猪吧，我有了再通知你。祖师爷，小月什么时候才能修炼啊？面对尹小月稚嫩的童音，江晨哑口无言，总不能也让小月也去风雨无阻，看那无用的剑痕吧？这怎么舍得？等小月画完了小学生画谱，我自然会传小月无上法的。好，小屁孩就是好哄，这苦一顿估计1颗糖就好了。也就这时，后山那边有仙光冲天而起，幻化龙凤，演绎诸天万灵，恐怖的异象压满了半边天。这一幕惊呆了星星宗的所有人。祖师爷，李大海顿悟了。远处传来苏锦瑜的吼叫，江晨定了定神，仔细看去，果然是李大海搞出来的动静。他闭目盘坐，身上有息光浮现，如一尊神明那般的给人以随时融进这片天地间的感觉。天空已经是万兽奔腾，百鸟齐鸣，在龙凤的引领下，它们逐渐融合在一起，不到半炷香便形成了一个巨大的丹炉，悬挂于天穹。那丹炉中有山川湖海，有草木鱼虫之景象，仿若容纳了一方乾坤，灿灿有光，玄妙无比。炼丹炉，这怕不是掌握了炼丹术？大海这种粗人竟然能领悟炼丹术？祖师爷，我悟了，我领悟了无上丹法，九转九丹之旨，修这法能以丹道成仙。好了，知道了，下去吧。他算是明白了，有因必有果。昔日自己成立的这小破宗门，现在就是隔因自己来的。我就随便画一道剑痕，你就领悟了无上丹道，要以丹道成仙了。这他妈开什么国际玩笑？以后修炼不下去，千万别找我哭。这个炼气修士公参造化，领悟了无上功法。只见他闭目盘坐，身上有息光浮现，如一尊神明那般玄妙无比。尔等凡人见到仙人还不赶紧跪拜？李大海，我看你是皮痒了。这不愧是祖师爷给的炼丹法，光是衍生出来的这个炼丹炉就这般玄妙。这种话我爱听，不要停，继续夸。我李大海再也不是曾经那个只会种地的少年了。你倒是赶紧开始炼丹啊，还在发什么傻？大师姐，二师兄不会是不知道怎么炼丹吧？得了，装了半天还不是这副鬼样子，赶紧种地去吧你。现在李大海虽然没有变帅，还是那么的土里土气，但是认真起来就像是一个世外高人，给人以高深莫测的感觉。我获得了第一个丹方，筑基丹，是可以增加筑基成功率的丹药，也知道了炼制的步骤、手法、火候等等细节上的掌控，那是犹如醍醐灌顶那般的直接灌输到了我的脑海里的。但就是什么？就是不知道这丹炉该怎么生活。祖师爷，我领悟的修炼法好像不太完整。我哪知道你他妈领悟的完不完整？不是你自己瞎搞出来的什么九转金丹，只知道吗？那名字都不是我取的，别什么事都找我。祖师爷，我这还能补救吗？九转金丹之旨，内修神魂，以强大的元神一步步解锁各种丹方，每解锁一种丹方，炼制一种丹药，自身实力便强大一分。到了最后，可炼万物为丹，炼日月星辰为丹，即可证仙道。
外修丹炉，取炼一种火焰为丹炉之灵，再以各种炼制出来的丹药喂养。到了最后，丹炉亦是你的战斗法宝，威能无穷，攻可焚山逐海，炼死真仙，手可立于不败之地。现在你得靠自己的本事去找一种火焰炼化成为丹炉的火灵，当然得是天地神火，普通火焰不行。刚才那番话是怎么编出来的？自己想说的不应该是天下仙缘一切看个人造化吗？不是残缺是一种朦胧的美吗？怎么会变成那么一副差点自己都信了的鬼话？而一旁听着的几人则是一副恍然大悟的样子。我是不是真有什么大病？原来如此，大海你惨了，炼化神火，你知道什么是神火吗？真皇之言知道吧？那种级别的才是，估计第一时间就烧死你。我觉得大海你还是自废丹田，跟苏锦瑜一样修太初炼气法吧。仙法不是那么好修炼的，我当初修我师尊给我的仙法，我就差点原地去世，现在想起来都还一阵后怕。这竟然有这么苛刻的要求，我能炼化神火，我凭什么？凭我会种地。但是当着祖师爷的面，他又不敢说自己不行，只能是硬着头皮说道：祖师爷，我择日便下山历练，去各大秘境中逛逛，看看能不能寻到一缕天地神火。这句话也是一丢丢的在求江辰帮他，意思就是说，你看我这小身板能从那些拥有神火的秘境中活着走出来不？你这当祖师爷的要不要帮我一把？大海，你别想不开啊！大不了我给你一拳，你跟我一起修太初炼气法。别，我来吧，你这拳怕是要打死他。怎么说你也是修了仙法的，我下手要有保险一点，能保证他修为废了人还活着。这个宗门一向都这么莽的吗？李大海看着林清苑的拳头一阵惊慌，他突然觉得其实被神火烧死也是可以接受的。要知道以往每一次被林清苑揍都没有一次不是躺了10天半个月的，上次就因为小月3天没做饭的事，就一脚踢得自己头破血流。你们是不是忘记小红了？小红就是真皇，找她要一缕神火不就行了？对哟，我怎么忘记那只蠢鸟了？那啥鸟呢？小月，我刚才就没找到小红了。她在祖师爷的房前那小树上搭窝了，总有一天我一定要烤了她。小月，那无比可爱的小红鸟是做了什么伤天害理的事吗？臭小红，还没我喂的2个小肥虫听话，这阵子根本不挨我，怎么哄都不挨身。最主要的是竟然敢拿我的画去筑窝，都偷了好几张了。敢欺负我们小月，看我今天不把他的鸟窝偷了。一个怪怪的声音突然响起，一只浑身血红的小鸟落到了江辰的肩膀上，一个看沙雕的眼神看着李大海。别喊了，小子，本大爷看着你哩。你信不信我分分钟炖了你？不行不行，哈子。小红大爷，你看能不能赏赐小的一缕神火，就一小丁点就行，小的以后定然拿我的丹炉招呼你。切，愚蠢的凡人，本大爷的神火岂是你承受得起的？你丫的别狂！上次你在我头上拉粑粑的事，我还没找你算账，信不信我逮到你直接给你炖了，不拔毛的那种。愚蠢的凡人，要不是看在我想收你为人宠的份上，我早都一口叫了你了。有种你从祖师爷的身上下来！就，有种你来抓我呀！这只呆萌可爱的小红鸟本是一只上古真皇，可如今沦落成了他人肩上玩物。你竟然是这种鸟，我看错你了。对，你没有神火，你就是个废鸟，你连飞都是这几天才学会的。你前几天去拔猪挠猪窝，还被2只小猪仔揍了一顿，撵得满地跑。我有神火，那是我不想跟野兽一般见识。哼，你没有。上次我煮菜时，你偷吃掉进锅里，差点都煮熟了，连普通火焰的温度你都扛不住。还有那天咱们家的小牛犊叫了一声，就吓得你慌不择路的撞晕在墙角。你就是个胆小鬼，你连门口那只小鸡仔都打不过，你就是废鸟。那天要不是我救下你，你早就被那2只小鸡仔啄死了，现在可能都生蛆了。尹小月指着小红鸟一通噼里啪啦的乱炸，这全是小红鸟的黑历史。此刻小红脸上都黑了，她的身上除了金黄跟血红以外，竟然神奇的出现了第3种颜色，可见她有多生气。这谁教的？我们离开半个月，小红就这么惹得小月这般不待见她吗？我有神火，我是真皇，我是别了之王，怪兽见我都得退避三舍。
这就很合理了。不愧是自己的战宠，有其主必有其宠，自己很废物，战宠也跟着变废物了。本来威风凛凛，能轻易击杀至尊，现在好了，连自己的神火都用不了，还做出了不少蠢事。小月好厉害，竟然几句话把小红气得冒烟了。祖师爷，他到底是怎么回事？还能给我提供神火吗？随缘吧，有时间好好培养下感情，不然即便给你神火，也是那种在你身上烧起来的神火。对了，祖师爷，九转金丹直指，外修丹炉，需要神火以助火灵，这点还暂时不能达成。那么内修神魂是怎么一个修法？好像修炼法上没有说明，是跟普通炼气法一样吐纳灵气吗？我都不能修炼，我他妈怎么知道？现在先去种你的地，时机到了，你自然就明悟了。果然是自己想的那样，种地这种事果然还得继续进行。怎么说也是祖师爷一开始就交代的事情，看来往后的一切修炼都跟种地有关联。大师姐，你别这样看着我，我怕。哼，要不是你耽误我这半个月，我估计早就领悟出仙法了。你先去写半个月的字，再去领悟那剑痕。是，祖师爷。这还能敷衍多久啊？眼看宗门一个个都变态起来了，我这祖师爷是不是显得有点多余，有点拖后腿了？这边苏建瑜将大铁锤抡得呼啦呼啦的。上次打铁成就了炼气10层，他更加的卖力，也更加的有动力了，一点都不松懈。岳玲珑也蹲在一旁，撑着小脸看着。他对这打铁的方法是真感兴趣。让我来打会，我打个仙兵。江晨只是想活动一下身体，没想到一开口就是要打造仙兵，自己都惊讶了。难道这他们又犯病了？看来是真得找小月看看。你们站远一点。江晨将那仙绿类晶晶放在铁桩上面，抡起大锤就是一锤下去，是那么的自然而普通，简单而粗暴的开始锤打，啥技巧也没有，就单纯的想活动一下。但是这一锤下去，江晨自己都惊讶了。我竟然看到了那一截仙兵残片中有丝丝缕缕的纹烙闪耀而出，这是以往我打铁从来没有出现的，这不愧是顶级材料之一。江晨再度抡起大锤，高高砸去。这一锤同样没有任何技巧可言，这种简单粗暴的打铁方式，岳玲珑见过，就在一个民间打造锄头镰刀的地方。但就是这么一锤，竟然打得周边大道涟漪四起。在苏建瑜跟岳玲珑的眼中，整个星星宗像是成为大道的起源之地，成为了一片道的海洋。他们惊讶自己竟然能在这个境界的见到的样子。好可惜不能领悟，我们境界不够完全触摸不到。要是换成一个至尊在这里，那这就是无上的机缘，说不定可以得窥仙门。江晨可看不见这些，他抡起大锤砸下了第3锤。这一锤下去，有诵经声响起，如一尊仙在诵无上法，玄妙晦涩不可名了。这下子，星星宗其他人都听到了，一个举目四望，想寻找这诵经声音的来源。江晨再度拎锤，轰然砸下。这一锤落下，星星宗爆发了一阵震荡千里的钟声，像是从万古的时空传递到了监狱，浑厚沉重。水城的众人听到，九州大地的生灵都听到，甚至天域周边的数个大域都听到。第5锤，漫天神佛异象轰然出现，悬在星星宗上空。第6锤，仙王睁开了眸子，从某个时间起源之地看了过来，其中跨越了一条岁月长河。第7锤，诸天齐齐颤动，仙王厮杀星海间，万物凋零。第8锤，万字崩塌，时光紊乱。第9锤，万物轮转，一切归于平静，像是什么都没有发生过。这是敲碎了其中的封印，得见其原形了吗？你们没事吧？我就打个铁，你们怎么吓成这样？眼见他们还是没反应，于是将翠绿晶莹的小塔扔在了大铁锤上，悄悄离去。半个时辰后，苏建瑜才醒转过来，一旁的岳玲珑则是在沉思。玲珑，咱们祖师爷这打铁的动静是不是有点大了？我好像经历了一次大恐怖。没事，多大的动静都没事，别人最多能听到声响，最多是听到刚才那一声钟响，看不到异象的，除非修有仙法，或者身处咱们星星宗，不然没人能见这里的一切异象。毕竟有一位仙在这里，能自然形成一个场域。说的好像很有道理，不然上次我搞那么大的动静，就不只是你找上门来了。一位仙的场域中，甚至能压制一个金丹修士的法力，使之成为一个凡人，除非是自己的传人，才能不被影响。上次那偷猪的金丹修士就被锁了金丹，压制成为了凡人，我还以为是祖师爷出手，原来竟是祖师爷自然形成的一个场域，对其产生了压制。那你为什么没有被压制？严格来说，你不算祖师爷的传人吧？你师承岳清仙。大叔，你是不是傻？我修的是仙法。
别找了，祖师爷锻造的仙兵就是这个。我看看这小塔有什么玄妙之处。要说对于炼器，我也有一定的鉴赏能力。别，大叔，你一个炼气期的小修士，没有控制自己元神的能力，你这么去观摩一件仙器是要死人的。岳玲珑急忙阻止，但是晚了，苏简云已经将自己的神念探入了那个小塔之中，不过树隙就变得犹如木头雕刻而成的一样。完了，这身体这么快都硬了，不知道还有没有得救。祖师爷这身材真的无敌了，那无比扎裂的肌肉线条丝毫不显得粗犷，反而是阳刚之中又不缺柔美，毫不吝啬地绽放着男人的无敌魅力。敢说没有哪一个女人能拒绝这种身材。你要干什么？祖师爷，苏锦出大事了。这是怎么了？这硬邦邦的是怎么回事？练兵习术法出问题了，还是修炼太初炼气法出问题了？之前不还好好的看我打铁吗？祖师爷，大师兄他非要看您锻造的仙器，元神被吸进去了，失去了元神的支撑，身体也就僵硬了。您救救他吧，不然这么下去，再过小半会，他的生机就没了。也亏得他修的是仙法，要是换个低级点的修炼法，人一开始就没了，哪会像现在这般有仙法自动护体，只是僵硬了身体，暂停了身躯的运作。我一个凡人怎么救？这是日常为难我。元神是个什么东西？灵魂的生化产物吗？想着只有小半会时间，会知道他说的小半会又是多久？于是江晨只能是将小塔从苏姐爷的手中取了下来。但就是这一个动作，苏姐爷忽然剧烈的咳嗽了起来，面色逐渐红润，随后一口鲜血吐了出来，眼中也焕发了光彩。江晨见此场景，一颗悬着的心终于放下了。竟然是这般简单，搞得我虚惊一场，还以为装不下去要跑路了。我的头怎么这么疼？当然了，元神离体，不疼才怪。要不是祖师爷出手，你早没了。对了，你在里面看见了什么？那小塔里面没有四方上下，没有声音，只有无际的空旷以及大片大片的飞仙光雨。要不是关键时刻有一只大手镇压了小塔，我恐会就此迷失在那个没有任何实际景物，只有飞仙光雨的虚幻而空旷的世界里。下去吧，好好打铁，是我的失误，忘记将这种垃圾收起来了。这小塔在祖师爷的眼中竟然是垃圾，不愧是仙王，站在顶点的那种。我这种废物，要不是看在是在星星宗长大的份上，估计在祖师爷的眼里更加的垃圾了吧？在祖师爷眼中，这仙兵这么废的吗？这个小塔要是被唤醒掷了出去，你说会不会砸沉这天域？当然，这小塔的等阶恐怕超越了仙。不过塔形的法宝最强大的还是镇压能力，这个塔恐怕能震死仙人。不错，这的确超越了仙，但是距离仙王法宝还差上一丢丢，这就是我看不起他的原因，懒得花时间去酝酿。祖师爷，难道您已经是仙王之上了？糟了，特么这逼装到仙王那里去了，怎么就这么不小心呢？祖师爷，我这就去建立玄机楼。去吧。我的头怎么还这么疼？感觉是撞在了一座大山上。你这么看着我干嘛？玲珑，祖师爷的门是怎么破的？那个当然是我踢破的。你确定不是用我的头撞破的？我只告你不要乱改话啊！我告你诽谤，你知道吗？刚刚小月好像在门口，我回去问问他就知道了。刚才我好像看到岳玲珑扛着大师兄在狂奔。怎么可能？玲珑小师妹怎么可能是像大师姐那样暴力的人？你一定是看错了。也对，她那么好看，应该是个温柔端庄的女孩子，不可能跟大师姐一样那般的粗犷。对，说不定使用的法宝都是那种能彰显她俏丽可爱的类型的。小年纪竟然能说出这番话，你有点早熟了，竟然关心别人的法宝是什么样子。你明白我告诉你，世间不存在绝对的美，都是一种加以修饰的精神产物。比如大师姐，要是别人只是短暂接触她，那第一感觉一定是一笑倾人过，再笑倾人城。但是我们熟知她的，都知道是个暴力狂，一脚能踢飞大师兄几丈远的那种。这个时候你觉得她还美吗？二师兄，反正我觉得大师姐很美，是我见过最漂亮的，举世无双，胜过一国公主，胜过大教圣女。岳玲珑小师妹在其面前也黯然失色。你刚才还说岳玲珑好呢，这么快就不在一条战线上了。下次再继续说我什么，我送你上天。大意了，他是什么时候来的？理明白你妹的就不能提醒一下我吗？我来告诉你们，停下手中的火，跟苏锦瑜盖房子去，就是现在，此刻在后山。林清月说完，又瞥了一眼瑟瑟发抖的李明白，这才满意的离去。很好，
心性宗的弟子就要畏惧自己，不然这些家伙一个个都不老实。我一定要做好这个家长，让每一个弟子都有家的感觉。所谓棍棒底下出孝子，不打怎么可能会大家凝聚一心？刚才那番话语，竟然是出自李大海的口中。要是以前拿本书给他照着念，都不一定念得通顺。不得不叹仙法就是好啊，废物都能全方位的升华。我不管，这伤害必须2个人分担。我被大师姐踢了一脚，你李明白也得头上起个包。二师兄，大师姐那一脚竟然没踢废你，以前要是挨上这一脚，你应该已经躺板板了。你这说的是人话吗？不过想想好像也有道理，自己竟然被踢飞了几丈远，一点事都没有，这应该就是九转金丹直直给我带来的好处，身体在不知不觉中得到了全方位的强化，恐怕堪比炼气巅峰的修士了。要不然以往这一脚足够我躺3、5天下不了床。二师兄，咱们就不要动手了吧？不行，大师姐来了你都不提醒我，今天必须揍你一顿解解气。你非要这样吗？没错。来吧，那就用你生平最厉害的招式，用力的打在我身上。不只是厉害，简直就是残忍呐！你可千万不要手下留情啊！放心吧，我绝不留情。来吧。他妈神功第3式！哎呀，我的脚抽筋了。二师兄，你怎么了？如今建造玄机楼的条件都具备了，我安排一下工作。大海，你去伐木做木工；李明白，你去将你之前打碎的那些石头搬一点来做石工；玲珑负责美工，去雕刻一些精致的木雕来做装饰用；小月去画几张用来点缀的挂画来，要显得端庄严肃有威严。我负责建造，各种材料就靠你们了。7天后，就在星星宗如火如荼的建造玄机楼时，大云帝国确实发生了一件大事。我今天来是要告诉你一件重要的事：大云帝国的监天院的大监天使突然暴毙，现在全国进行一次考选，只要成年了都可以参加，识不识字都没关系，修士凡人都无区别对待，要于全国之中寻找出一人担任监天使。多谢村长前来告知，给您拿2只老母鸡回去吃吧。这怎么好意思呢？全国考选还是监天院的监天使一职，特么好诱人，但是我星星宗不稀罕。监天院啊，一旦进入，那直接一步登天，权力比肩人皇。我倒是觉得怕是监天院出现了什么大问题，不然怎么可能有这种大动作？即便监天院炸了，又跟你有啥关系？早些年掌门不捡你来星星宗的话，你早饿死街头了。大云帝国又对你有啥帮助？你还搁这关心人家国家大事？你生是星星宗的人，死是星星宗的鬼，好好干活，一起将星星宗做大做强就行，别的少操心。李大海竟然是掌门捡来的，宁小月也是掌门捡来的，这星星宗难道是孤儿所？大叔，难道你们都是之前的掌门捡来的吗？除了李明白是自己来的外，我们几个都是捡来的，只是捡到时的年龄不太一样。比如大师姐捡到时她还没满月，我来的时候都快10岁了，后来又捡到了3、4岁的小月。不愧是衰落到惊动祖师爷都下凡来主持大局的存在，竟然离谱到弟子全靠捡。另一边，林清远睁开了目光，他心里一半是喜悦，一半是哀愁。我悟出了仙法，但那仙法竟然只有一半。还有为毛啥异象都没有？仙法修成时不都有异象吗？你怎么又来了？祖师爷，我领悟仙法了，但是不全，只有一半，你看看有没有什么办法补救一下？只有一半是什么意思？祖师爷，我领悟的仙法名为太上忘情道，但只有一半，不知道如何开始修行，没有前半部分，还请祖师爷帮我补全这门修炼法。江晨听到这里不由得沉思起来，他越来越觉得这个小宗门开始不对劲了，好像随便拎个人出来都是天才吧。太上忘情道，能以太上为名的，能唱太上2个字，代表的可是万物之上，那无垠的虚空之上，那凌驾于众生之上的玄妙之境，可称太上。说说你了解的之后颁布太上忘情道。林清远一听，心里暗喜，莫非是要了解之后，好给自己补全前半部分。太上忘情道，忘情无我，3斩己身，斩是我忘情，斩本我明心，斩他我合道，是为太上，可直达仙王之殿。这修炼法上没有展示我的方法，斩本我也模模糊糊不够清晰，但是能懂一个大概。斩他我倒是很详细，所以祖师爷，你要帮我补全前面展示我的部分啊，不然我都不知道怎么开始。
这个才是离离原上图，难怪你只领悟了一半，活该你遭天妒。太上，那可是至高无上之意，这2个字没有弥天鸿运，根本承载不了其分量。世人哪个敢用这2个字？江辰斟酌了一下，觉得最好的方法是试图劝退林清月。臭宝，这个修炼法不适合你，要不我再画个剑痕给你领悟。但是怎么开口才显得很合理呢？大约半炷香后，江辰终于想到了一套滴水不漏的说辞：展示我忘情，实则是断情，得跟自己的过往做一个了断，亲情也好，友情也罢，断掉七情，方能踏入第一步的展示我。这就是开始，斩本我明心，忘却流欲，进入无欲无求无我之境，最后忘却自身的存在，领悟大道也化道，即可凌驾于众生之上，代天而存，与时光同在。简单来说，就是身合天道，执掌万物，化身大道之祖。但是你放得下你的现在吗？放得下你的过往吗？舍得你现有的一切吗？如果世上真的有忘情成仙的修炼功法，你会不会修炼？祖师爷，我做不到。星星宗我放不下。我从小在这里长大，早已把苏锦瑜、李大海他们当成家人，我怎么可能说断就断了那份羁绊？这就对了，放下吧。太上忘情道不适合你，我也不知道怎么去补全，我自己都他妈是个废物，你竟然试图让一个废物帮你补全修炼法。真香，可惜仙凡有别，我又是你祖师爷，要不看在我是你祖师爷的份上，你帮我做件事，就帮我生个孩子吧。好了，不哭了，给你修炼法你也修不了，修仙讲究一个仙缘，弱水三千，只取一瓢，放下这修炼法，好好做个普通人，有我们陪你。林清月好半天才从那种绝望之中缓过神来，得知是靠在祖师爷的温暖怀里，感受着祖师爷身上的气息，他哭得更大声了，彻底的宣泄了这么多年的各种委屈。怎么会领悟太上忘情这种需要斩掉各种感情的修炼法呢？那与草木山石有什么区别？自己这么多年一直苦苦的当个大家长，又是为何？不就是为了寻求一个家的感觉吗？从小就被父母抛弃的自己，不就是一直都渴望一个家吗？甚至连父母长什么样都没有记忆，记忆的开始就是掌门那张慈祥的老脸，就是苏锦瑜那小心翼翼又笨手笨脚的关怀。后来终于长大了，不靠谱的苏锦瑜整天想着分家产，完全没心思发展宗门。李大海又跟苏锦瑜穿一条裤子，为了这个家能够继续存在，不得不暴力执法，经常暴打2人以稳固这个家。实际上我好累啊，好不容易领悟无上修炼法，一本可直达仙之上的修炼法，为什么命运要跟我开这种玩笑？为什么当初不听祖师爷的话，好好写半个月的字？想到这些，林清月哭得更凶了，一时间就觉得自己无比可怜，觉得命运在捉弄自己。这不应该啊，为啥哭得这么凶？是哪一句话不对劲吗？今天好像自己没犯病啊。祖师爷，我修不了太上忘情道，懂得放下就对了，道法自然，一切都是最后的安排，不用去刻意追求。再说了，世间没有绝对的绝路，天道都有缺，或许未来你会寻到一个不一样的开始方式。现在先放下这太上忘情道，好好修本雷剑法，好好写字，过阵子我再画个圈圈给你领悟无上大道。画个圈圈。好了，你去把苏锦瑜叫来，我传他一门搏杀战技，半个月的时间，不管他有没有领悟，都让他跟你下山游历一趟，你也好好准备一下。林清月乖巧的点了点头，转身缓缓离去。他现在已经完全的释然了，修不了就不修了呗，得到一个祖师爷的怀抱，什么都值得了。一时间，他无比迷恋那种感觉，那是一种依靠，是一直以来自己所追求的安全感。他也终于明白，这个家还不到自己拼命的时候，有祖师爷在。别怪祖师爷，我现在要把你2个发配出去游历了，免得在宗门给我搞事情，就你2嘴折腾。但是为了看起来像样一点，就随便敷衍一下苏锦瑜吧，战绩什么的那是绝对没有的。在小乾坤界之中寻了半天，江辰找到一柄7尺长戟，名为天荒战戟，这是一次系统任务的奖励。不错，很像那么回事。主人为什么要取走荒天战戟？这外界不血流成河，这大姐失去了小乾坤界或者我的镇压，将无比的危险。自然释放的杀意就能碾碎元婴修士，至尊更是扛不住一戟，一个简单的挥舞就是大道相随，这乃是一件大杀器。此戟名为荒天，
其中蕴含一门战技，你拿去领悟。你若是能在半个月内领悟其中的战技，就将这天荒战技送给你。随后就跟林清苑一同下山去游历，选基楼的事交给李大海。喂，我的主，我跟了你那么久，你确定不送给我？竟然是赠给了一个小辈。目瞪口呆的老牛带着一些激动，在那大戟上施加了2重封印。哼，小样！你若是有一天能解开这2重封印，那老牛我才能服气你。现在你就拿它当一件普通武器吧。荒天战技是真实的，但是内涵战技什么的是假的。你就好好享受能吃到小月做的饭的这半个月吧。之后你可能大半年都回不来了，1、2年回不来更好。不死的话，最好是3年、5年都别回来了。这荒天战戟一定是一件仙兵，给我的第一感觉不比那小塔差，而且杀意极重，内蕴的杀意若苍冥瀚海般的汹涌澎湃，极度恐怖。祖师爷让我跟林清苑下山，恐怕是冲着那间天院的考选去的，但是我们没有这个意向啊！难道祖师爷有他的安排，要插手皇室吗？苏锦衣挥动了荒天战戟，只是一个轻轻的挥动，他便瞪大了眼睛，身体完全不受控制的跟着荒天战戟游动。这个穿越者毫无修为，苟在宗门当祖师爷，每天不是在忽悠弟子，就是在忽悠弟子的路上。喜欢搞事情的弟子，他会想方设法打发他们下山历练。祖师爷，弟子不负所望，习得荒天战戟中的游龙战法。什么？我就随口说里面有战技，你就真的学会了？难道我能言出法随？游龙战法，没看到上面有龙有凤吗？领悟了一半，有什么好骄傲的？我现在都觉得自己强的可怕，这竟然还只是一半，是我过于蹦跶了。下去吧，一半也将就，赶紧找上林清苑，你两下山去吧。是。对了，我告诫一下你俩，天外有天，人外有人，世界很大，遇到什么纠纷千万别逞强，别去当什么救世主。这个世界很残酷，但是大丈夫有所为，有所不为，也不要去干什么违背良心的事。这句话的意思就是下山后老实点，虽然你是个天才，但是别人家的身后有老祖，大玩小的来大的，别怪我到时候不能给你擦屁股。这他妈大半的玄机楼都扔给我跟李明了，你个圈圈叉叉的苏锦衣，不拿下第1名，不当个奸天使别回来，最好是当最大的那个大奸天使。什么第1名，什么奸天使？喂，你们别去搞事啊！别3、2天就被人家撵到家里来了。我是让你们去度假的，游山玩水的，知道不？但是显然苏锦衣3人完全没理解到这点。此刻3人正御剑前往水城。大师姐，这是怎么了？这半个月来，每次吃饭时遇到她，都是这副轻松愉悦的样子，一副豁然开朗的感觉，活出了该有的青春与朝气。我也发现了，兴许是大师姐恋爱了，也说不定。怎么可能？宗门就我们几个人，她能爱上谁？那可能就是想通了。大师姐，你不领悟那剑痕，真的没事吗？好。林清月傲娇的哼了一声，依旧有着自己的高兴，也不回答。这种感觉就像是当初自己领悟了笨雷剑法时的那般欢喜愉悦，但是他不会说，因为那天的那个拥抱的事，这必须是自己一辈子的小秘密。苏锦衣也没了话语，以前的林清苑活得太沉重，现在也好，估计是领悟不了那剑痕，看开了，这就对了。咱们本就是废物，就要有废物的觉悟，活轻松点。过阵子回宗门后，你跟我一起学太初炼气法。今天是最后一天，没有人来报名，真好，终于放松了。我们要报名。这2位也怎么来了？这是他们背后的那位先知使的吗？是要插手大云帝国的内务了吗？怎么？难道我们不配报名？不敢，小的这就给3位报名。小的，这城主怎么回事？难道当初打了我，怕我来寻仇了？这个账是要算，但不是现在。还有那几家打了我的当铺，我都会一一讨回的。呵呵，几位成了奸天使，照顾一下小的就行。原来是这么回事，算你有点眼力。大叔，祖师爷真的是让我们来做奸天使的嘛？当然了，不然这个节骨点祖师爷让我们下山干嘛？来城主府领救济粮啊！再说了，宗门又不在帝国的救济范围。呵呵，几位要是需要的话，我城主府的粮食你们随便拿，不用跟我客气。城主大人，上次的事我还没谢谢你，这是一点小心意，你收下。不用，举手之劳的事。这城主是经历了啥？干嘛这么畏惧我？难道上次祖师爷吓他了？有人依靠就是好。在林清苑的脑补中，一定是因为自己上次在水城吃了亏，所以祖师爷来警告过这一城的城主，以后要长点眼睛。
海明也只是尴尬的干笑，完全不会说是因为上次偷住的事。这是你们的准考证，请拿好。这编号都8位数了，一个城的报名人数就是1000万级别的，这么疯狂吗？这到底考的啥啊？这么多人，这300城加起来，恐怕得有50亿左右的人报名吧？这真是疯狂！这监天院权力比肩人皇，的确有疯狂的资格。这考试地点竟然是在大云帝国的仙兵空间中，这手笔果然够大。这仙兵不够人性化，仙兵空间的入口竟然只在帝都云城，看来我们还得赶往那边。难道第一考就马拉松？这路程太遥远了，那么多凡人怎么可能在1个月后赶到？普通点的修士御剑都不一定赶得上吧？哈哈，我们城主府有专门的直达帝都云城的传送通道，3位如果不嫌弃的话，可以用我们的传送阵。这不行啊，仙兵即便现在是封印起来的，也绝对不可能过传送道，会崩了空间。不管了，走起，咱们全速前进，就当是一种考验吧。祖师爷特意卡我们到报名的最后一天，应该是也为了磨砺我们一番。你说的可是真的？监天院的权力真的大到可以比肩人皇？真的，大云帝国的监天院，说直白点，其中的任何一个人都能上斩昏君，下斩奸臣，而且可以先斩不用奏。也就是说，你如果是监天院的人，那你看谁不顺眼都可以打，而且都不用理由。大到王侯将相，小的路边小商贩，监天院的人都有权利搞他。这么厉害，这官还真是大的离谱。那对上宗门的人呢，能管吗？宗门，云州最强宗门云宗的老宗主，遇见监天院的人都得跪着说话。但凡一切身处云州的人，监天院都能搞他，搞不定就调动大云帝国护国院，护国院就厉害了，光是大能都有几十个，在云宗一个元婴都能当长老。但是大云帝国护国院元婴这种级别的有4位数，但是对上咱们星星宗没戏，祖师爷一只手就能崩了他的护国院。江辰闻言，心中更加的火热了。这监天院自己一定要进。你刚才说了，现在监天院正在举行全国大考，就是考进监天院是吧？对，好像报名截止今天，1个月后于帝都云城开考，而且全国上下无门槛报名，不识字的都行。第1名进监天院当监天使。行吧，你去忙吧，这期间我要出去一趟，你们看好宗门。你们的祖师爷我要下山去当监天使了。真不错。哎，二师兄，不好了，咱们祖师爷跑了。这个穿越者没有一丝修为，在宗门苟了上千年，今天终于决定要下山了。慌什么？祖师爷有大事要做，好好干你的活。祖师爷不愧是仙人，这御空方式都跟别人不一样，这竟然在天空跑起来了。真的有这种御空方式吗？你们懂什么？咱们祖师爷是仙人，仙人能和普通修士一样吗？以后报名参加全国考选。江辰一脸火热，跟急切地看着眼前愣住了的城主海明。反正眼前的人也不知道自己是星星宗的祖师爷，没必要在他面前装出那副姿态。大，小的海明见过仙仙上。你认识我，那就更好办了，给我报个名，我要参加监天院的考试。仙上，大云帝国是有什么得罪您的地方吗？别废话，赶紧报名，耽误了我的考试，你担当得起？是，请问仙上您的尊名？星星宗江辰，就这么点，赶紧的查户口啊！先生，这是您的准考证，请拿好。看着江辰离去的背影，海明彻底的瘫痪了下来，后背都湿透了。城主，我们的损失就这么算了吗？什么损失？我们损失什么了？你丫的竟然把城主府的门口搞得这么狼藉，扣你2个月工资。那估计是个连帝国都不敢惹的大人物，路人城主何须如此？但是你也不能把锅甩给我啊！系统开启自动导航功能。导航一开启，今天走过的所有弯路，从此人生尽是坦途，前方路可掉头。按照这个速度，7、8天就可以到达云城。提速的话，我估计有点适应不了。算了，就这个速度吧，反正不急。江辰终于是悠哉了起来。他现在的速度像个小金丹修士，一想到进入监天院后的各种风光，他就一阵嘚瑟。自己在小乾坤界之中可是各种苦读圣贤书，除了不能打之外，其他的样样都行。3天后，江辰来到了一个胜过水城繁华的城池大梁城，主要是肚子实在扛不住了。
而坑爹的系统导航竟然是3天内连个小镇都没见到，竟挑一些偏僻之地走。这位兄弟，请问当铺怎么走？在下真有钱，正是一家当铺的老板，请问公子要典当什么？江辰为了保持逼格，出门时零食都没有带上一个，也不好意思开口向心性宗的弟子要钱，现在可谓身无分文，穷得叮当响。说话之间，江辰竟然在其身上感受了一股浓厚的金钱味，一看就是常年在钱堆里打滚的人。我这有一幅画，名为《百泽出落水》，世间仅此一幅，你看看值多少钱？画卷缓缓打开，映入眼帘的是百泽出落水几个大字。这是江辰仿了那12战宠图之一的百泽图画，他觉得换个180万应该问题不大。北泽呢？落水呢？你这极致简约的黑白线条，我真有钱怎么看都是只狗啊！这对得起你上面那北泽出落水几个大字吗？你良心呢？兄弟，我掏心掏肺的期待你，你竟然拿我当傻逼！实不相瞒，我7岁的儿子昨天也刚画了这样的一幅画，教书先生给他打了80分。你这话什么意思？你可以看不起我，但是绝对不能看不起我的画。什么画让我看看？这终于来个识货的了，老板，这可是我花了一个晚上才画出来的佳作《百泽出落水》，你开个价。这位也可是大良城第一当铺有家当铺的老板，跟我这个冒充的完全没法比，看得这么认真，难道这画中真有什么玄机？好半天后，真有钱还是没有看出什么特别的地方。倒是江辰熬不住了，他妈，老子3天没吃饭了！你要看这么久的话，能不能把我请到某个大酒楼，点上一桌好菜再看？不行的话，先上我几个煎饼把命吊着也行啊！我不卖了。喂，别走，一个零食你卖不卖？一个零食，我的画只值一个零食，你他妈逗我！朋友，在下有家当铺的掌柜，行里人称我一声黄二爷。实不相瞒，你这画本身分文不值，没什么观赏性，也就作画用的宣纸能够值点钱。我给的价格已经很高了，难道我还能拿我天水当铺的声誉开玩笑不成？再说了，名画佳作卖的是名气，如果你是个名声在外的丹青大师，那即便是提笔画个小鸡啄米图也是千金难求。但是你这个，他说的好像也有点道理，自己好像是没啥名声啊，管不了那么多了，卖了吃顿好的再说。行，一个零食就一个零食吧。二爷您发财，我看不懂这画到底好在哪里。看看就这宣纸，我敢打赌能卖10万的零食起步。这竟然是某种了不得的草木制作的，当然现在作用不大了，活性尽失。用来炼制成法宝的话，估计只能炼个筑基或者金丹期的，但这也够了，已经是狠狠的赚了一笔。二爷果然好眼力，活该我发不了财。此刻毫不知情的江辰还在埋头干饭，味道有那么一丢丢的差强人意，和小月做的根本没法比。老板结账。江辰将零食往桌子上一扔，就等着老板找给自己金币。之前说过，一个零食等于10个金币，100银币，1000铜币，1个铜币就可以买1斤大米。这位兄弟，烤鸡10个零食，您看多少？我吃了1个烤鸡而已，你这是烤凤凰，1个铜钱都嫌便宜你了，你竟然要10个零食，你怎么不直接抢，还送我个鸡翅？这可是八珍鸡，八珍鸡知不知道？上供皇室的那种，人间8大美味之一，动辄万金难求。看你是外地人，我都打1折，10个零食了，你不要不知好歹。穿得这么好，还以为是富二代，你竟然连10个零食都拿不出来。你一个路边摊，你说是烤八珍鸡的，我怎么吃着还没我自己养的那些美味啊？跟我家养的鸡比起来，简直就是鲤鱼与飞龙肉的差距。就这你还敢叫八珍鸡？今天你不拿零食，你就别想走。我不走，我非行不行。还想把我当傻子在？门都没有，还是狗在宗门好啊！不愁吃穿，下次饿了我宁愿把几个花生扛着，宁愿多啃几天水果，也不受这鸟气了。这个穿越者没有一丝修为，竟可以御空飞行，他要赶去凡人城市参加考试，梦想着当个大官。公子可是要前去云城参与20多天后的考选？正是。那公子不嫌弃的话，带上小女一程可好？你这不会是被仇家追杀的吧？讲真，你虽然漂亮，虽然身段柔美大长腿，虽然那佛见有脸的模样，估计没有哪一个男人不产生保护欲，但是我是个凡人，自身都难保。我见公子能够不借助万物变御空而行，想必是个大修士。小女莫如烟，修炼10几年，还是炼气7、8层毫无进展。这一程觊觎小女容貌者颇多，还望公子能够护我一程，小女愿以身相许。
大修士算不上，但若是姑娘有难，我定不会坐视不管，以身相许什么的，大可不必。能与姑娘结伴而行，已是恩赐。那么，江公子，小女赶路了几天，颇为劳累，要不咱们在这大梁城歇歇再走？江晨也爽快地答应下来，反正几天后就能到了，有美人相伴，这个倒是不急。莫姑娘，你可知这城池可有什么修士家族？实不相瞒，我想去典当一些东西换点钱财。公子，小女还有点钱财，不用你破费，用我的。看看，你看看，多好的一个姑娘！这种姑娘我怎么舍得辜负她？这不好好宠起来。不多时，二人在一个小酒楼前停了下来。江晨看去，这小酒楼蛮破败的，应该花不了几个钱。这更加的让江晨觉得这是个勤俭持家的好姑娘。公子，这家酒楼如何？要是嫌弃破败的话，江晨怎么可能说不好？人家一片心意呢，只能连连点头说好。掌柜的开2个房间。公子，咱们开1个就好。公子，你先歇着，我出去点几个小菜。快，先洗个澡。大姐，把值钱的拿出来，衣服脱下来，麻溜的。这什么情况？这是中了仙人跳啊！特么，你看我像有钱的吗？乖乖把衣服脱了吧。虽然不知道你怎么能够拥有御空的本领，但始终还是个凡人。把衣服脱了，赶紧的。是可杀不可辱，劫财野人了，爷的清白怎么可能便宜你们这群畜生？来吧，动手，看谁先死。你想什么呢？我们看上的是你衣服，大爷的，这至少得值几十万。二哥，这小子估计是个有钱人家的二代，虽然废物了一点，但是这放了会不会有啥麻烦？怎么可能放呢？你新来的呀，剁了他！去你大爷的，跟你们拼了！城主府查房，接到群众举报，说你们这里正在绑架勒索，好胆在大梁城竟敢行凶，还有没有把我这个城主放在眼里？抓住他！他们绑票勒索我，还要我脱衣服。城主大人，这种丧尽天良的人就是个祸害，明天又不知道会祸害谁，留不得啊！那人是金丹后期，他想走我们也拦不住。你没事吧？要是城主大人再来晚一步，就有事了。没事就行，我看你不像本地人，没事的话早点离去吧。最近大梁城有些不安分，来了很多乱七八糟的人。这是什么城池啊？竟碰到这种事！哎呦，你撞到我了！今天你不赔个180万，别想走。特么，这里的古人也学会碰瓷了吗？江晨叹息连连，无奈又赔了老太一副画卷，这才放他离开。大约1个时辰后，江晨找到了一个当铺，他是不敢找人问了，就怕像之前一样，那明明是个看起来憨厚耿直的老哥，竟然摇身一变告诉自己他是当铺老板。有家当铺，像在哪里听过？对了，好像是上集那个华儿爷开的。这白泽出了水，我不管你是怎么得来的，最后一口价1000万灵石，你再多说一个灵石，我拆了你这当铺。多少？1000万灵石？我说胖子，你也太不厚道了吧！这冤大头怎么还在？你不打算分我几百万吗？哼，这话是因为出现在我有家当铺才值1000万的，比如一块山地间的石头，正因为有人将它捡到了皇宫，所以值几百金；比如一根普通的木材，正因为是在圣人手中才值几十万。在你手中值多少钱，是你的本事；在我手中值多少钱，是我的本事。你竟然跟爷谈分钱，你他妈说的好有道理，我竟然无言以对。江晨只能是默默地拿出了白泽图，这就是系统奖励的原图，12战宠之一的白泽图。你那幅是我临摹画的，倘若我拿出真迹，你该如何应对？小妹妹，看清楚了，这才是原图，这才是真迹，你手中的不过是仿品，不值钱。要说钱的话，最多一个灵石。喂，你丫的还没给钱啊？喂，妹妹，我手中的才是真迹啊！小萝莉走得极快，几乎是缩地成寸的地步，一步数，这让身后的2人刹那跟住了目标。竟然抢劫我有家当铺，别让我遇到你！嘿，你他妈活该！一个小巷子之中，人影稀少，江晨倒是没有期待过遇到打着油纸伞的姑娘，只是在期待能够遇到一家正常点的当铺。也就这时，一把剑悄然横在了自己的脖子上，冰凉冰凉的，那杀意也让江晨浑身的汗毛都竖了起来。小妹妹，大姐的话跟叔叔好好说，别舞刀弄剑的好不好？哼，还给我装！说你们把月玲珑怎么样了？月玲珑，我问你说的可是那个金丹却能战元婴的月玲珑？不然呢？他在什么地方？嘿，我当是谁呢？原来是月玲珑的追杀者，那这最起码是个至尊，一个至尊的话能伤到我吗？月玲珑现在可是本座的弟子，听说他正在被人追杀，是你吗？
还真是好大的胆子啊！竟敢出现在本座的面前，那本座不得不替他清理一下隐患。眼前这个人好像是个臂丸，说错了，是个仙丸。这种气息绝对不会错，自己是造化神体，世间万物生息都能清晰的被感知。眼前这个人的气息也绝对错不了，那是一种凌驾于万物之上的气息。你快过来打我！你不打我，这被动没法激活。这个穿越者第一次离开宗门，就在凡人城镇吃了亏。偶遇漂亮女道友，没想到却是仙人跳。逛个街又遭遇碰瓷，一个灵石卖了幅画，人家转手就卖1000万灵石，最后又被缩地成寸的小萝莉盯上。接下来是我问你答环节，有一句不满意，我就灭了你。第一，你是怎么知道月玲珑跟我有关并寻来的？第二，你是谁？身后有哪些人？都在哪里？第三，买我的画做什么？我叫叶清仙，我不是他的追杀者，我是他师傅，因为感知到青幽儿坠的气息，这才出关冒死寻来。不过发现了，只是沾染在了刚才的那画卷上。要不是那个时候仙上距离我很近，也不可能感知到青幽儿坠是在您的身上，从来做出那等唐突的事。岳清仙，你就是那个渡飞升界失败，又被人到处追杀的岳清仙吗？正是，承蒙我的弟子岳玲珑被仙上庇护，今天的事，清仙给您赔个不是。岳清仙竟然是个小萝莉，虽然是个萝莉身，但是该发育的地方也发育的太好了吧？这是不是已经几百岁或者几千岁了？这青涩的容颜，那不被岁月所侵染的明亮大眼睛，那粉嫩嫩的肌肤，这一切都是怎么保养的？感谢的话就免了，山高路远，愿我们不再相见。等等啊，你还有事？仙上不嫌弃的话，让清仙同行吧。你跟着我对我有什么好处吗？岳清仙缓缓解开衣服的领口，这就让江晨一时间胡思乱想起来。是这个好处的话，我江某人接受了。不过姑娘你自重先，我是个君子，即便要发生那种事，也能不能找个没人的地方？没看到周边那么多人啊。岳清仙从怀里取出一颗蛋，可见上面像是存在了封印一样，有一个繁奥的符文。这是真黄蛋，送给仙上，只求庇护到我实力恢复。真黄蛋啊，我有了，用不到，你还是自己躲着恢复吧，别出来乱窜了。江晨转身离去，他不是不喜欢这真黄蛋，只是不想死于至尊唯物。1、2个倒是无惧，一堆的话绝对能耗玩笑乾坤界的能量。到底要不要告诉他真相呢？你接受了我的定情至宝，就是我道理啊，这话我要怎么说出口？他是根据这个找到我的，这要不要扔了？不然岳清仙跟着气息尾随上来，始终会给自己带来麻烦啊。但是想着是一件雷姐都劈不毁的宝物，就有点舍不得。要知道这些年系统根本没给自己什么宝物啊，就一把天荒战戟，还送给苏锦云了。思考良久，江晨还是收起了它。万一以后自己能修炼了呢？万一这是什么定情信物呢？岂不是能拜见一个小萝莉？嘿，你是外地的，城主府在举办晚宴，宴请整个大梁城外地豪杰。我见兄弟仪表堂堂，一表人才，想必是出家名门望族书香门第，有没有兴趣去参与？实不相瞒，小弟我也是外地人，途经了此地，今天至少见到了37坑蒙拐骗之事，简直裤衩子都快不剩了。原来是道友。今天我也看到几起，一个卖猪肉的摇身一变就是古物收集大师，见到一个卖菜的大娘转过身补个妆，就跟买菜的小伙说今晚留门，见到一个从客栈被光溜溜的扔出来的中年男子，也见到了一个烤鸡10个零食然后拿不出来被毒打一顿的可怜人。今天城主救过我们就去看看吧，顺便混顿饭吃。很快两人来到城主府一处花园入口处。道友，我突然想出宫了，你就在此处等我，千万不要走开。不好，这多半又是个坑，自己又上当了。你好，100零食。什么零食？去你大爷的！别以为你换个马甲我就不认识你了。道友不要误会，这是入场费，每人交100零食。谁能在今晚给出一个整治歪风邪气最好的策略，那么这些人交的所有的零食都是他的。江晨不为所动，就看着天空。他是一个标点符号都不敢相信。哈哈，兄弟又见面了，来我大梁城让你看笑话了。这几天以及未来的好几天，经过我大梁城的人实在会很多。今晚不好好找个方案出来，我大梁城的名声怕是要更臭。城主，你这城市是不是有点太奇葩了？哎，之前这里哪有什么大梁城，都是土匪窝，是近年来帝国围剿了一番后才建立起来的这个大梁城。所以某些歪风邪气，估计没有个几10年根本净化不了。本地人大家比谁骗得厉害，倒也还能安宁。但是如今来了大批外地人，就让我很头疼。城主，我有个良策，不过100零食我倒是没有，可不可以拿以物抵押？说话间拿出了一个画卷，这就是他的财富。
城主的眼中闪过一丝隐藏的极好的精芒。可以，暂不说画值几金，兄弟你能够参与就是万金难得。10010，我出了，这话你还没资格持有。徒步御空，妈的，今天可能要被这家伙搞砸。这是谁？哪来的大能？江晨察觉到了城主脸上那微微变化的神色，这估计也是骗局。是你来干嘛？你敢插手我的事？你可千万不要走啊！你快插手！你听，妈的白嫖10010，这有什么理由敢走呢？岳清先摸了摸脑袋，还是有些不明所以的给了20010，意思是我也要进去。初此来大梁，新学了一个词，但一直不解其意，不知在座哪位贤才能解答一二？这个词是坑蒙拐骗。这有何难？坑是痴心妄想鸡腿10块，蒙是柔情之言几个大汉，拐是执子之手10010，骗是你说我听一厢情愿。好，兄弟好文采，看来感触颇深啊。实不相瞒，在座的没有哪一个没被坑过。我算是开眼了，这里的人骗术之高，防不胜防。大兄弟，快入座，老哥敬你一杯。来，喝着。别喝，这酒有毒。我知道这毒不会对先生造成威胁，但是惹不得先生。有毒，这有威胁？我一个凡人怎么可能没有威胁？江晨不动声色地环顾了一下四周楼阁阴暗处，发现至少有几百把明晃晃的大刀隐藏在那里。佳期不让喝酒，你们也都看到了。对了，我想到了，我还有事，先走了。嘿，弟妹别那么严格嘛，男人哪有不爱酒的？老哥好福气，这小萝莉经过倾城之貌，虽显稚嫩，但再过几年长开了就是天上一朵仙脸了。江晨告诉搂起岳清仙就踏空而去。既然找了个这么低俗的借口，那不得不演全套。哼，臭男人，原来你是知道的，承认的呀。有人要逃，别让他跑了。特么能不能有点眼力啊？那可是能徒步御空的大能啊！让他们走了不好吗？这大梁城看来待不下去了。要是自己真是城主的话，倒也无惧，反正身后有帝国。但问题是，真正的城主被自己囚禁在某个密室里，自己就拿着一只假公文充当的新城主。你们竟然敢打扰老娘这么宝贵的时间，找死！岳清仙抬头打出一道剑，顷刻间让5位金丹修士化成了几瓣结，落在了花园中。他们到死都没看清楚自己是怎么被杀的。这是什么情况？这个杀吗？江晨没有说话，他已经被吓到了，但他表情依然没有变化。岳清仙无比迷恋这张冷峻到毫无波澜的脸庞，自己的男人就是这种凌驾于众生之上的绝顶强者，就是要气质绝古今，就是要霸气镇万古。于是便自作主张的捏爆了陈青，直接以空间挤压将其压成了血雾，这让整个小花园更加的安静，只能听到风的微弱风声。大云帝国钦点的一城之主竟然被击杀了，估计用不了半刻钟，帝都那边就要出动强者镇杀而来了。毕竟每一个城主，他们死了之后，大云帝国帝都那边的相关机构是立马能察觉的。兄弟，你们惹事了。就是宠老婆也要有个度吧，你怎么能放任他杀了城主？两位，你们快走吧，几百位元婴修士说话就到。哼，别说改了一城城主，就是做了人皇，这大云帝国又能干嘛？大梁城城主死罪有3，一是纵容整个城池行坑蒙拐骗之事，这其中恐怕就有未来的监天使。如今全国进行这种规模的选考，可见监天使对于大云帝国有多重要。即便我今天不杀，未来的监天使也不见得会放过这大梁城城主。二还是这坑蒙拐骗之事对过往的旅人等造成了严重的心理创伤以及财产损失，拉低了大云帝国人们的幸福指数。3是设宴坑杀各宗门之人，这搞不好会引发各宗门对大云帝国的不满，万一产生了报复社会的想法，就更加的不好了。兄弟，你这幸福指数都搞出来了，有点离谱。封杀各宗门弟子，这是何意？你们不妨看看各自所饮的酒水之中都有些什么？不好，有毒。对了，就是有毒。你们都是修士，体内的灵气暂时能压制这毒性，所以现在没啥感觉。等到1-2个时辰后，嘿，城主死了，他终于死了，我们自由了。狗月的陈青竟然暗算我的，我也救不了你们，只希望能撑到大云帝国的帝都的人到来帮我做个证人就行。我们要不要救一下？佳期能解毒，大家别紧张，一个一个来，100一个人。还有这等好事，100就能捡回一条命啊！那个刚才的事多有抱歉，
事出有因，我还要去云城参加考试，咱们后会有期。什么抱歉？你不会提上裤子不认人了吧？你不会是个渣男吧？这怎么就渣男了？演戏而已。再说了，我裤子都没脱，哪来的什么穿上裤子不认人的事？你对这么多人说我是你佳期，你必须对我负责，别以为你是个仙王我就怕你。我对你负责没问题，但万一你哪天心情不好，一巴掌把我拍死了呢？再说了，我喜欢的肤白貌美大长腿，像林清月那种的。林清月是谁？林清月啊，她是我宗门的一个弟子。没看出来，你竟然是这种人，还对宗门弟子下手。别闹，我只是说那种类型的。咱都几千岁的人了，能不能成熟点？刚才那只能叫谨记必现。再说了，你也不适合生孩子啊。我只问你一件事，你是否有道侣？是否有心仪之人？没有。这个耳坠是定情信物，愿一个在你手里，你就是我的道侣。那我还给你。你要是还给我，它就碎了，同时也会带走我。看来我不应该来，现在才知道太晚了。留下点回忆行不行？我不要回忆，要的话留下你的人。这样只是得到我的肉体，并不能得到我的灵魂。我们不会有结果的，你放我走吧。好，我让你走，不过临走前你要亲我一下。快啊，亲一下！妈呀，亲一下！我再怎么说也是个穿越者，你叫我亲我就亲，那我的形象不是全毁了？你说谎，你不敢亲我，因为你还喜欢我。我告诉你，如果这次你拒绝我的话，你会后悔一辈子的。后悔我也不会亲的，只能怪相逢恨晚，造物弄人呐。既然如此，再见了，仙王大人，愿来生上天以真诚待我。你他妈要自爆，别这样，有话好好说。几千年，幽长来独孤，有幸得见仙王大人，却是上天给我开的玩笑。我夜清仙孤要一事，得见仙王大人，我以为会是一个依靠，但我终究明白，一个定情信物说明不了什么，说不定那是我徒儿恶作剧搞的，这不算数，但我认真了也输了。月清仙声音凄凉凄凉的，确实充满了一种绝望，但是心里却是欢喜成了漫天蝴蝶。这个仙王大人好像很在乎自己啊，那慌张的表情不是装的。就是这样，大人您再挽留一下，我就不死了，我很怕死的。这要炸了！别，我他妈娶你还不行吗？真的，真的，慢慢来。我觉得感情这个东西，不是一个死物或者一句话就能决定的，而是长期的相处之中，那种灵魂与灵魂的碰撞，那种慢慢走进彼此心里的过程。我知道呀，所以这两个耳坠不是死物啊，它们之中一个封印着我的部分血肉，一个封印着我的部分灵魂，不然你觉得我为何看起来是个小女孩？快走，有大能追来了！月清仙，我只要真黄蛋，留下他，你可以走。我前面的道友，你要与我为敌。是你，今天就你一个人。隔壁王奶奶走丢的老母亲找到了吗？找到了，找到就好。老奶奶年纪大了，身边离不开人的。铁剑至尊，见过先生。嘿嘿，怎么不要真黄蛋了？不要了，早知道了清月至尊是先生的女人，借我100个胆也不会做出这种荒唐事。我自断一笔以谢罪。铁剑至尊说完，斩灵化解一只手臂，干脆利落。哼，算你小子有点眼力。我什么都没说啊，他在怕什么？夫君，你见过他吗？之前我养的小真黄不小心溜达出去了，我去抓的时候见过一面。上次那真黄竟然是夫君的，刚好我也有一只。玉长青，你这就怂了？对方最多不过一位大至尊，加上一个身受重创的月清仙，这也能吓到你？金火兄，我相信你们天穹九子有足够的能力夺下真黄蛋，本尊就不参与了。废物！大云帝国护国院出来的至尊，也不过这般。前阵子天穹九子齐动，都拿不下一位杜飞僧劫失败的至尊，还相继被重创养伤这么久，现在多了一位大至尊，几位要加油啊！不劳你费心，上次是不够了解他的能力，这次不一样了。再说了，大至尊又不是没杀过。好气呀，竟然都追来了！我操，竟然这么多！当初就是这些人到处追杀你。就是他们，号称天穹九子，来自一个不朽皇朝，那是金乌一族的几个族人建立的皇朝，有几万年的岁月了。
皇朝中更是有半仙老金乌坐镇。金乌，难怪盯上了你的真皇丹，这怎么跑？有下越清仙撇清关系吗？竟然牵扯到了一个不朽皇朝，搞不好还会引来这皇朝身后的金乌一族，那是多么古老的种族啊！简直是仙古，甚至之前的太古时期就存在的古族。月清仙，本座找的你好苦。如果一位大至尊就是你的底牌的话，还是乖乖的交出真皇丹吧。他叫月清仙，因杜飞升劫失败变成了小萝莉。本以为傍上了穿越者，就没人敢打他的主意，殊不知这穿越者半点修为都没有。月清仙，本座找的你好苦啊！如果一位大至尊就是你的底牌的话，还是乖乖的交出真皇丹吧。这位仙王大人没接触过女人吗？这么快的心跳是怎么回事？这一定是爱自己的表现，一定是真爱。想动他，几位是不是先问问我的意见？哦，你的意见很重要吗？你哪方神圣啊？此刻，一个古老的法阵轰然形成，将江辰两人完全笼罩在其中，隔绝了外界的一切景象。放眼望去，只有火焰。恐怖的温度让小乾坤界直接变了形，一种几乎能赶得上真皇之眼的神火，焚得江辰周边的空间都扭曲了。完了，看这架势，怕是要耗光小乾坤界的能量。大至尊，我不得不很负责任的告诉你，我这九曜天火大阵，其中产生的神火不比真皇之炎差，可是炼死过大至尊的，乃是我金乌一族始祖的一缕神火。是吗？不比真皇之炎差吗？本座有一弟子修炼仙法刚好缺神火，我正愁着呢。特么，这个时候怎么又犯病了？我想说的是，我们交出真皇丹，求求你们放一条生路的。我见过狂妄的，没见过你这么狂的，简直比我金乌一族的老祖还狂。九曜天火大阵，九曜天火大阵是金乌始祖留下的，又有其中气息存在。只要有后人布阵，便以自身道果为意，就能召唤他的一缕神火出来。这是小乾坤界快扛不住了吗？我竟然感觉到了温度，等一下会不会直接烧死我？大阵之中，那只小金乌啼叫阵阵，围绕江辰两人缓慢飞行，爆发着无比恐怖的高温，仿若跨越了数片国势袭来，霸道狂暴，要毁灭一切。仙上竟然这个时候都不出手，这一定是没有将对方的九曜天火大阵放在眼里。你不怕吗？不怕。江辰没了话语，只是静静的等待。这一刻起，江辰明白这个几千岁的小萝莉真的把自己当成了仙王了，而且也当成了依靠。他在等小乾坤界出手，但是等了小半天，不见小乾坤界有动作。看样子这个大阵不会一瞬间秒杀自己，所以小乾坤界不会像之前那样爆发出威能，而是处于一个防御状态。这跟温水煮青蛙一样，会慢慢的耗尽小乾坤界的力量，只能放手一搏试试看了。他缓缓地伸出手，伸向了那只小金乌，让他愕然的是真的抓住了。小金乌怒吼连连，他有自己的意志，但是根本挣脱不开。自己竟然能够抓住，那这不装起来？你竟然抓住了这缕神火本源，这好喂养起来是个好东西啊！我说了，我弟子刚好缺一神火修炼仙法，感谢几位的馈赠，所以我不杀你们。这是什么手段？怎么做到的？一位大至尊有这种手段吗？难道这是一位半仙？不，应该是一位真仙。我数3声，还在场的一个不留。你敢夺我族神火，毁我等至尊道果，使得我们跌落至尊境，你准备好承受我金乌一族的怒火了吗？九大金乌展翅而立，顷刻间妖气裂空，一种莽荒气息压得不远处的大梁城一片寂静。早知道不装逼了，见好就收，数什么3声啊？这是要逼对方拼命了，但是装逼就要装全套。夺我族神火，还敢这般猖狂！再结阵，召唤始祖意志！哼，偷鸡不成蚀把米，你们还有理啦？这回赚大了，这竟然会变身！乾坤一气，火雷绝食，洛神躯，日月同天。日月同天，莫非是那月清仙跟金乌一族又打起来了？正是，不过等下恐怕就不是这般小打小闹了。怎么说？月清仙他身后的仙取走了九曜天火大阵中的那缕神火，想必陛下也知道那意味着什么。那的确要乱起来了。若是月清仙身后没有那位仙，等等，你刚才说什么？月清仙背后有仙？难道是那次的那个？对，就是那个疑似仙王。你亲自去一趟大炎皇朝，将我国在大炎皇朝求到的那几位天才召回来，大炎要出事了。那太阳之中，难道真有金乌一族的老祖宗的意志不成？
有得必有失，我拿性命赌一回。若成功拦截了那即将出现的金乌古族，那我江神定然娶你乐清仙，也有资格伴你左右。若拦不住，那也是我的命。玉清仙，这神火是我金乌一族唯一存在的始祖底蕴，若不归还，你们会被我金乌一族永世追杀。你要搞清楚，不是我们要你的神火，是你们想抢我的蛋，是你们自己实力太弱，丢了神火。要来了吗？他叫江晨，穿越修仙世界2年半，因不能修炼，身上毫无修为，因此为人处事极为谨慎。我装了太久了，都快忘了自己是个穿越者了。要是真的自己不是个废物，何必装得这么辛苦？今天我就做一回没有把握的选择。狗之大道已经不适合我了。东皇太一，我早该想到金乌一族，不就是东皇太一留下的族群吗？你认得南天地？认得。你夺了本地留给后辈的神火，他们欲夺本做的东西。这一句话让东皇太一沉默了下去。他能感知到眼前的这个强者不比他差，而且认得他。这种级别的人不会稀罕他的一缕神火。那就说明的确是自己的后辈有错在先。本座敬仰你所统治的那段辉煌岁月，不会为难他们，你安息吧。话音落下，东皇太一的意志也消散不见，天地再次恢复了原来的样子，仿若一切都只是一个幻象。只有至尊级别的强者骇然，他们在大道之中见到了有至少半个时辰消失，也就是说这一天众生都丢掉了半个时辰，而且只有少数人能察觉。那是什么级别的对话？东皇太一可是传说中的那位金乌古祖，一位能与那位始祖对话的强者。他达到了什么层次？为什么会出现在人间？难道他已经超脱了天道的束缚，可以自由在人间跟仙界穿梭了吗？这次跨时空对话会对后世产生什么深远影响？他们说了什么？想到这些，他一阵惊恐。他只听得东皇太一几个字，后续就是诸天模糊，啥都听不到。如果那片岁月是存在的，那么能比东皇太一强的人也就6、7个。好险，还好那是个讲道理的人。你没事吧？我没事。你手上的是什么？这是东皇经，这什么意思？贿赂我，还是说要借我之手将东皇经传给金乌一族？我是这样的人吗？你觉得可能吗？到了我手里还有拿出去的。卷轴彻底打开后，江晨发现自己竟然两眼一抹黑，完全看不懂。这一刻仿若成为了一个文盲，上面除了东皇经3个大字可以认，其他的完全不知道是啥。东皇经，这是他的传承吗？对，那位统治了一个时期，是古天庭的创始人之一。这经文很厉害，不愧是敢自称天地的人，这部经文竟然超越了仙经。你能看懂？我是造化神体，天地间没有我看不懂的经文，就是我不能修。何为造化神体？一句话，万物皆是造化，万物皆可用于强大自己。要是彻底放开，这天地间谁能拦得住他？他可以从举世皆敌杀到举世皆惊，越杀越强，而他也会堕入魔道，这是他不想的，所以才将一部分血肉跟灵魂压制在那堆法宝当中。那你教我一番，我学学。这是找借口跟自己增加亲密度吗？这世间还能存在你看不懂的？你一个仙王的修炼法，不见得比这个差吧？即便那位修为通天彻底，还不是湮灭在岁月中了？还不是被你几句话对回去了？走，找个好地方，你教我修炼，从头教，把我当个凡人。大师姐，你有没有觉得那像是我们祖师爷？绝对是他，还有我师尊啊！你们在说什么？没什么，我只是看到一个人从那边飞过，有点像祖师爷。林清月没修仙法，根本看不见刚才发生的一切，也就苏锦瑜跟岳玲珑能够看见刚才发生了什么。那是整片时空都差点湮灭，那是祖师爷在跟一个未知的存在对话。在这，你能看见祖师爷？你怕是在做梦？花了近1个月的时间，终于到云城了。这太牛批了！
我第一次见到这么宏伟的城池，竟然是在云端上，还能再离谱点吗？这太高级了。切，土鳖，这算什么？人家那些皇朝圣地什么的，还在自己开辟的小空间里呢。那些超脱了凡俗的皇朝跟圣地才叫厉害。城池门口，3人凭借准考证上的信息，各自领到了一个透明小盒子，其中有一个沙漏存在。从3人接过的那一刻，那个沙漏就开始了流淌。这又是啥？这叫暂住证，根据个人的身价不同，时间也不同。我们的话只有1天时间，明天的这个点，我们就得进入那仙冰空间里，不然你以为这云城装得下那么多人啊？原来如此，高明。那我们快逛逛吧。妈的，难得来一趟帝都，可以提前进入仙冰空间吗？这好吵。可以的。这位上知天文，下知瘫痪的兄台，想必能够在这次考选中拔得头筹。小弟苏锦瑜，来自星星宗，以后还望多多关照小弟。哪里，小生不过一穷书生，多识了几个字罢了，比不上仙长万分之一。妈的，这么多人，不识字的真的行得通吗？确定不是骗我们老实人来云城消费拉动国家经济发展的？是谁吃了我的糖葫芦？我刚买的那么大一个糖葫芦，一个不留神竟然不知道被谁吃了。云城的糖葫芦还是原来的味道。闲逛了大半个下午，天色渐晚，3人找了个小酒楼住下，一夜无话。次日清晨，岳玲珑跟林清月在苏锦瑜的房间门口等了好半天，眼看都要等到他们能留在城里的时间结束了，还不见苏锦瑜开门。这都还不起来嘛？林清月直接一脚踢开了房间门。房间里空空荡荡，根本不见苏锦瑜的身影，而且好像有打斗的痕迹在。地面有着一些凌乱的脚印，初步判断，最起码昨晚有3、5个人扭打在一起。不好，他可能出事了。这个练气大修士只是在客栈休息了一晚，第2天师姐师妹来叫他，可怎么叫都没有反应。大师姐一脚踢开房门，可凌乱的屋子里根本没有人，只有一些打斗的痕迹。小黑子，起床了没有？快点，有好戏看了！昨晚云城城主府扫荡某个风月场所，听说抓了不少人，今早下了通告，要斩首了马的，吓得我以后都不敢去了，竟然要斩首！别嚷了，昨晚城主府的在我隔壁抓人，吵得我睡不着，早知道多出点钱住隔音的房间了，你自己去看吧。要斩的就是我隔壁那可怜哥们，他要是不反抗的话，最多罚点零食，这下好了，脑袋都要掉了。这是怎么回事？苏锦瑜竟然去了风月场所，还被抓起来了，要被斩了。不对，这一路上不知道多少美女投怀送抱，都不见苏锦瑜心动，而且平日里的苏锦瑜也是一副不近女色的样子啊，有问题，恐怕是有人要害他，他绝对不会去那种地方。他背上一直背着的那大戟是祖师爷给的吧？对，是祖师爷给的一件仙器，不过封印了，外人看不出来。那就说得通了，绝对被有特殊能力的人看出来了。要知道现在的云城，随便拉一个人出来都是修士。不管怎么说，先找到苏锦瑜的位置。一处广场上，此刻被围得水泄不通。苏锦瑜被绑了起来，就压跪在广场中央。他现在鼻青脸肿的，完全都看不出人戏，心里将云城城主祖宗18代都问候了一遍。而他的旁边，一个大汉手持大刀，一脸凶厉。云城禁止御偷，给我把他们拿下！大师姐，杀吗？林清月看了一下被打得面目全非的苏锦瑜，沉声说道：杀！不用顾及后果，我星星宗已经不是原来的那个强盗，都可以欺负上门的小宗门了。要是苏锦瑜就这般回去，也是丢祖师爷的脸，即便将整个考选搅了，也无所谓了。岳玲珑点了点头，指尖弹出几道灵光，几个一地的肉沫，这下子彻底让周边炸锅。大云帝国的都城竟然有人敢闹事，恐怕等下这广场上要斩首的人又多了2个了。哎，还是2个美人，真是可惜了。苏锦瑜见到岳玲珑2人来救自己，一下子就破防了。即便被打成这样都不吱一声的他，此刻哭成了一个泪人，完全不像一个27、8岁的大男人。大师姐，还能见到你们真是太好了。你即便有错，也只有我能打，只有祖师爷能打，别人不行。捆仙绳，怪不得你只能任人宰割，这是一种专门捆修士的绳子，特制的，仿了仙古时期的一件仙器，像筑基金丹这种的，一旦被捆住，都得化成凡体，一点法力都动用不了。苏锦瑜被解开了束缚，急忙调动了体内的太初之气，顷刻间一身的外伤便直接痊愈了。
一点痕迹都没有留下。赶紧走，这云城没我们容身之处了。这座城至少有3位至尊存在，要是这里的骚动引来那里的目光，那就真很难走了。回去有什么事也回去给祖师爷说。还不能走，我的荒天战戟还在城主府。要是这般回去了，我无颜面见祖师爷。想走晚了。一道大阴莫来，又大能踏空而至，一记大锤便打向月一锤打不来，而他自己也后退了半步。他的手中一柄大锤浮现，9个经文缠绕在其上。那个小女孩竟然能跟大能过招，这大能是多能放水，这都放了一个大洋了吧？一个金丹修士扛下大能的一击，仅仅是后退了半步。云城城主府谋我战兵，还冠冕堂皇的给我定个莫须有的罪名。大云帝国不过如此。帝都云城，人皇脚下，你个小修士刚来的第一天就想着去风月场所，不觉得是对人皇的不敬吗？不觉得是对庄严帝都的一种亵渎吗？狗屁！老子就下楼买瓶水而已，哪里是风月场所？再说了，怕被亵渎什么狗屁人皇的话？这云城用得着有风月场所？说到底不过几个小人捉妖罢了。好猛！他不知道那是大皇子吗？这死罪了！诛9族都不够了，连人皇都骂了，有血性，我喜欢，不愧是宗门之人。是有蹊跷啊，有蹊跷。那兄弟一看也不是会去风月场所的，他身边那2个仙子不香吗？对，那2人随便给我一个，我估计这辈子都不想下床，还用得着去风月场所？不过若才是原罪。周边的窃窃私语，林清远听到，岳玲珑也听到。岳玲珑狠狠地瞪了一眼，说什么下不了床的男人，眼中蕴含的杀意换来对方得瑟一笑。这一路上基于他俩自容的人都被揍的老妈都不认识，要不是现在情况特殊，他一定给对方一锤子。大皇子不过如此，小人罢了，还我战兵，不然这大云帝国也不用存在了。这谁呀？好猛啊！竟然敢说大云帝国不用存在了。别说一个小小的大皇子，即便是你身后的人皇出来，也不敢这般行为，还不赶紧将我大师兄的战兵还来！岳玲珑知道很难走了，皇宫那边至少有10道神识锁定了他，而且都是大能级别的。口口声声说我拿了你的战兵，你有什么证据？知道了，我是大皇子，那你觉得我稀罕你一个小修士的战兵？你就说给不给，别整那些没用的。我只说一次，后果你大云帝国承担不起。大皇子，建议你联系一下水城城主，问问他你大云帝国惹不惹得起我们。大师姐，要不要我去宰了他？大云帝国宗门万万，哪个宗门的弟子这么勇？林宗在大云帝国面前都得跪下说话吧？他们3个难道真的不怕这大云帝国？要说是无惧吧，3人又看起来好弱的样子，最强的不过金丹，还有2个是筑基都没到的小炼气修士。此刻皇宫深处的一处花园之中，人皇眼中阴影一片，注意看，那之下还藏着一丝恐惧。玉长青，去让大皇子给人家跪下赔礼，如果不行，拿我的剑去杀了大皇子。这个瞎大头穿越到修真世界，以为靠着大皇子的身份可以在这方位面横行霸道，他没有想到这里还有其他穿越者。你竟然不把我放在眼里，不把大云帝国放在眼里！来人，把他们嘎了！大皇子，人皇有话让我传你。玉长青，这3人刚才辱我大云的话语，想必你也听到了。你的这番行为，你不解释一下？我说了，人皇有话传你，你是没听到吗？这是人皇剑。大皇子，你父亲叫你跪下对他们3人说话，也或者我用你父亲的剑斩了你，用尸体给他们3人赔罪。他们是什么人？难道是某个不朽皇朝或者不朽圣地的弟子？对，你们还不给我跪着说话？是叫你跪下对他们3人说话。玉长青，你敢这般对我？这辈子我只跪一人，那便是人皇。我的师父。大皇子，下一次出现是你的腿，然后是脖子，我没有跟你开玩笑。为什么我大云帝国会怕这些无名鼠辈？你惹的人可是至尊为蝼蚁，你所倚仗的大云帝国不过其眼中的一粒尘埃而已，反手便能抹去。难道这位至尊认识祖师爷？或者说大云帝国的人皇认识祖师爷啊？原来是你，我记得你，你上次拦我家祖师爷，怎么你们怕了？小友，咱们今天只说今天的事，你看这处罚你还满意不？哼，还我大师兄的战兵，我们就不追究了。你竟然抢了别人的东西，你他妈竟然敢做出这种事！你拿了他们什么？铁剑大人，那是一根战戟，快拿出来还给人家！
特么，这竟然是宪兵！你竟然背着宪兵到处跑，这个谁不抢啊？这是我的，2清了，夺我战兵的手，反正也剁了。我苏锦瑜是个大度的人，也不计较了。我计较，得赔偿我们100万零食才算2清，这是精神损失费。啊，对，还有我受伤的费用。哎呦，我的腿好疼，不行，我哪都疼，胃也疼，腰子特别疼。这你刚还不好好的吗？这明显是碰瓷了窝槽。这是碰瓷大云帝国皇室啊！你牛逼！为了表达诚意，我赔偿给你们1000万零食，只要不后续找帝国麻烦，多少钱都行，总好过被一指头抹去抢吧。不行，还不够。我大师兄炼气10层，为绝世天才，哪能看得上区区1点零食？还得赔偿我大师兄1株通天藤，不然没得说。通天藤，那不是至尊级别的大药吗？对，传闻至尊只要服下就能再活一世，妈的过分了！就是，还不如杀了大皇子呢。通天藤那至少还能让大云帝国的至尊再多活一世。去你妈的！跪着说话不腰疼，要不要把你们双手也剁了再来说话？广场四周都是来自各大小宗门的修士，有不少人认得通天藤的价值。此刻觉得这个要求有些过分。1株通天藤，好的，这个我没有。哎呦，我腿软站不起来了。都看见了吧，我大师兄从小体弱多病，今天又被打得这么严重，还得加一件至尊级法宝，他才站得起来。行，通天藤跟至尊级别的法宝晚些送到，这毕竟是至尊级别的东西，一时半会拿不出来，要走点程序。那就行，我们有空来拿，或者你们送去水城的星星宗。大师姐，你高明，我怎么就没想到赔偿这一点？我们还有必要参与考选吗？祖师爷叫我们来，那一定有他的安排。咱们先进那仙兵空间吧。大皇子，庆幸你的命还在吧？夺人家的宪兵，又是他们身后的那位发怒，大云帝国被抹去只是弹指间的事。水城星星宗苏锦瑜，看来这间天院不适合我，他的出现一定是上天对我的另一个安排。哼，愚蠢的人类，目光竟然这般短浅。二哥，说话小声点。一个不许皇朝都不敢得罪的人，一个背着仙兵到处跑的人，一个炼气10层的人，我们得罪不起。怕什么？在众人都跪舔那个炼气10层时，你就看着你二哥怎么拿下那个大师姐。二哥，你竟然有这等伟大的理想，我终于知道为什么父亲要立你为少族长而不是大哥了。那是。那二哥，你有什么良策？你那些只能哄哄小女孩开心的手段，对那个大师姐应该行不通。我的手段多了去了，小妹，你等着看就行了。去了那仙兵空间后，我做不到跟他有亲密接触，我将我少族长的位置让给你。我是你妹妹，我还未成年。不过话说回来，白皓月她真的那么厉害吗？难道以往那些哄女孩子的本事都只是她冰山一角？难道自己要多个嫂子了？大家安静，考试马上开始。我是你们的城主，欢迎来到我水城专属的考场。第1场考试即将开始，你们只有半个时辰，在规定时间内即杀掉棋盘上的所有棋子是非，6人为一组，可自由组队。海明的境界竟然是大能，你特么是一位大能，竟然是化神期的强者，这怎么回事？他不是一个小小的金丹修士吗？上次救我装的还挺像那么回事。要是他真想出手，那元婴期的云宗长老根本扛不住他一巴掌吧？这有意思吗？用得着装吗？就是我最看不起这种假惺惺、装模作样的人，像祖师爷一样正大光明的做仙多好。元神期的实力就是好啊，震慑全场。这是这次当监考官被仙兵赋予的能力。为了能够震慑住场面，仙兵给了他们化神期的修为。当然，踏出仙兵空间就作废了。相当于短暂的得到了仙兵的一缕仙道气息的加持，毕竟这参考人数太多了，没有个把大能完全镇不住场面。接下来考试开始，有必要提醒一下大家，棋子越到后面防御越强，甚至可能便已发动反击，大家也不必担心，在仙兵空间内打掉。考试结束后。这位上知天文下知瘫痪的兄弟，我们竟然分到了一组。苏道友，我这不是瘫痪，是痛风。这半个时辰竟然要打掉200个棋子，大师姐、大师兄，这时间根本不够，我们也赶紧开始吧。我们齐心协力，一定能过关的。二哥，你不上吗？看我的！白皓月整理一下自己的仪容，自信大步的前去。
白子月也瞪大着眼睛，无比好奇地看着自己这个二哥怎么拿下人家大师姐。星星宗的大师姐，你好，我是水城南岭白虎一族的少主白皓月。早些年有幸见过贵宗掌门，如今遇到你们，想认识一二。南岭的白虎一族。你好，你好，我是星星宗的大师姐林清苑，你还见过我们星星宗的掌门啊？正是，大概3年前，贵宗掌门曾在南岭游荡，曾去过我白虎一族做客，听他提起过星星宗，也是那个时候，贵宗的名字便烙印在了我族，成为我们年轻一代的仰慕之地。在进入这仙兵空间之前，他便通过自己的手段查了星星宗的老底，知道了那个掌门已经无了，这也是给他自由发挥的空间。二哥，你好不要脸，那个是你给人家掳去的好不好？还打劫了人家身上仅有的几个灵石，你竟然在这里说请去做客，也还好那个掌门无了，不然你要死。原来如此，不过我星星宗并非什么圣地，不值得向往，应该是掌门夸大了。白虎一族的白皓月，这名字好熟悉，我也觉得在哪里看过。妈的，难道那个弱鸡掌门有给这个大师兄说过自己虐待他的事？我想起来了，白皓月，你是云州金丹榜第2的高手，曾有过以金丹战元婴不败的战绩。金丹榜，原来如此，你好厉害啊！很厉害吗？这个金丹榜不算老一辈，以人族的年龄来算，上了25岁的都基本被踢出这个榜单了，所以很具备含金量。第1的更加了不起，那是一个神一般的存在，他的光芒足以照亮9州大地，你们快跟我一起崇拜他。可惜一直遇不到第1的那个人，不然那第1我一定与他争夺一番。哦，是吗？你竟然有这么远大的理想。我如今金丹大圆满，快元婴了，这辈子应该遇不到那个第1名了。哎，真是个遗憾。小妹妹，你若是崇拜我，我就换目标了。可是我听说第1的那个修有仙法，谁知道真的假的？榜单上记载最强战绩是一战屠杀了7位元婴修士，但是我觉得有夸大的成分。就是以金丹屠杀元婴，有点骇人听闻了。不过那位玲珑仙子也真是神秘，即便屠杀过元婴是假的，但是2年前击败了排名第1的人是真实的。那时候他不过初入金丹，现在应该更强大了。初入金丹就打下了榜1，的确很天才，称其为云州第1天才也不过分。几位说的都不错，那个玲珑仙子，听闻师承岳清仙，的确有过屠杀元婴修士的记载，曾经一人灭了一个宗门的高手，那个宗门7大元婴高手都没有在他手中撑过半炷香，这是我大云帝国是有记载的。当时一位至尊亲眼目睹了全过程。玲珑仙子，那除了岳玲珑还能是谁？我擦，你好不要脸，竟然留下这么个名字，还玲珑仙子，还在这里引导一群人使劲夸赞自己。你们是不知道，当时那玲珑仙子曾被10几位大能围攻过，都能从容击伤一人，潇洒离去，更是被几位至尊围堵过，也能无伤遁走，真的是年轻一辈天下第1人，是一个足以惊艳到时光的存在，是一个足够载入史册的绝世天骄，是能镇压一个时代的存在。想当今，即便放眼仙界，恐怕也只有那些弟子或者仙王子女能够与其相提并论。是真的，这个我们大云帝国也有记载，那玲珑仙子的确是这般的优秀。好了好了，时间不早了，我们赶紧打吧，棋子越来越多了。等等，大师姐，我仰慕星星宗已久，你看我星星宗暂时不招人，金丹榜第2也不行。不是，我是想说，大师姐你缺不缺坐骑？大师姐你缺不缺坐骑？二哥，这就是你说的进入仙兵空间后一定做到能与那位大师姐有亲密接触，给人家当坐骑，你还真是简单粗暴啊，还以为是什么高明的手段呢。这不妥，你贵为白虎一族的少主，又是云州金丹榜第2的存在，怎么能屈尊做我的坐骑？即便你愿意，我也不会答应的。大师姐，您就收了我吧，我对星星宗是真的仰慕，我知道我的资质没有资格加入星星宗，所以才甘愿为一坐骑。行，我替我大师姐答应了，不过是做我的。玲珑，你怎么可以这么对待白虎一族的少主呢？大师姐，我这收个仆人不过分吧？又不是真要他当坐骑，当个战仆在身边，打架用得上啊？你看那些什么圣女圣子的，哪个身边没有几个仆人？仆人也不行，咱们星星宗又不是什么邪魔歪道，更不能以势压人，要尊重妖权。对，祖师爷想必也不愿意看到这一幕。你看他老人家贵为仙，都哪怕在面对一个偷猪的小金丹修士时，选择放弃一条生物，都很尊重生命。
前段时间被几个至尊围着，那些至尊各种蹦跶，他老人家也仅仅只出手灭了一人以震慑。那我收个小弟总可以了吧？行，别虐待他就行，一定要当朋友相处。南岭白虎一族白皓月，从今天起誓死追随玲珑大人。白虎族白子月，以愿追随玲珑大人，为奴为婢，端茶送水。妹妹，你这又是何必呢？回大人，子月做这一切，只为在将来白虎一族有难的时候，大人们能出手帮忙一二。实不相瞒，我白虎一族快灭族了，要是没有先出手，那我白虎一族将会几百年后彻底沦为普通小妖。你说什么？你他妈再说一遍！大人，考试真的已经开始了，小的只是个看门的，您别为难我好不好？去，把你们城主叫来，我有话要问。这下糟了，时间错过了。嘿嘿嘿，这可不关我的事啊，是你自己沉迷东黄金，我又不知道你真要来参与这个考试。大人，我们城主现在在养伤。养什么伤？又不是叫他去打架，带我去见他。大皇子，有人要见您。插出去，不是说了我在养伤吗？大皇子，你好大的威风，我亲自到来还不够给你面子。是你？是我。早些年你去历练的时候，被土匪抓去挖矿，要不是我出手灭了那一帮土匪，你才逃了出来。想不到今天已经当上城主了。他不是在被人追杀吗？怎么来这里了？哼，想到你大云帝国在背后对我做的龌龊事，我就一阵难受，想砍了你。亏我当初还救过你。云赤见过清月至尊。你好，我是清仙她老公。我们要去考试，不对，我家老公要去考试，你这边安排一下。月清仙竟然被人拿下了，眼前这哥们是谁？没见过，不知道啊，这多牛逼啊！要不是觉得气氛不对，我都想给你点赞了。这是我的准考证，因为一些原因迟到了，你这边安排一下。好，我现在就办。于长青见过先生，见过清月至尊。当初我等有眼无珠，还望先上海涵。过去的事不提也罢，我想当监天使，有没有问题？先上若当监天使，乃是我大云之福，我等倍感荣幸。那这考试，以先上的实力，不用考试了。您以后就是我大云帝国的监天使。很好，听闻大监天使的权力比肩人皇，可是真的？是的，可跟我比肩，您的一切决定不用过问我。整个大云300城，数百宗门，您说了算，这是大监天令。那就行，别这么拘谨。我叫江辰，有什么大事就去星星宗找我。先生，现在正在进行全国考选，您看要不要亲自把关？毕竟那以后都是您监天院的人，质量上还得您亲自确认。看看吧。好像苏金鱼他们也在考，自己亲自把关也行，不放那几个家伙进来跟自己添乱，就让他们在星星宗好好种地就行。祖师爷要开始享受我的荣华富贵了。二师兄，祖师爷他们都去了这么久了，他们是不是当上监天使就不回来了？不回来就算了，以后星星宗我当宗主，你就是副宗主。那我呢？小月你当长老。喂，那个道士，你有没有兴趣做我的小弟？你们看我干嘛？又不是收仆人。不是，玲珑，这是不是有点欠缺考虑？星星宗不是慈善机构啊，宗门弟子是内门当外门用，外门不当人用的。他走路都不利索，能做个啥？怎么安排他的工作？我这是痛风，和人打架的时候就好了。你就说愿意或者不愿意就行。这里面现在5个人都是我星星宗的人了。意思就是我已经将你看成了不比他们差的人了，你别不识抬举，不然我给你一锤子。行，几位仙长不嫌弃的话，我柳文杰将余生托付给星星宗。这就行了，你以后就是我小弟了。以后受到欺负就报我的名号，玲珑仙子。整个云州有点眼力的人都知道玲珑仙子得罪不得。你竟然就是玲珑仙子，岳玲珑，年纪也都对得上。诸位准备好，这200个棋子快烧完了，可能没这么简单，应该会有个大的要出来了。诸位准备好，这200个棋子快烧完了，可能没这么简单，应该会有个大的要出来了。天罡仙人指，犀牛望玉，白鹤亮指，天马飞过，仙风道人，齐云岭。
大家一起出手。等等，我来控住他，你们再上。乱幻诀，蓝血位。大师姐，就是现在！先上，那位小友的仙兵要是催动，怕是要引来灾难性的后果。您要不要阻止一下？是啊，如今帝国的仙兵正处于苏醒之中，维持了整个仙兵空间的正常运转。如果苏景瑜手中的仙兵再复苏，必然会让两件仙兵打起来，到时候这个仙兵空间必然崩塌。不碍事，不碍事，我那不成器的弟子没本事复苏仙兵。江晨虽然是这般说，但是心里也有些不淡定。他现在也才知道，自己那之前一直都用来烤肉的大戟荒天战戟，竟然真的是仙兵。之前有所怀疑，但是没有依据，一直都觉得应该只是个稍微厉害点的战兵。现在他突然有些后悔跟苏景乐，很后悔的那种。以后为了待遇公平，别的弟子不得找我一人要一件仙兵啊！这让祖师爷我去拿给你们搞。一时间心有不忿的江晨决定，以后多给苏景瑜穿小鞋。要让别的弟子知道仙兵不是那么好的，然后断了念想。那小友虽然天资聪慧，但是要唤醒仙兵，的确不太可能，需要至尊之力才能唤醒。天资聪慧你可别夸了，那只是几个废物，不然我也不至于给他们仙兵防身。还有一种可能，修有仙法，但是我观那仙兵战戟应该加持了2重封印，即便是修有仙法，不到一定的程度，也不能唤醒仙兵。仙法他们的确有，不过如你所见，是有2重封印。不愧是先生对弟子的要求真的苛刻。这样一来，那位小友想唤醒仙兵，就必须努力修行，不日稳定仙道有望。时间不多了，大师兄，我的大锤现在召唤不出来了，我可以暂时把法力转给你，你催动仙兵一击必胜。那就来吧。不好了，先上，他们融合仙法必然能催动仙兵，到那时震天碑真的要自动攻伐了。仙法融合还有这种操作，仙儿，咱们啥时候也融合一下？我想看看有什么效果。压制住时息，便能相安无事。先上，一位至尊要压制仙气，即便借助了别的宝物，也撑不过3息啊！还望您出手。江晨哑然看了看人皇那期待的小眼神后，内心无比复杂。你这也太高看我了吧？但也只能死马当活马医，看看小乾坤界能不能镇压那阵天碑。要是这露馅了，那自己这大件天事估计也就到头了。别说，这么做还真管用，直接让暴动的震天碑安静了下去。倒是小乾坤界之中，老牛一阵怪异，这外面又怎么了？怎么会有仙兵暴动？毫无疑问，那阵天碑是他去压制的。大师姐、大师兄他们一直都这么忙的吗？他俩修有仙法，但苏景瑜是第一次这般全力出手，好吓人的威力！这苏锦瑜怕不是主角吧？不愧是仙上的弟子，这一击恐怕真仙期的强者都扛不住吧？我竟然这么强大的吗？恭喜你们成功通过了第2关的考核，接下来就是最后一关，成功的便能进入监天院，成为监天使。最后一关是什么？先生，实不相瞒，这一次的考试最终的目的是看看这些人能不能修大眼神算这门奇法。最后一关自然是考验能不能在一定的时间内修成大眼神算。那最后一关我来安排吧。这间天院先生说了算。华府六八百里，曾是怪为富饶地。一朝书怀凭空气，午夜朝气妙人气。无父无君无法纪，为非作歹有天比。修得大手接佛力，媳妇一死也就起。那只不测其祸，其旦夕，那黄毛孽畜再回天。小贩不是好得意，不幸后事却成谜。
城机甲送万年雪莲1朵，大云帝国战王送至尊法器1件，大云帝国三皇子送灵石1000万。随着李明白的吆喝，一个又一个的身影以一个绝对尊崇的姿态，小心翼翼地跨入了星星宗那破旧的大门。他们都是云城来的，在知道了星星宗有一位仙之后，就慕名前来拜访拉关系。这其中都是一国非富即贵的存在，山下还排着长长的队伍。这星星宗一草一木皆是大道，你们看看这只鸡，乃是被封印的上古凶禽。不会是有仙的宗门？你看这株黄豆，竟然堪比5级灵药。这算什么？你看那只猪，体内绝对沉水咒，一只上古凶兽，怕是能波及天龙的那种。对，战王，请看那边扶桑古树上面那栖息的可是真皇？没错，那绝对就是上次那差点灭了9州的真皇，没想到真被星星宗收服了。看来那个传言是真的，那次的真皇事件，听闻是被一位仙收服了，我还不信。现在看来，那出手的定是这星星宗的祖师爷了。没错，那个时候我们应该都见过那位祖师爷了。星星宗之内，一群人小声讨论。他们每次只能有10人进来星星宗参观，每个人有半个时辰的时间。李明白对于这一切都麻木了，此刻正在喂猪。当初的几个小猪仔，如今也长大了许多。这位小友，你这猪食我可以尝尝吗？啊！妈的，来生一定要做星星宗的猪，这吃的太好了，竟然都是5级以上的灵药熬煮的。其他几个人也吞了吞口水，这样奢华的猪食，即便人皇大寿的寿宴都不及这个10之1/2，所以三皇子想尝尝，这绝对是一味大药啊！李明白也是第一次遇到这么奇怪的人，这东西是给人吃的吗？你家没饭吃吗？哈哈，三皇子开玩笑，小道友怎么称呼？我叫李明白，星星宗3师姐，平日里负责喂猪养鸡。原来是星星宗的3师姐，失敬，李小友，你修的是什么法？我怎么看不出来小友是什么境界？我啊，还没开始修炼，祖师爷说我资质太差，以后再传我仙法。哈哈，小友谦虚了，我观小友神力天成，应该一拳能灭杀炼气，甚至筑基修士。小友就没有练过什么秘法。另一边，江辰在小乾坤界之中取出了一个他一直好奇的东西，这是登仙图，内含一条仙路，尽头有成仙的契机。既然是要进入我监天院，那自然需要有点资质，能走到那仙路的尽头，才有资格进我监天院。偶帝仙王大人，您老能不能把要求降低一点？这竟然是仙路，传说中的仙路竟然真的存在。那个传闻只要走通之后便能成仙的仙路真的存在。就是岳清仙都两眼放光，呼吸都急促。如果修士是鲤鱼，那这仙路无疑是龙门，跨过去就是蜕变，而且是仙，这就是仙路。一条可以快捷成仙的捷径。这些人的表情是怎么回事？我一直想知道那仙路的尽头到底是什么样的风景，到底能不能真的成仙？但是里面危险很多，我又不敢走，所以我想让他们先试试。众生都在求长生，都在寻仙，都在与天争，与道争，争一个永恒。而仙上这里却是持有这种可以直接成仙的无上宝物，掌控了那传闻中的仙路，也就是仙上了。换个人的话，天将大道雷劫绝对劈死他。这种东西为天地间所不容的，为道所不容的。要不你悄悄让我走这仙路算了，我想成仙，此时立刻马上。乖，这仙路还是得留给年轻人，给后人一点机会。人皇几人本来也有这样的想法，也想踏一次这仙路，但是听闻是留给后人的，那便只能一腔的不甘心，恨不得自己才18岁。老薛，将人都带来这里，仙兵空间之后的考核不用了，直接让那些人来踏这仙路。祖师爷，那天果然是您，您怎么也来了？这不是怕你们几个给我丢脸吗？祖师爷，弟子想你了。我也想你们了。师傅，你没事了？嗨嗨，正经点，你要成仙了？什么成仙？怎么就要成仙了？各位，欢迎来到监天院，最后的考核将是给予你们一次无上造化。我来说吧，来，注入法力，开启仙路，直接开始多好，让他说不得啰嗦老半天。这便是仙路的入口，最后的考核便是踏过这条仙路，走到尽头，里面危险重重，也造化无尽，各位都有个心理准备。这个穿越者拥有一幅登仙图，内含一条仙路，尽头有成仙的契机。他自己不敢去，就准备让这些弟子先去试试。这便是仙路的入口，最后的考核便是踏过这条仙路，走到尽头，里面危险重重，但也造化无尽，各位都有个心理准备。祖师爷，这会死人的吧？当然会了，你以为成仙这么容易的？那我不去了，还是在星星宗打铁安全一点。这种有生命危险的事情，怎么可能去做？我苏锦瑜可是很怕死的。我也是，我选择我师父，才不去什么仙路。
林清远，你去不去？林清远见到江晨的目光，他自己不敢对视，闪躲了一下，低头咬着嘴唇，很明显也不想进去。你们竟然这么怕死！我跟你们说，要不是祖师爷我不方便，早就自己去走走看了，哪里还轮得到你们？南岭妖族，白虎一族白皓月，妲己月见过祖师爷。南岭妖族，石尾天狐一族云公雅，拜见祖师爷。我这是要出生呢，还是等正式进入星星宗再拜呢？你也幸运，你跟人皇云宫天是什么关系？回祖师爷，人皇乃是纯正的人族，而在名字上也只不过是一个巧合。云宫天看着眼前的天狐小公主，沉寂了千年的内心忽然就颤抖了一下，有某个地方仿若被云公雅的那句话撕裂了一下。不过他的情绪掩饰得极好，外人并无察觉。千年之前，一人一狐，一轮月，一段情。云宫，世间不存在的姓，这是两人的秘密。我还以为你们是兄妹，你们三个呢，也不去这仙路吗？回祖师爷，我兄妹二人全听祖师爷的。我也听祖师爷的。那就好，今天就好好调整状态，等明后天就去走那仙路吧。大劫将至，天地间的死寂之气越来越浓郁了。真要是金乌一族的仙人杀下来，的确有点麻烦。我们要不要先去灭了金乌一族？要是在这人间打起来，便是生灵涂炭。不要这么暴力，先看看是什么，不一定是他们，毕竟东皇太一都没和我们计较。也就这时，他体内发出了一声颤鸣，像是某个东西断裂的声音。接着，他的眸子之中出现了不一样的场景。那是真皇御剑古阵横空1万里，那爆发出来的莽荒杀意，一时间便让九州生灵化成血雾。而那古阵中心有一道看不清容貌的人在汲取着万灵精血。此场景，1万生灵的大绝灭，人间成为了地狱。江晨看了都心颤，猛男看了都落泪。原来如此，是有人要炼九州生灵的真血，以这种方式成就仙道。夜晚，月色惨白。另一处花园之中，云公雅跟人皇云宫天相对而坐。人皇私下叫我来，可有什么事要说？小雅，千年不见，你还是这般年轻，而我已经老了。不，您贵为人皇，万万岁不老。成为至尊后，那海量的生命精元加持下，您更加的神武了。倒是我为妖族，修炼很缓慢，如今元婴不成，怕只剩下了2、3年寿元。我会举全国之力让你成为元婴的，你能来找我，不就是为这事吗？您还是这般的自以为是。首先，我没有想过让您帮我什么，而是想凭实力拿到大奸天使的位置，从而庇护我族而已。大云帝国大奸天使暴毙，别人不知道这事，我石尾天狐一族还是知道的。您对外全国选考，不是找奸天使，而是找一个能修大眼神算的人来执掌奸天院。而我现在有了更好的选择，我得以加入了星星宗，那位祖师爷会给我更好的庇护，那是永恒的庇护。云宫天沉默了，他想到千年前那句话，我为人族，纯粹的人族，想到了那个时候的豪言壮志，那个青年为人皇，于乱世之中出力一国，有鸿鹄之志。云公雅已经是那个陌生的云公雅了，他长大了，也有了更好的去处。哇，你跟人皇是旧识啊！我就觉得你们俩这名字有故事，果然被我逮到了，哈哈哈。云公雅脸色一红，完全没有之前那千年老妖的淡然，而是一副小女儿心态。妖本清纯，即便千年过去，身居古地静修的他们也不染尘埃，千年如一日，哪里经得起岳玲珑的这个笑声？小雅，那不是你情人吧？这一定有故事，给我说说你们两人之间的过往呗。惨白的月光下，云公雅还是决定将过往说给岳玲珑听。半个时辰后，岳玲珑才摇头一叹：小雅，以后会有更好的给你，一个小小的人皇而已，过阵子我去把几个圣地的圣子叫来让你挑选。是啊，他为人皇，当初游巡我南岭，而天真的我竟然爱上了这么一个人，这是我那时见过的最优秀的人。那他没碰你吧？这怎么可能？我那时还是小孩呢。这种事即便是现在，他都不敢想。没想到这小玲珑竟然就这般直白的说出来了。那他一定是爱你的，不然不会跟你约定用云公这个姓，更是以云字为国名。是啊，可能吧。这可如何是好？那真皇御剑古阵竟然带来了这样惨烈的后果，竟然有人要借助那真皇御剑古阵另类成仙，即便成仙也非正道，不知道他如何扛下这天谴。江晨想了想，他还是决定将这事给人皇说说，对方最多一个至尊，而他们或许可以阻拦。仙长深夜来访，有什么事要吩咐吗？为一人而食苍生，未知何道？这句话没有任何深意，就是纯粹的提高逼格。但是人皇还是认真的思考了一下，
这想着想着，人皇一阵不安。先生，这说的不是我吧？当初我为了苍生，舍弃了作为妖族的云公雅。要知道那个时候的天下大乱，就是妖族作乱，也有匪徒借机横行世间。而我即便安定了天下，建立大云帝国，短时间也不可能让人们接受一个妖成为一国之母。人皇不知如何作答，只是头上有了汗水，认为江辰这是要敲打的。毕竟现在云公雅是星星宗的人，这位祖师爷绝对很偏袒云公雅。江辰见人皇久久不能回答，反倒有些局促不安。为苍生而舍一人，谓之何道？为苍生而舍一人，这不就是帝王之道吗？云公天看了一眼江辰那深邃的眸子后，瞬间压下了心里的答案。他担心这句话说出去，自己就没了。于是依旧久久不能作答。最迟3天，九州巨灭，人间将是一片地狱。这不是在为云公雅说话吗？干嘛提九州巨灭？不对，竟然严重到了这种地步。青州有人要以真皇御剑古阵将九州大地化成一片恶土，汲取万灵真血，成就仙道。青州难道是那位仙？这个穿越者能预知未来，他看到了有人在汲取九州生灵精血，成就仙道。届时九州大地将化成一片恶土，他把看见的一切告诉了人皇，希望他能去阻止。青州有一位残仙，早些年一直在寻找恢复自身实力的方法。什么？青州有一位残仙？是的，1000年之前，青州那位仙从一片战场归来，仙道受损，四处寻药，但就在折腾了半年后，又突然安静了，完全没有了踪迹。没想到如今又出现。如果真是一位残仙的话，那就没有办法了。江辰走了，他心里沉甸甸的，但是云公天还在思考一句话：为苍生而舍一人，谓之何道？监天院一道门户连接着位置的地方，周边站着一群人。江辰沉思着，以一双深邃的眸子看向仙路。仙路对于江辰来说，完全是一片未知。但是他敢说，即便整个世界毁灭，这仙路也能独立存在。这是仙王都不能干预的一种至高仙道规则。踏过仙路即可成仙，这是多么霸道的法则！只是会经历什么，需要多少时间，完全是未知的。祖师爷，我苏锦瑜不愿成仙，只为与星星宗共存亡。这句话一出，林清远鼻子有些发酸。他知道苏锦瑜修有仙法，能够洞彻很多别人看不到的东西。而此刻苏锦瑜的这句话，无疑在说星星宗即将面临连祖师爷都不一定搞得定的灾祸。星星宗是我苏锦瑜的家，即便神魂俱灭，我也要站着看星星宗一草一木消亡。你都知道了？回祖师爷，弟子昨晚就知道了，整个天域九州即将成为一片恶土。不仅如此，弟子还知道仙界有仙王即将下界而来。是时候该溜了，装逼之旅就此结束。一时间，整个监天院的气氛变得无比凝重。人皇等人死死地盯着苏锦瑜，低估他了。这份本事，圣帝圣子不及其1/1000，至少他们这些至尊都不知道这事。这不愧是能做大师兄的人。你们回星星宗吧，我给你们几张飞鹰遁空符，去看好星星宗的一草一木。飞鹰遁空符能瞬息万里。但是江辰自己用不上，因为他没得法力。这仙路不用去了，有愿意加入监天院的，让人皇定夺就好。我要去跟某位存在对峙去了，他若下界，九州真就毫无生机。师傅，跟我们回星星宗嘛。此刻的岳玲珑完全将自己当成了星星宗的人，而不是那个为了寻求庇护而暂时居住在星星宗的人。去的，那里也是我们以后的家。一位仙王下界，此地非有，传闻上古有2劫，这怕是有一次的灭死。不可考证的那片古史留下了太多的大秘，之后的仙古、上古以及现在的时间节点，或许不过这岁月长河之中的一朵小小的浪花。天域还是太小了，天下3000域，如同3000小世界，一界一日月，2域不同天。我天域这一劫，全看那位星星宗的祖师爷了。人生不过浮游，至尊境还是太渺小了。我观小友神力天成，应该一拳能灭杀炼器，甚至筑基修士。小友就没有练过什么秘法？你们这是不是有点不厚道？你们想套我星星宗的秘法？试试你们。李大海，大爸回来了，还不速来迎接？大师兄，你们是不是已经成为了监天使？这2天来，我们星星宗慕名参观的人太多了，差点都招呼不过来。大海，你还有没有什么遗言啊？大师姐也没有想揍我的意思，你苏锦瑜是什么意思？嘿，大海，你马上就要死了，不说遗言吗？
李大海，对，是我。你好，去门口排队，交1000万灵石就可以进来参观了。你的祖师爷让我把这金乌神火给你。你谁呀？大海，他是你祖师奶，还不跪下行礼？李大海有点懵，仔细一看，这次跟苏锦瑜他们一起回来的，竟然多了好几个人。他是我师傅，你尊重点。这么小个屁孩子都能当师傅了吗？难怪连徒弟都保护不了。岳玲珑是听到了，一时间更加牙痒痒。岳清仙也听到了，毫不在意的笑了笑。谁还不乐意听到自己年轻了？何况还是孩子般的那种年轻。倒是心里默默的记下李大海的这个无理行为。各位，我星星宗封山了，有事的下辈子再来拜。为何封山啊？这还没见到那位祖师爷呢。这排了好久的队，结果连猪食都没有混到一口，这就要封山了。是要封山了，各位该干嘛干嘛去，理明白，把你们收的东西都退给人家。要是以往，半个钢镚都别想从他苏姐姐的手中抠出去。但是现在整个天域都快完蛋了，留这些钱财又何用？苏锦瑜，我跟你拼了！这些都是我凭本事收来的，关你什么事？大海今天听你大师兄的。小月，去做一桌子好菜好饭，宗门有什么做什么，想吃什么就做什么。你好，欢迎你加入星星宗。你好，你好，我叫白子月，我叫尹小月，是你的五师姐。五师姐好。大师姐叫我去做饭了，我去帮忙。大海，仙法难学，你如今拥有了神火，在生命的最后时刻，去将你的九转金丹之指修至完美吧，这样你也就没有遗憾了。你们这一个个都在干嘛？什么叫生命的最后时刻？我还这么年轻，怎么可能会死？难道这星星宗的二师兄要没了吗？这种有仙的宗门，虽无金砖玉瓦般的奢华，却是道运弥天，一草一木皆非凡物。他们说的话绝非开玩笑的样子。李大海认真的看了看林清月，发现他眼中有种以往绝对没有的情绪，有留恋，更多的是某种遗憾。再看看苏锦瑜，比起以往，他正经了许多，真的像极了一个不朽道统的大师兄。而不再是以前那个吊儿郎当的整天想着分家产的人。岳玲珑也安静了许多，没了以往那种精力充沛的活力好动。难道你们这次出去惹到了很厉害的大敌？反正你快去修你的九转金丹之指吧，祖师爷还在，或许没有那么糟糕。星星宗的山下，一群人面面相觑。他们被苏锦瑜赶下来了，而且每一个都是大云帝国的大人物。天地间多了一些道不明的气息，更是有至尊出行。我感觉真有大事要发生。也不知道大剑天使的选考结果如何，有没有找到适合的传人？殿下，这一场没有的剑大未仙，我想我们还是先回去吧，去看看考选的结果。我观这大云帝国气运将尽，人皇那边此刻正需要人来分忧。再等等，如果能见到那位真仙，那我大云帝国即便没有大剑天使，也可长存不朽。数个时辰之后，一轮血液诡异的升起，它就那么突兀的出现在了天的中央，取代了原本的太阳。这一幕让天宇修士震颤，这天地间果然有大事要发生，血月横空，时间规则都紊乱了，这是一个纪元终结的预告吗？星星宗李大海被金乌神火环绕，他的身前一个龙凤丹炉悠悠旋转，在汲取那金乌神火。预料中的危险并没有出现，这缕神火无比的温和，也无比的配合李大海，而其他人则是目光一致的看向了天泉。他们在看那轮血月。师傅，你感知到了什么？岳清仙不语，心里越发的沉重。那血月中，他感知到了有能一瞬间毁灭整个天下的力量，似乎有一个恐怖的身影要从那血月之中降临。如果真有一尊仙王要下界，那么血月就是他降临的门户。凝望他，如凝望最深的大渊，其中能吞噬一切，湮灭一切。大云帝国都城，人皇直接召集了帝国所有大修士，准备迎接这接下来的灾祸。举全国之力，欲与残仙一战。老爷，其他帝国要不要通知一下？如果9件仙兵齐聚，应该能挡得住残仙。只是我们的话，代价太大了。光是启动这封仙古阵，就得赔上这镇天碑，还不知道够不够时间启动。不用，为苍生而舍一人，这一次射的便是我大云帝国封仙古阵。每一次启动都要献祭一件极道仙兵，而且需要很多时间去准备，但是威力也毋庸置疑，能屠仙，这也是大云最后的底蕴。有仙的帝国应该是能站出来为苍生而战的。星星中此刻有金莲朵朵绽放，光雨大片洒落，李大海的头顶有3组金乌展翅而起，驮着一丹炉，诵经声音滚滚，淹没了整个星星宗。那无上生灵跨越千古踏来，
金乌的身形放大，羽翼遮蔽了整个星星宗的上空，无数人的剑阵引领，呈现了一片神秘之地，似在演绎无上大道。浩瀚疆场有生灵问鼎乾坤，屹立大道之巅。那是一颗丹药，他竟然修得仙法，无敌一世。九转金丹大道，这就是极致吗？那会是什么境界？那个生灵是真的要他来，还是一想？青州极道宗的禁地之中，那火山宗主睁开了眸子，金光毕露，丝丝缕缕的仙道气息从禁地之中扩散开来。南地的传承竟然在这人世间！一声钟响，分不清是来自天域的哪一州，他响彻九霄，波纹如时光的浪潮席卷天域，如深秋的寒霜让人背脊发寒。有古老的大能叹息，看向了某个方位，那是天域的一个禁区，天皇中真皇的仙气于今日震响，九州皆颤。你听到了什么？我听到了大势局面，听到了机缘的终结。老头子笑了笑，又为江晨倒了一杯茶，随后化作一缕青烟不见。江晨猛然回过神来，如大梦初醒，发现四周并无什么老头子，也无道观，只有一些破碎的瓦砾，还有半截腐朽的石碑。那之上有一个分辨不出来的古老字符，能将我从小乾坤界之中拘来这里，这是什么恐怖的生灵将我带来这里，又是要干嘛？江晨毫不淡定，看着自己手中还冒着热气的褐色茶水，不由得一阵头皮发麻。这个世界还是太大了，未知的东西很多。他想到恍惚间说的那句话，纪元的终结，大势的巨灭。想了想，江晨一口饮下手中的茶水，他觉得那个未知的生灵不会害他。这一口茶下肚，江晨的身上腾起万千符文，他们如姿态万千的各种飞起。真皇的至高秘法，这是要传我不朽仙经了吗？这个穿越者得知大势即将毁灭，便躲在自己的小乾坤界之中，却不料被一老头拘了出来，还传下无上道法。传我也没用啊，我是个不能修炼的废物。你这古阵真的能抗衡残仙？天虎前辈，今天唤您前来，是想让您见证我大云如何成为不朽皇朝。你这封仙古阵，即便能战残仙，仙王下界，还有九转金丹传承的出世，也会引来各大圣地的血战。到时候这人世间还是不得安宁，恐怕其他大域的生灵也会杀过来。前辈，对于那九转金丹传承的出现，人世间无人敢染指，即便是仙界，我想也没几尊仙敢妄动。至于那要下界的仙王，我等也不必苦恼，已经有人去应对了。即便你说的是真的，那天皇中的阵响也不是时候，意味着真皇的不灭经可能出世了，这世间还得杀伐。真皇都问世了，他的经文随之出世有什么好奇怪的？那月清仙不就得到了处于涅槃之中的真皇了吗？他越来越觉得，这近期所发生的一切都在围绕着那星星宗的祖师爷旋转。这看似一切都是恰巧，但是深思之后让人毛骨悚然，都在与那位祖师爷有因。黄羽剑古阵能吗？宗主，我们是自己人呐！自己人更应该成为我恢复实力的养料啊！极道宗弟子千不存疑。大长老，你快逃吧，我服不了。少废话，活一个算一个。大长老，咱们极道宗是不是完了？到底是得罪什么样的势力，能够一瞬间灭了极道宗？灭了极道宗的不是别人呐，正是我等一直敬仰的宗主。宗主大人一直不曾显露真容，没想到他就是那位残仙。不光是我极道宗，你看看这青州还有生机存在吗？大长老，我们现在还能去哪？我们去一个有仙的地方。在另一个方向，逃到了天域一处禁地之中的太上长老张九基仰天怒吼：残仙，竟然是你！你骗得我们好惨！太上长老，江涛没有声息了。太上长老，藤椅也死了。太上长老，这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极道宗，你们或许是金村的弟子了。太上长老，那残仙是何人？为何攻打我极道宗？不只是极道宗，青州生机全无，能遁走的也是万中无一人。他清楚的知道发生了什么，正是他们宗主发动了真皇羽剑古阵，那1万道恐怖的剑影一瞬间灭了青州众生。张九基这句话让仅剩的7、8个弟子脸色惨白，有人身体抖得根本无法控制。残仙是仙吗？太上长老，我曾看过一卷古籍，记载了一位从某处归来的仙，降临我青州，听闻其仙道受损。您刚才说的是不是他？是他，也是我们那神秘的宗主。是他灭了青州，灭了极道宗，目的怕是要借众生的生命烙印，
去修复他受损的仙道。灭了宗门的竟然是宗主，好狠的心！记住，你们是我极道宗最天才的弟子，一定要活下去。未来，我想看到有人能为极道宗为这青州数万万生灵报仇。太上长老，屠仙谈何容易？有什么不可能的？我辈一生不就是逆天而行吗？连一位仙都吓住你等，还谈什么修仙？说得好，我辈修士该当如此，众生修仙就是逆天而行。此刻7、8双眼睛直勾勾地盯着江辰，江辰只好对着几人笑了笑。特么，一时间跟着热血沸腾，忘记了当下情况了。你是什么人？为何出现在天荒禁区？要知道这个地方来多少人都是死，至尊都不敢涉足。他就是赌这里存在的秘力能够拦住残仙，才选择冒险遁到这个地方。本座江辰，闲来无事来这里逛逛不行吗？是您，那位星星宗的祖师爷，晚辈江小鱼，见过前辈。你认得我？认得，我师父姬恒，曾有幸见过前辈尊容。原来是他，你们随意。江辰此刻想到了上次护送林清月跟苏锦瑜回星星宗的那个元婴高手，既然有人认得自己，那就不用装了。想来他们也不敢突然出手灭了自己。晚辈张九吉见过先上，先上还请出手拯救苍生啊！你们以为我为什么要躲在这进去？不就是为了逃命吗？你们竟然还指望我出手？但是现在要是表现得太逊，那不就被看扁了？不急，一个残仙而已，有人会对付他。这里是禁区，你等不可乱动，最好就待在原地。灭了1周的生灵，道友，这因果你怕是背不对。你要管我？不管你，但本座无敌于世间好多年，想试试仙的手段。或者说想试试这真皇羽剑古阵的威力。话语刚落，一双呈现琉璃之色的大手已经轰然砸落，携带璀璨符文，引动着这天地间的极致力量，砸向了残仙。一击过后，如千座大雨相撞，残仙存在的那个地方渐如浪涛般的起伏，席卷万人，而残仙本身则完全没事。刚才那恐怖的一击被真皇羽剑古阵自动拦下。真皇羽剑古阵果然不一般，溜了溜了。啊！这一幕看傻了刚刚热血上来的云宫天几人，这就没了。前辈，你为何不去拼命？你是大至尊啊喂！大至尊都撼动不了，那真皇羽剑古阵不愧是上古的绝世大阵之一。他本是一位真仙，因1000年前的一场大战受伤逃到了人间。为了恢复实力，他要练9周生命精血。穿越者见到这一幕，都躲在禁区不敢出去。坊间有传闻，天皇中香，可四海太平。人间有很多传说，其中一个便是能镇压一切的天皇钟。真皇在人间乃是祥瑞的象征，他的钟能定四海太平，安山河无恙。前辈，这种万万不可真相，传闻是传闻，现实是现实啊！所谓的定四海太平，那是被真皇之威所设，现在被人敲响，只会再度引来杀戒。如今真皇不在世，其中并不能威慑他人。谁说真皇不在世？不就在我星星宗吗？虽然不是全盛时期。你说的可是上次那只，他被那残仙抽走了诸多部件，算是废了。你也是帮凶吧？这么说来，小红之所以傻了，是因为自身的力量被抽走了，而那抽走的力量正是用来组建那真皇御剑古阵了。星星宗江辰那小茅草屋之前，小红在发呆，他总觉得有什么记忆要苏醒。一旁一直小心翼翼地看着他的尹小月屏住呼吸，他总觉得这小东西要搞大事，因此一直守着小红。我到底是缺失了什么？怎么想不起来了？要是平日里，小月绝对要说祖师爷，你的鸟又傻了。但是此刻，他就是有一种强烈的感觉，这小红真的要搞出什么大事情。禁区之中，一道涟漪扩散而出，震荡9周。这是天皇钟的声音，是江辰敲响的。这一声钟响，远在星星宗的小红鸟一颤，他好熟悉这个钟声，总记得自己曾经听过。而月清仙的怀中，一个蛋在隐隐发光，其上有如锁链般的纹烙在映现而出，似要崩裂了。又是一声钟响，在这种众生皆惧的时间点，像是来自灵魂深处的一次洗涤，让人逐渐忘记了恐惧，有一种宏伟神圣的力量存在。又是一声钟响，从那遥远之地传来，这次钟声，月清仙手上的真皇卵直接碎裂，一个虚影浮现而出，它隐隐有光，形似真皇。怎么是真皇的魂？为何不是肉身？难道这是颗臭蛋？我的魂还不归来！
这涅槃的真皇，竟然神魂与肉身是分开进行的，那大理的只是魂，肉身在星星中。妈了个蛋！哪个圣子竟然爬了我的骨？小凤，你怎么变成这样了？我因涅槃失败，被以神秘之人将神魂封印沉在蛋中，肉身封印在画中。我也答应了成为那人的战宠，但是我的精华部分竟然被人家掏走了，比如重要的真皇之眼、重要的骨与爪，还有雨，这还怎么做真皇？这简直是给真皇一出蒙羞啊！苍穹有战斗，那是仙道级别的战斗，打得血液不止，撕开了大片雾海，飞溅了那星河无光。而人间则是有着一种祥瑞的秘力在流淌，那是属于真皇的信仰之力。世人们对于这传说之中的仙道真皇的信仰，竟有如此浓郁的信仰之力，这恐怕是对于天皇钟的信仰，而不是真皇本身。人们都传言，天皇钟响，则四海太平。残仙出，法相应照诸天，众生皆拜。我曾看大势沉浮，曾踏星河亿万里，曾看数十个太阳的起落。能与仙一战，是我的荣幸。天火至尊，我等与你同行。若不是，我无法提前一步回归到如今的状态。可愿做我的使者？我背生于天地之间，从万族林立的荒古刹来，崛起于当世，哪有再度沦为食物的道理？你不过一残仙，一个失败者而已，不过那片战场的一个失败者，坠落人间而已。我要苍穹，要为这苍生国一个榜样。蝼蚁而已。封仙大阵还没好吗？马上就好。诸位如今只能献祭我等修为，才能加快大阵运转。为云州数万万生灵，我等愿意舍弃自身，献祭。残仙抬手打出了一片木叶，木叶悠悠旋转，看似轻柔，但是那其上的威力足以抹杀数十个至尊。那所谓的封仙古阵根本不能进残仙的身，便被那真皇御剑古阵给抹去了，这根本不是一个力量级别的。我为人皇，为苍生而舍一人，我知道自己不敌，也没想过要打赢。我要做的是一个态度，用实际的行动来证明自己做过了，来证明这个大云值得那位仙关注，这大云值得那位仙驻足，这是有事真赶上的大云。至尊之身在仙的手中若如婴儿，有剑光横空，是铁剑至尊在倾尽毕生所学展出的一个，却不过展出短短数十丈，便被那真皇御剑古阵的剑意所磨灭。天火至尊意在出，纯白色的火焰席卷天幕，依旧是在接触那真皇御剑古阵的瞬间湮灭得干干净净。这一幕让人绝望，仙威不可抵挡。我曾看大势沉浮，曾踏星河亿万里，曾看数十个太阳的起落，区区几个蝼蚁，怎敢阻拦我的归来？是谁在装逼啊？装的连我这个大至尊都差点要换个世界生活了。一个受伤的仙在凡间为非作歹，大装特装，殊不知很快他就要倒霉了。是谁在装逼啊？装的连我这个大至尊都差点要换个世界生活了。但我想想怎么受了这股阵，我头有点痛。啊，你还没想起来的呀？那我们来这里干嘛？只想起来一丢丢，一丢丢。不愧是真皇，菇都被扒了，竟然没死；真皇之人都被掏掉了，还没死。小红，我怎么觉得你有点不靠谱？一会他出手了，我们可就玩完了。我又没说我一定能对付这大阵啊，是你硬拉着我来的。只是一位大至尊啊，我还不能在你面前装。可以装，你当然可以装了，你多厉害呀！您可不可以当我没说过？我想起来了，重来。这个时候，天皇禁区，一口大钟轰鸣，其上日月星辰环绕，大到涟漪一圈又一圈的扩散。天皇钟此刻在震动，随后拔地而起，直通天穹。大钟不断放大，大有胜过残仙法身之感。大钟内可见朦胧一片，宛若一个出城的大世界。而钟题上，日月星辰构建变幻不定，在阐述一部无上仙经。怎样？这句话落，这天直接裂开了。大钟以镇压一界之威，携带无上仙道符文，轰然砸落到那无尽的剑意汪洋之中，溅起剑意的浪涛千万丈，触及虚空，虚空崩碎，恐怖的雷霆大的仙意在四处游荡。这一击震得漫天星辰都偏离了原来的轨迹。就是你取了我的骨，掏我的火，你给也死。这小东西还真能控制天皇钟，那可是仙王法器呀！这是怎么做到的？难道他还能恢复全盛时期不成？哼，是你比我的。残仙愤怒，无边剑意倾泻而出，他要继续汲取生灵的生命精粹来维持自己的道果不裂。但是那无穷的剑意还没完全形成，便被一只大手给抹去了。是谁？
我曾见天地开辟，也得见日月出城。本座乃六道仙王。六道仙王，那座城的主人。正是这人，我保你有意见。千年之前，他曾去过一座城，那也是一片战场。在那里战死的人不会真的死亡，而是付出一些代价后，随即被传送到诸天万界。而他正是那时来到了这人间。真皇羽剑不振，你还玩得不熟练，连我的一击都扛不住，也只能欺负一下别人。仙王都来了，这时间怎么能够承载得住仙王？之前星星宗那位先生说他去对峙这位即将下界的仙王，但是此刻这位仙王出现，是不是意味着那位先生败了？这里的风吹着有点冷啊。先让我去寻些柴火，给您生个火。如此甚好。前辈好手段，唯我又霸气。呵呵，小姑娘，我来这一届有2件事：第一，找个徒弟传我衣钵；第二，拿回9转金丹传承。您找什么徒弟我没意见，但是9转金丹传承您不能动。哦，这天地间还有我6道动不得的东西。星星宗的一切你都动不得。6道仙王扫了一眼那9转金丹传承降临之地，一时间眼睛都亮了。星星宗，好一个星星宗，竟然出现了这么多好苗子。死哪去了都？说了跟仙王对峙，人家仙王现在都出现了，还不来？我改变主意了，我可以不拿回9转金丹传承，但是我要收3个徒弟。说话间，6道仙王大手一挥，苏锦瑜跟还在领悟9转金丹玄妙的李大海出现在了他的身边。小姑娘，加上你，刚好3个，跟我走。你们3个就是我以后的关门弟子，带你们吃香的喝辣的，驰骋仙境。这一次收获真的太大了，那修9转金丹直指的，竟然也是个好苗子，底子太好，成长起来完全碾压诸天弟子。妈的，那么多人看着，自己的弟子要是就这么被掳走了，我以后还怎么见人？不知道是不是一时热血，江晨竟然无惧了，踏着小乾坤戒就冲到了6道仙王的面前。我去你大爷的！你他妈敢动老子的人！这个穿越者苟了上千年，今天终于硬气了一回，因为有人要抢走他星星宗的弟子。他怕传出去以后没脸在这方世界待下去，所以即便对面是一位仙王，他也不惧。你他妈谁啊？哪根葱？不知道这里是我的地盘？这位也好生忙，他没看见刚刚的战斗吗？先生，他可是仙王啊，你怎敢？连6道仙王都懵了，他仔仔细细地盯着江晨看，确定不认识，又看了看他脚下的小乾坤戒。到了他这种境界，小乾坤戒这种东西怎么逃得过他的法眼？甚至里面的一草一木他都能看见。兄弟，好久不见。是你，你怎么在这里？嘘，别出声，别打扰你大哥，他在画板，欲破开王境。他怎么也没有想到，就因为感应到属于他们仙人居的9转金丹仙法遗落在外，越来收回，就遇到了华凡的大哥。既然是在华凡，那就意味着是不认识他的。原来是阁下的弟子。师姐，我就说这人间怎么会突然有这么好的苗子？原来是在下唐突了，哈哈哈！知道就好，人间也照的，你给爷滚！好嘞，那得罪。这仙王就这么走了，不收徒了，不要9转金丹传承了。你敢信我骂跑了一位仙王？这老牛逼了，我这么厉害的骂。先生，想不到您竟然在仙王之上。好像他认识你，你不认识他，而且好像跟你很熟，说是来拿回9转金丹传承，说不定是你故人。在仙界认识的人太多了，不知道这是哪一个了。这就是完整的9转金丹大道吗？果然玄妙直达仙道。大海，你感觉怎么样？我感觉很好啊，就是风有点大。下落这么快，风当然大了，我御剑都追不上你了。救命啊！我这是在哪？江晨驾驭小乾坤戒接住了李大海。对于这个弟子，他是怎么看都满意。不，现在看苏锦瑜也很满意，毕竟这是仙王殿命要的弟子啊，说明天资绝对举世无双，难怪自己随便给的功法都能修成，难怪随便画一道剑痕都能领悟仙法。他现在改变想法了，这星星宗还得经营下去，而苏锦瑜他们就是底牌，养好了，平推世间一切敌不是问题。那个时候就不用辛辛苦苦的在外人面前装了，可以正大光明的承认自己是废物。至于月清仙，那肯定连哄带骗的给自己生个娃，这也是那位仙王点名要的无上天才，造化神体，前途无量。不错，没有辜负祖师爷的期望。回祖师爷，我李大海一定认真修行，认真种地。很好，快回去种地吧，没你事了这里。祖师爷，那我也告退了。我也回去了，你们聊你们的。
我就知道你没这么容易死。那个谁还不还我的股？已经被打崩了。什么？我的真皇之眼里也崩了，先王出手，你还指望能剩下什么？谁叫你没有恢复到仙王境界？只是真仙的骨能扛得住仙王，你这死鸟要是再强一点，我也不至于被打崩，至少能有一战之力啊！我去你大爷的，个人菜地扣脚，还怪我？为何没了刚才的威力了？刚才你能使用的是天皇中本身存在的力量，都被你用完了。以后在你恢复之前，就当个铃铛挂着吧。自己神魂与肉身融合，不是应该回归到最强的状态吗？为什么自己的真皇之眼跟那身作为力量源泉的宝骨没有回来？实际上，你这小钟不差，再自动汲取天地间的灵气，存上100-200年的话，还是能一击打崩一位仙的。前辈，还请救我！救你？你觉得有可能？你灭了一州，这么重的罪孽，谁人会救你？天火至尊，有时间可以来我星星宗，我给你造化。多谢前辈。云宫天，为苍生21人，你做到了，此举我很满意。大剑天使的位置，我暂时愿意担任，有事来星星宗找我。你说的是真的？真的有人捡到一只小猫咪，那竟然是你白虎一族的弟子。解决残县的事情后，江辰回到星星宗，又过上了悠哉悠哉的生活。老祖，弟子绝不骗您。不仅如此，南陵许多妖族都在这7日之间诞生了血脉纯度几乎赶上了先祖的后辈。还有水城一个卖菜的老妇，70多岁了，竟然怀了一子。那晚金光璀璨了9周，有神秘诵经声震荡天地，许多大能都得听，而且都找到了源头。现在水城都被至尊大能给踩烂了。不好了，祖师爷出大事了！什么大事？那的仙王又回来收你为徒了？不是，是山下那小村子，您知道吧？有一家的老母猪竟然诞下了一只会说话的小猪仔。诞下了就诞下了呗，你还要给人家塞回去啊？不是的，祖师爷，那小猪仔一大早就来咱们宗门认亲了，现在还跟苏锦瑜闹呢，哭着喊着叫他爹。这苏锦瑜莫非是干了什么人神共愤的事？爸爸，爹，你怎么不认我呢？都说了，我特么不是你爹，你这猪妖再胡言乱语，我杀了你！你就是我爹，你休想赖账！你可以不抚养我，但我要1000万灵石自力更生。你若不给，我到外面四处去说，你生了我又不管我。大师兄，我猪圈里这么多猪，还都是未出阁的黄花猪，你怎么还到外面去胡搞瞎搞啊？你懂什么？家花哪有眼花香啊？苏锦瑜，这小猪仔一上门就说他是你儿子，你到底干了什么？他妈妈是谁？这真是你儿子？哎呦，祖师爷，您怎么也怀疑我？这就一只成精的猪妖，多半是来碰瓷的。要不是我观他体内有无比精纯的大妖血脉，我早就宰了他了。哎呦，祖师爷，你也来了！苏锦瑜他真是我爹，您老可得给我做主啊！怎么回事？你母亲是谁？是这样的，祖师爷，在1个月黑风高的夜晚，我母亲躺在猪圈里，而我还在娘胎里的时候，曾被苏锦瑜修仙法的无上玄妙星光沐浴过，入了道基。苏锦瑜就是我爹，他对我有再造之恩。原来是这么回事，你特么早说清楚不就完事了吗？那我也不是你爹啊，就是一个造化之恩，你特么也乱认亲，要不是拿捏不准你，绝对把你前辈子的屎都打出来。既然对你有再造之恩，那你日后有所成就后再来报恩吧。我特么是来要灵石的，不是来报恩的。这猪妖有点拿捏不准他的心思，暂时还是不要留在宗门的好，万一哪一天发狂，将宗门除了个干净呢。小猪仔知道不能在星星宗讨到好处了，因此也便乖乖离去了。一旁的白皓月身躯微微颤抖，白子月跟天狐公主也好不到哪里去。他们之所以有这副样子，完全是因为那小猪仔的血脉对他们造成了绝对的压制。见那小猪仔如见无上妖帝，这个老祖竟然连有这种恐怖血脉的猪妖都不要，要不是月玲珑，自己恐怕连见这位老祖都做不到，更别说进入星星宗。这世界有点看不懂了，如果之前白皓月说的是真的，那恐怕一个天翻地覆的大时代即将到来，不管是仙王下界带来的后果，还是因为残仙屠世达到反哺苍生的结果。也就这时，极远的天边，一根藤蔓蔓延万里，冲破云层，绽放仙光，圣洁祥和。藤蔓之上，天门大开，隐约可见一片浩瀚的大世界，瑰丽万象，风景旖旎，光彩耀目。仙界之门开了，难道有人飞升？他话语刚落，便有缥缈仙音垂落时间，如有仙子抚琴般的轻柔，让人赏心悦目，心神空明。
仙运，有人成仙时才会出现的无上机缘。若有人能抓住这一缕仙运，必将受用无穷。又过了片刻，缥缈仙音消失，有仙道经文应试，洋洋洒洒数十万古经文映照在苍穹，铺天盖地。同时，有一道身影徐徐升空，白衣飘飘，看不出男女。他在接近那天门，欲进入其中。百日飞升，这个世界竟然真有人成仙了。这个穿越者身上毫无修为，却是万人敬仰的星星宗祖师爷。他曾经也有一个修仙的梦，可是系统告诉他不能修炼。今日看到有人白日飞升，他心里又燃起了希望。作为穿越者，本应该是主角的自己，却还要靠唬人苟活，好不公平！快看，有人要对那飞升之人出手！谁这么大胆子，竟然敢对一位飞升的先出手？不怕被秋后算账吗？没人有这个胆子，在渡飞升节时出手还能理解，他们是在争夺造化。天门之下，除了那飞升之人，还有十几道身影遥遥吊在他身后。随着那飞升之人与天门的距离越来越近，有两件器物开始在那天门之外显化而出。一物为一卷轴，金光璀璨；一物为一竹笛，虚幻不定。飞升成仙，天降造化，一为仙金，二为仙兵。但是这不是飞升之人的奖励，这是回馈这一届的奖励，有缘者得知，或者说有实力的人得知。想不到昔日里缥缈不可触摸的飞升造化，如今却是这般直接应手而出。要不是之前我被经过一组暗算，我或许早就成仙了。祖师爷，您之前飞升时可有仙兵？我特么那是假的飞升，哪有什么仙兵不仙兵的？又是半个时辰过去，飞升之人已入天门，但是那留下的仙兵跟竹筒却引发了一次血战，数十位至尊血批都想要得到。难道自己是穿越时间提前了？这才是自己应该到来的时间，自己的主角光环会在这一时绽放。当晚，江辰召集了星星宗的数人于坠星崖会谈。我要出去云游一番，你们看好星星宗。我不在的这段时间里，你们把种地、养猪、打铁、书画这些做好。尹小月捏着一个小拳头，里面是他之前捡的2只小肥虫。他真的很喜欢那2个肉嘟嘟的小东西，一直都不曾扔掉。此刻他眼睛有点红红的，就差哭出来了。祖师爷，那你什么时候回来？不知道，你倒是要好好写字，台上忘情就别去琢磨了。回来后我给你更好的。青仙，我不在的这段时间，星星宗的安危就拜托你了。我会的，你要平安归来。江辰看了看低着头的尹小月，当初要不是这小丫头，他早溜了。小月，这2朵花名为双生，你拿去好好感悟，若能沟通其中的气灵，将是一桩大造化。这双生也是他一次系统任务的奖励。说什么蕴含诸天造化，没有气灵，乃是仙王级别的法器。但是江辰不相信，因为从没沟通到过什么气灵。小月不哭了，祖师爷还会回来的。祖师爷，这是我前些日子收的拜礼，有几千万灵石，还有一些丹药，您下山或许能用上。我不是让你退给人家了吗？是退了一点，我没你那么了不起，没你清高，这是我凭本事收来的，你没权替我做主。你想干嘛？现在我也是修有仙法的人，不可能像以前那样被你欺负了。李明白你是何的修炼法，我已经想到了，等我回来传给你。多谢祖师爷。走了。恭送祖师爷。恭送祖师爷。恭送祖师爷。祖师爷，这一次云游您选择去哪里？你真打算跟着我？当然，作为主人的战宠，愿为主人上刀山下火海。那若是我告诉你，其实我没有修为，只是个废人呢？即便主人没有修为，我小红也会死心塌地的跟着主人，绝无二心。我拿真皇一出的名义担保。小红眼珠子转了转，他觉得这一定是江辰在试探他。你是个废物，你待御空而行；你是个废物，你能后退千王，你真把我当哈子？那好，你发誓，用你真皇一族的烙印发誓，刻在骨子里的那种。若有一天你起了一心，立即元神自爆的那种。小红愣了一下，这位大人好像有点不对劲。用得着这么狠的吗？我即便恢复了巅峰实力，还敢跟你叫板不成？他觉得这是江辰第2次试探他，于是谨慎地发了大道誓言，引来阵阵诡秘的符文。终于骗到手了。主人，远方那落雷是怎么回事？中秋快乐，祝你有家人陪伴，有爱人陪伴。过中秋，看那月亮里的那棵桂花树，花香飘飘，飘来了你的祝福。这个少年祖上与云宗一位长老有恩，那长老赐下一根香，允诺若有人点燃，将赐他仙缘。这时江辰正好路过，看到了这一幕，
县长，我是白家后人白小纯，这次点燃此香是有一事相求。他显然把江晨当成是云宗的长老了。对于凡人来说，但凡是个会飞的修士，在他们眼中都是仙人。这剧情我好像在哪里看到过。小伙点燃香后，过一会就有一位仙人来接他去宗门，从此踏上修仙路，开启逆袭人生。这不是妥妥的主角剧本吗？你有何所求？县长，家中父亲病重，无钱医治，特求仙长赐一仙药。仙药没问题，拿去。江晨爽快地将7、8颗上品丹药扔给了少年。本座与你白家两清了，你快回去救治你父亲吧。多谢县长。少年拿到丹药，大喜过望，连连道谢，飞奔回家。香还在燃烧，而江晨则是落到地上，期待起来。小红被秀得一脸懵逼，这是什么操作？主人竟然还有这么一段凡缘，难怪会出来云游。对了，从今天起别叫我主人，叫我江哥。差不多1个时辰过去，江晨都等得快放弃，主要是那香快燃尽了。特么，这仙人是不是打算不认账不来了？我乃云宗雪峰峰主雪玉童，你就是白家后人。对，晚辈白小纯见过仙长。唤我前来，有何事相求？我欲进入贵宗学仙问道。100年前我在外游历，身负重伤，你白家祖上有恩于我，此刻我便答应你的请求，也算了这个凡缘。江晨装模作样的摇摇摆摆的踩在雪玉童的飞剑上，双手不老实的搂着雪玉童那柔软光滑的腰肢，惹来雪玉童一阵不满。自己走上去。你特么就是这么对待你恩人后人的，不就是搂了你一晚上吗？用得着比我穿小鞋？江晨抬头，那是天梯数万阶，直达云端，上面是岛屿12座，那便是云宗12峰。这是凡人能走到顶的。江哥，咱们这是在玩啥子？扮猪吃老虎吗？问道修仙啊，还能干嘛？你来一个小小的宗门，问道修仙，问什么道？你确定不是来泡妹子的？做完搂舒服了没有？就是问到修仙而来的。我都说了，我是一凡人，一介废物，但愿这云宗应该没人认识我吧。你就是白小纯？正是，白小纯见过仙子。怎么是个男的？雪峰不是不收男弟子吗？这是什么鬼？确定没搞错？我是雪峰首席弟子凤怀一，以后就是你的大师姐，你跟我来。说话间，少女御剑而下，带着江晨冲向云端。面对这个15、16岁的小丫头，江晨倒是很老实，这种黄毛小丫头一般都不是自己的菜。小红鸟立马变成一副傻傻的样子，紧紧地站在江晨肩头。这回完蛋了，这真的是来问道修仙的。小师弟，咱们雪峰是云宗12峰之中主修5行术法的一峰，这一峰皆是女弟子，问就是峰主不收男弟子，同时也是人最少的一峰。都是女弟子。师尊，人带来了，你下去吧。白小纯，你进来。凤怀一退去，江晨走进了庭院中。别说这话香真好闻，以后一定要带些回星星宗重起来。你已经错过了年纪，你确定要修仙吗？弟子确定。我可以给你财富，很多很多财富，足够你在凡尘间用几百年。弟子不要财富，一心只想修仙问道。你确定不要财富？想拿这个来考验老干部，门都没有。李大海抵我的储物皆有0几千万呢。薛玉彤自己定的规矩，他这一封不收男弟子。现在想着的就是怎么打发了江晨，他甚至都后悔昨晚带他来宗门了。这是用来探测资质的珠子，你滴一滴写上去，看看你资质如何。弟子见过大长老。我问你，刚才你带去的，你可知是什么人？回大长老，那是我师尊破例收的弟子，名叫白小纯。这绝对就是那位了，他来干嘛？这个星星宗的老祖竟冒充小白来这个大宗门学仙问道，殊不知眼前之人早已下定决心要打发他离开了。这是用来探测资质的珠子，你滴一滴写上去。怎么一点资质都没有？即便是一头猪的血，都应该有反应才对。你是我雪域同见过资质最差的凡人了。这还是不行吗？怎么还是和1000年之前一样？仙长，有没有可能是我资质已经超出了你这灵珠能够探测的范围？哼，超出了灵珠能够探测的范围。好好好，既然你不死心，怎么都要修仙，那就修吧。雪峰这阵子刚好缺一个做饭的，相关规矩有人会告诉你，你下去吧。让我给你做饭，你就是这么对待你恩人后人的。还好姓白的那小子没来，来了不天天给人当牛马。江晨刚想取出小乾坤戒御空而去，便见一道身影满头落汗的到来，这是已经吓破了胆的云幻音。他确定这是那位星星宗的祖师爷后，又见雪玉彤的态度，直接吓破了胆。见过大长老，你要学什么法？大长老竟然这般说话，这语气好像十分的没有底气啊，怎么回事？我要学长生之法。玉彤，
你没听到吗？还不把你雪峰的绝学拿出来！大长老，他说什么就是什么，我的话不管用了。这是宗门的修炼法，以及雪峰唯一地级术法，你拿去修炼吧。有不懂的去问你大师姐。从现在起，你就是我雪峰弟子，住处也找你大师姐安排。这些话说出来，雪玉心里无比难受。他真的不能理解，为什么大长老会亲自前来为这个没有资质的青年说话。快去修炼吧，宗门心经以及雪峰立足之法都给你了，学完之后就去其他峰学。这都一大把年纪了，荣华富贵一生不好吗？修什么仙？等找个试炼的机会，把这白小纯弄死算了，看着就心烦。要不是云幻音在这里，雪玉彤发誓一定要当场弄死江辰。大长老，这白小纯一点资质都没有，我云宗传承序列才能修的经文，就这么给他了。要知道我雪峰的那地级功法，就连凤华一都还没资格修。玉彤，你也是我看着长大的啊！云幻音是他师尊，此刻雪玉彤已经感知到事情的严重性。你是我看着长大的，这句话云幻音很少说，但是说一次，他雪玉彤就少一个师兄弟。这一次他是真的感觉到了这位大长老要杀了他。那位是星星宗的祖师爷，我不知道你跟他是怎么产生交集的，我只能告诉你的是，7、8天前那位仙王下界收徒，就是被他2句话吓退的。他肩上的那只小红鸟，就是前阵子闹得人心惶惶的真皇。你层次还低，这一次我不怪你，往后好自为之。望师尊明示。他既然是前来修仙问道，那你就当他是来修仙问道好了。至于他有什么其他目的，一定不要去揣测。这位行走世间的仙王一定会给这个世界带来巨变，但是有一点可以确定，我们惹不起他。这种层次，他的任何行为都不是我等能够去琢磨的，懂了吗？弟子知道了。师姐，早上好。你多大了？你手腕那么大。凤华一觉得这是不是哪里出问题了，一阵不明所以，看了看自己的手腕，洁白如玉，但是没看到有数字啊。难道我这个尺寸在修仙界还很小了？为什么他一点反应都没有？算了，你不说我能理解你，毕竟这么大把年纪才来修仙，的确有点难以启齿。我们宗门收的弟子一般都是7、8岁，比如师姐我就是7岁入的宗门，在雪峰已经8年了，如今筑基中期。我的乖乖，搞了半天你问的是年纪啊，而且你是不是太单纯过头了？现在都没反应过来，叔叔说的大小不是跟你一个频道。跟宗门的小豆芽鉴定完毕，不知道岳玲珑有没有这般单纯？都是一样的年纪，我觉得岳玲珑可以把大卡车开得飞起。毕竟当初那吊坠就是岳玲珑送给他的，而目的就是给他师尊找个有实力的老登。说起吊坠，江辰取出了青叶耳坠，在手中有种温润之感。这次出来匆忙，都忘了还岳清仙。这死江辰竟然去元宗了，去元宗干嘛？我也要去元宗玩，万一江辰目的不纯是去泡妞呢？自己这个先后一定要去叮嘱，当然能不被发现最好。祖师奶，你也走了，要是有人打上门来怎么办啊？小师弟，从今天起，师兄有个重要的任务交给你。重要的任务？难道要传我炼丹之道？后山那一块，我打算作为一个种植各种瓜果的地方，你去松地。种地？你没听错，咱们星星宗可以不修炼，但是不能不种地。沃特玛一个白虎族的少主，未来的族长，种地这种事是我干的。小师弟，我知道你可能不相信，但这就是我星星宗的特殊修炼方式。你看你大师兄一大早就在打铁。白皓月看了看汗如雨下的苏锦瑜，他已经沿着西光打铁打了半个时辰了。而苏锦瑜的旁边，岳玲珑看得津津有味，时不时将目光偷偷移向苏锦瑜那结实的胸肌上。一开始白皓月还以为那岳玲珑师姐多少有点不正经，是缠人家苏锦瑜的身子，现在仔细的看了看苏锦瑜断铁的手法，发现那其中另有玄妙。看到了吧，种地的时候要好好感悟。小师妹来宗门这么久了，也是时候教你一些真本事了。三师姐，你修的是什么仙法？我修的是母猪的产后护理，也叫御兽心经，能提高猪肉的品质。我养出来的猪肉在山下的水城是千金难求。这些猪竟然拥有上古修兽的血脉，比起我天狐一族也不遑多让。今天我就教你怎么喂养它们。子月，你在家会做饭吗？我不会，这样可不行。大师姐说过，女孩子洗衣做饭要从小培养，不然以后嫁不出去。那师姐你教我吧。好。喂，那个道士，你是什么修为？
我不知道，粉丝他们说我可能是个满六的。啊，满六是个什么境界？大师姐，其他人呢？怎么一个都不见？都外出历练了？都在封顶洞府之中修炼呢。掌门说，璀璨大势将至，大道松动，即便是南岭妖族身上的仙境都松动了。很多本来奄奄一息寿元将近的大妖，都突然多出了很多寿元。这个时代一定会角逐出一个主角，要是不努力修行，一定会被时代淘汰。原来如此，不愧是大宗门，竟然有专门的修炼洞府。那我的洞府呢？你没有。为什么？你要的话，我就有资格给你一个。你等下去随便挑，回来告诉我你满意的就行。我这2天都在你隔壁，不去山顶洞府修行。这大师姐人还是挺好啊，人心好。那冰冷师尊都没有允许的事，他竟然自作主张的答应了。师弟，你什么资质？师尊竟然将我雪峰的绝学交给了你。哈哈，师姐，我要修行了，男女授受不亲。你一个女孩子家的，在我房间多不好。人漂亮单纯，心也好，这没错。但是你说资质什么的，就有点膈应我了，你知不知道？难道我要告诉你我走后门进来的？江辰正儿八经的盘膝而坐，缓缓摊开其中一个卷轴，这就是云宗的立足修炼法。云海心经前半部，聚气化云为炼器，聚于化雨为筑基，聚于成海为金丹。至于后续，只能是由一位太上长老亲传。这是防止修炼法遗落在外的一种措施。对了，大师姐，一般弟子多久感应到灵气才算合格？1天。凤怀一有些小幽怨地说道，同时从窗户扔进去一瓶丹药。1天是最低标准，我当初感知灵气的时候就一炷香。聚气丹，帮助感知灵气的丹药，这大师姐怪好的嘞。这种卸下伪装后被别人关心的感觉真好。以往都是以一个绝世高人大仙王的身份出现，从今往后哥也算个主角了。人人都能修的修炼法，一本属于凡间的修炼法，我不信我还不能修炼。一天又一天，一夜又一夜，在江辰即将饿晕的那一刹那，猛然反应过来，我他妈的真的是废物。书是看懂了，但怎么去感受这空气中的灵气呢？怎么引灵气入体，开辟气海，从而开始聚气化云呢？打开第2个卷轴，养剑诀3个大字呈现出来。这是术法系啊，为什么核心绝学会是与剑有关？继续看，江辰懂了，原来这所谓的养剑是以5行术法驱养，以各种天材地宝驱养。说白了就是要先学会各色各样的术法，然后将其喂养自己的剑。他吃的术法越多，魔抗越高，吃的天材地宝越多，物抗越高，攻击力越高，到了最后就是无往不摧，无坚不破。不知道过了多久，江辰的身体内传出了各种轰鸣，有一金色的雾气在逐渐成长，金光直接映照了出来，看得窗外准备去峰顶修行的凤怀一十分不解。这就是我雪峰的压箱底绝学吗？他不学术法就学会了。这个小萝莉居然把这个宗门的长老跟太上长老统统都揍了一遍，一个个颤颤巍巍，连个屁都不敢放。你们给了江辰养剑诀，就拿个破修炼法糊弄我？仙后，我们也不知道您来我们这小破地方啊。哼，还有什么厉害的功法没？给我一个。有，这是浴火真诀，您拿好。这还差不多。师尊，弟子修成了养剑诀，但是有一事不明。天哪，谁来救救我呀？这位仙王演戏演上瘾了。他以为他的身份那云幻音没有传开，于是此刻面对着雪峰封主，还是无比的恭敬。你有什么不明？是这样的，弟子修成了养剑诀，但是放回体内就会自动吸我的血，这是不是正常现象？面对江辰的疑问，徐玉彤完全不知道作何回答，因为根本没人出现过这种样子。没事的，吸着吸着你就习惯了。这个师尊笑起来真好看。这他妈算什么事啊？就因为自己体内没有灵气，就吸自己的血。跟着我，你委屈了，吃不到香喷喷的灵力，也没有什么术法喂养你，但是以后一定会为你寻得天材地宝，从今往后就叫你学剑。云宗白气峰有一青年睁开了眸子，他的眼中竟有时光的痕迹流过。一叶落耳之秋，师尊，弟子练成了。很好，川川，一叶知秋涉及了时间领域，你能领悟，前途可期。这个时候，师尊不应该是欣喜若狂的来我身边夸我好大吗？我怎么觉得师尊的声音有些虚弱？这位峰主夸别人的时候，总喜欢说好大儿，你终于通人性，所以这成了他们这一峰的传统。师尊，你没事吧？没事，昨晚行宫出了岔子，身体有点不适。你如今筑基后期，又修成一叶知秋，金丹之下再无敌手，即便是遇到圣子一列不是天骄，也有一战之力。你再熟练一下，下个月你有一个很重要的任务要去做。师尊，我其实想说，你能不能夸我一句好大儿？好大儿，早点休息吧。师尊，为什么别人家的洞府都在山顶，可以俯瞰整个云宗？
而咱们百气峰的洞府就在山腰。好大儿，那是因为当年建设宗门的时候，到咱们最后一封的时候，资金不够了。宗主，天穹秘境可能藏不住了。哎，那位突然来到我云宗，应该就是对天穹秘境产生了兴趣。既然藏不住，那就打开吧。苏锦瑜，你的太初炼气法修到了什么地步了？还是炼气10层。几天前，我在水城击败了一位金丹后期的剑修，但是我依然不能筑基。可以了，进入了秘境，应该有自保之力。你呢，大海？我就已炼丹师，你问我干嘛？我这筑基不筑基有啥区别？不愧是大师姐，炼气9层都能踢飞自己，即便如今筑基了，依然挡不住。这炼丹师战斗力太弱了吧？天穹秘境，我们得进。传闻是不死鸟一族的栖息地，一定有许多宝物。我星星宗需要一些底蕴，往后我们修为都强大了，修炼资源的消耗将是海量的。大师姐，我没修炼，只是力气大，别看我。李明白害怕林清远也给他来一脚。刚才李大海被踢飞的时候，他清楚地看到李大海嘴角都落下了。我决定了，小月跟子月看家，其他人跟我去秘境。这个机缘我们不能错过，该去磨练一下自己了。我一个炼丹的也用得着跟你们这些莽夫去厮杀？就在这个时候，一道长虹落到星星宗。跟我走，去抢机缘。是祖师奶回来了。天穹秘境瓜分凶险，就苏锦瑜和岳玲珑去就行了。为什么我不能去？我能斩金丹。实际上，也就是带你们去看看世面，那将会是至尊跟大能的战场，没点绑定手段，去了也是玩死。这威亚还是炼气9层的修士该有的攻杀能力吗？若是激战，或许真的能与金丹一战。好，那你也去。这一城太过危险，天穹秘境跟最近出现的一些小秘境不同，变数很多。放心去吧，我在星星宗为你们祈福。自己这筑基跟个假的一样，还不去送人头，猥琐发育，别浪。这个元婴期的小仙女曾受伤被一老者所救，临走之际留下一根黑香，并允诺若有人点燃便赐他仙缘。几十年过去，香终于被点燃了，可是带回来的人却不是那老者的后人。弟子白小纯见过师尊。屁的白小纯，估计那倒霉孩子现在还在放牛呢。江辰就江辰吗？还化名来？化名来就算了，还拿了我留在人间的一炷香点燃了。师尊，你找我有什么事？白小纯，秘境开启了，你有没有兴趣前去？啊，什么秘境？弟子刚刚开始修行，就不用去了吧？而且弟子还未修成云海心经，至今未曾感知到天地灵气，去了恐有如师门。我求求你别演了，我压力很大呀。我知道你是为了秘境而来的，而我守在这里就是为了表示一下而已，就像是一个小侍女来恭恭敬敬的通知你而已。师尊师弟，你们也在啊？怀疑你来干嘛？师尊，秘境开启，您要进去吗？江辰这个时候将目光看向了主峰，看到了云宫天他们。这是发生什么事了？他们怎么都来了？小师弟，咱们宗门出现了一个了不得的大秘境，听说是不死鸟一族的遗址，咱们云宗好多弟子都进去寻机缘了，你要不要去？啊，这么大个秘境的吗？怪不得人皇都来了。就在这时，他看到了岳清仙带着岳玲珑、苏锦瑜他们也来了。我去，师姐，你去不？小师弟，你不怕吗？那里面很危险的。没事，我有熟人在。那你们去吧，小心点。师尊竟然是会笑的。江辰也火热了起来，他的小乾坤界御空而去。凤怀一眨了眨眼睛，又使劲的揉了一下。师尊，别看我什么也不知道。那小师弟是怎么回事？怎么能御空了？人呢？刚刚还在身边的，都是一起进来的，怎么四周空无一人？江公，那应该就是那什么秘境了。不死鸟一族的栖息地，我觉得事情没那么简单，是有问题。不死鸟一族何等高傲的种族，他们怎么会甘愿栖息一个小空间之中？这才只是外围，就有至尊境的生灵存在，那中心会不会有仙？要是苏锦爷他们也遇到了至尊境的生灵，那必死无疑。除了岳玲珑有能力逃跑之外，苏锦爷跟林清燕只能惨死，得赶紧找到他们。他们要是出事了，怎么向他交代？一处山谷之中，苏锦瑜浑身浴血，战意沸腾。不远处，两个青年缩了缩脖子，眼神之中充满了恐惧。他们是青云宗的弟子，是凌驾于九州之上的一个不朽道统。就在刚刚，青云门的一个核心弟子被苏锦瑜击杀了，同时惨死的还有10几名普通弟子。你俩呢？来啊！你摊上事了，敢杀我青云门的人，管你是哪个道统的，都得死。哼，管你青云门还是青云窗，敢惹我一个都别想走。
大师姐，你有没有事？没事。这秘境果然危险，我一路过来遇到不下10次袭杀了。我也是，杀了17名金丹，不愧是祖师爷给的修炼法，简直强得可怕。你带着封印的仙兵太危险了。九州的修士倒是不敢动手，但是那些不朽道统就不好说了，他们不认识我。我倒是不出名，这一路击杀的都是九州的修士，倒是不怎么强，最强的不过金丹中期。若不是奔雷剑法，我应该走不了。走，咱们找个地方等月清仙，咱俩要是遇上元婴高手，就没戏了。等等，你说杀的这些是青云门的弟子是吧？是啊，怎么了？我擦，大意了，忘了舔包。小片刻后，两人相视一笑。元1102年10月初3，于天穹秘境击杀青云门弟子17人，收获总价值21万余灵石的物品，这是有意义的一笔钱，将用于建设宗门山门。林清远瞥了苏锦瑜的小本本一眼，他经常见到苏锦瑜拿这个小本本写画画的，但是一直没有过问过。现在看了看，内心欣慰。这个大师兄终于会做点人事。我们来这秘境的目的很明确，就是为宗门搞物资，做底蕴储备，以后不能浪费每一具尸体。嘿嘿，任重而道远，先把那随时可能掉下来砸到小朋友的大门翻修一下，要求也不高，用云木金晶来铸造大门就行了。云木金晶，亏你想得出来，那是至尊用来炼制至尊级法宝的。你确定这么高调，祖师爷不会打死你吗？他老人家说了要节俭，要节俭。师姐，九州的修士不能乱杀，会影响咱们星星宗的形象。但是青云门啊，大炎皇朝啊，瑶光圣地啊，这些道统要是敢进来，我苏锦瑜保证遇到一个杀一个。你这杀心是不是有点重了？还有你在嘚瑟什么？人家那是不朽道统，你别以为你能杀几个普通弟子就牛气起来了。走，这外围不安全。修过仙的朋友都知道，试炼秘境中隐藏诸多造化机缘，可这个穿越者刚进来就迷了路。大师姐，要不是遇见你，我都以为这个世界只有我一个人了。小纯，中心区域的大造化与我们无关，等下到了天穹宗的遗址，你我就在外围找些机缘就行，我们不要跟别人发生冲突。这种被人关心的感觉是怎么回事？自己不是穿越来的主角吗？这个时候不是应该来几个不长眼的调戏大师姐，然后自己霸道出手，从此获得大师姐的芳心后宫佳怡吗？对了，之前你突然御空是怎么回事？哈哈，那个实际上是一张御空符，当年我上山砍柴捡到的。几位可曾听闻我青云门？青云门的圣女，你想打架？几位杀我青云门的弟子，还想活着离开吗？人，我杀的。圣女妹妹如此姿容，不如一起谈谈人生理想如何？祖师娘，元婴修士能隐遁在虚空中吗？不能，他是觉醒者，觉醒的应该是虚空之类的能力。哈哈，那个圣女小姐姐，咱们改日再约，改日。你找死！青云圣女发怒，眼中的杀意越发的浓烈，一件幻化2柄杀剑坠落而出，三向苏锦。苏锦云康复敌火，天荒战界横在身前，10道太初之气也轰然爆发。这个圣女恐怖如斯。这个圣女交给我，我这辈子还没绑架过圣女，应该很值钱。这是要绑架了这青云门的圣女吗？叶青仙的想法为什么这么清奇？几百件法宝，一个小屁孩驾驭得住吗？嘿嘿，我这都是一次性的，反正大能级别的法宝，我基本看不上了，不心疼的。法宝自爆。这么多至尊法宝就这样没了，你不要你可以给我，不知道咱们星星宗穷的一件大能法宝都没有啊！死了吧？没有，遁到虚空中去了。远处不少人都在往我们的这个方向赶来，搞不好这里不只是出口，还有大造化。呵呵，堂堂青云门的圣女，竟然不战而逃，好厉害的青云门！你是何人？星星宗月清仙，圣女小妹妹，你不给你宗门弟子报仇了？我星星宗的弟子可是杀了你青云门不少弟子。星星宗不曾听闻，难道是荒域的修士？是哪里的修士无关紧要，反正你有种别躲，躲藏藏的还说什么青云门的圣女。月清仙，我知道了，这大概就是师尊的私生女，能同时控制那么多一次性的法宝，多半是觉醒了。陈川川暗中取出了一片金色的木叶，这是一件法器，是他师尊云帆花了3年时间为他炼制的。他要帮助那月清仙，然后前去认个亲戚。小清仙啊，我跟你说，
我这一叶知秋牵扯到了时间的规则，只要他敢现身，我便能将他所在的那片空间中的时间放慢。怎么样，哥哥是不是很强大？小青仙，岳清仙斜着眼睛看了他一眼，有些不满地嘟着小嘴。你是谁？云宗百气峰大弟子陈川川，以后你要叫我川哥。对了，谁带你进来的？我师尊老想你了，天天晚上念你名字。等下你跟我走，我带你出去，小孩子家的不要乱跑。还有，你那些一次性的法器可以给我一点，哥哥帮你保管，在你身上难免有坏人惦记。小青仙也是你叫的，要不是看在你助我擒了青云门圣女的份上，我一巴掌拍死你。这带着也是个累赘啊，又不能放进储物袋。不要是，这可是好几件至尊级别的法宝呀，说不定还能换一件仙兵。咱们即便没有寻得什么机缘，光是擒了这青云门圣女，收获也足够了。师尊，这是在哪里受了委屈了吗？为何哭得这般凄惨？你怎么啦？放下为师，你这成何体统？师尊，他们太伟大了，呜呜呜，太可怜了。什么太伟大了？谁可怜了？难道有人在抵御外围的那些至尊生灵？怎么回事？师尊，我在大殿看见了一幅壁画，上面画了6位极致恐怖的生灵，他们身上都带着不同程度的伤。那其中一人便是祖师爷，数十个太阳在天穹宗和不死鸟一族存在的栖息地上空降临，一瞬间无一幸免，全被毁灭。恐怕是仙界出问题了。师尊，他们的最强者在抵抗大敌，但是那位天罚仙王或许不知道，他的后背都被别人抹杀了，好可怜的一族啊，也很伟大。是金乌一族，金乌、真皇、不死鸟这3族向来不睦。你们在说啥？我怎么感觉听不懂了？锦瑜，这些东西以后你会知道的，这件事事关重大，反正你要努力修行。我想在未来的某一天里，你的祖师爷需要你跟他并肩作战。这几个星星宗的老刘太坏了，进入秘境不去寻宝，竟抓了青云门的圣女。你们看他像什么？我看他像2件至尊法宝。2件？人家可是圣女爱，我看他至少是10件至尊法宝。没错，我看他像10件至尊法宝，外加1000万灵石。我门中高手到了，你们走不了。我乃瑶光圣地的圣子，放了青云圣女，我可以当你们不存在过，否则谁都不能走。那个交给我。这世间突然多了许多觉醒者，现在不能只看境界了。他们虽然只有元婴初期，却能与至尊大能对战。你确定要和他打？我确定。你疯了？就凭咱们2个练气期的？我没疯，很清醒。我一直打铁，一直不能突破，隐约觉得缺少了一些什么东西，它让我燃起了一种莫名的战意。谁人敢对我青云门的圣女动静？3位执事，这个小岛有我们要找的东西。你们要是敢插手，信不信我宰了他？哼，他们不敢插手，还有我们呢。圣子，我终于知道我为什么见你就想打了。我不想跟你说话，我只知道等下你就是一具尸体。那就打了再说。苏锦手持黄天战戟冲杀而去，眨个眼的功夫，他已经杀到了瑶光圣女的附近。此刻的苏锦10道太初之气化成了10条大龙，他们环绕着黄天战戟，有龙吟声阵阵，人们亲切地听到了。玲珑助我！天荒战旗一去不返。觉醒者这么离谱的吗？我和月玲珑融合的这一击，就算真仙境也不一定扛得住啊！你该下线。这下完了，3个觉醒者，即便是我也不一定打得过。赶紧放了圣女，可放你等离开。你说的可不算，我们可没答应要放他们离开。瑶光圣子，要是我青云门圣女若有什么闪失，你承担得起吗？待我收拾了他们，保证还你一个完好的圣女。天地无情，乾坤既有。潘焕兄，他怎么来了？他
好像也成为了觉醒者。瑶光圣子，我柳文杰想领教一下圣子的阴阳圣血。又一个不知死活的家伙！近年来，我瑶光圣地没有弟子行走九州，都没人把我瑶光圣地当回事了。我只是对瑶光圣子觉醒的阴阳圣血感兴趣而已，想试试跟我这五行眼天图孰强孰弱。天罡蓝的。尊敬的各位观众，废材星星宗还有25章，大概还能做10集左右，即将完结。提前征求一下粉丝意见，下一本更新什么，我好提前准备人物素材。天地无情，借天罡回斗阵起，阴阳诀八卦。战战左灵右雷公主，战战该我了，这一锤会很帅，你要撑住哦。先是来到激情剧场，天马飞飞，玉女穿梭。想带走你们青云门的圣女也行，拿仙兵来换。你敢威胁我青云门？青云门而已，即便你祖上的仙人复活归来，我没资格在我面前猖狂。再说是你们的人欲夺我们的仙兵，别情于理是不是该赔偿？你到底是什么人？难道是荒域的？云州、星星宗，我说你们这些圣地啊啥的，没事可不可以让几个长点眼的来九州走走？真以为封闭在一个小空间之中，鼻子就上天了？依我看，不过一坨井底之蛙而已。若是有一天祖上留下的护宗大阵崩塌，那不过就是一群没见过世面的废物而已。以星星宗既然无惧我青云门，那敢不敢打个欠条？好，打欠条，只要拿到了欠条，还怕你青云门反悔不成？有欠条又能怎么样？我就不信你敢来我青云门要。他说话权太低了，圣女妹妹，还是需要你来签个字。什么100件极道仙兵？你当烧火棍呢？全天下加起来都没有这么多，我门中一共就2件，2件就2件吧。寅1102年10月初3，青云门欠下星星宗2件极道仙兵，做证人青云圣女。好了，你走吧，下次不要调皮了哦。瑶光圣子，今天我也不要你的命。听说你的圣血是造化大药，留下2大碗就可以放你离开了。至于你们，岳清仙带着苏锦与几人踏进了青铜古殿。我们真的不寻找机缘了吗？不能找了，主殿那边是有不少机缘，但是外围那些至尊级别的生灵不知道什么时候会杀来，我们得赶紧走。而且你们祖师爷不知去处，我完全感知不到他的存在，我们不能冒险。难道自己这一程的收获就只有青云门弟子那点物资，还有阴阳圣血吗？说好的给宗门储备底蕴呢？不找点配得上星星宗的大药什么的回去栽种起来，古籍也很需要啊。星星宗的藏经阁都还没建立起来呢。此刻地底下不知道多深的地方，凤怀一正带着江尘土遁赶往天穹宗遗址。大师姐，你怎么了？哎呦，我好像撞到花岗岩了。这个宗门大师姐真倒霉，土遁遇到了花岗岩，疼得他眼泪都要出来了。大师姐，你是第一次土遁吗？你这都撞到多少次了？幸亏你头铁，要不然脑袋都撞开花了。我们应该是到天穹宗遗址大殿的下方了，现在该怎么上去？你会不会金盾？不会，还有金盾这种东西吗？有土遁自然肯定也有金盾、铁盾、水盾了。我怎么没听师尊说过？肯定是你境界不够，还没到教你的时候。青铜古殿之中宛若迷宫，结构十分的复杂。岳清仙几人停留在一间地面全是梵奥符文的房间里。符文的中心形成了一个祭坛，有一口大鼎存在祭坛之中，鼎上纹有一只不死鸟图案，以及一座石塔。这大鼎铜锈斑驳，像是刚刚出土的古纪元文物。这个房间有血气在往那祭坛中心汇聚。玲珑，我记得你之前说这天穹宗在覆灭之际曾经以极道仙兵护送走了一颗蛋是吧？没错，那个蛋应该还在大鼎中，不知道不死鸟一族的蛋会是什么味道呢？这里没路，这是杀局，那些至尊血应该是要复活那个蛋，不死鸟都死完了，这是谁的布局？
又有新的血气进来了，说明此刻又死了一位至尊。真的是这样，进来的至尊都是养料，都得死。来到这秘境的至尊，他们的血都会被这个鼎吸收，用来供养那鼎中不知道还在不在的不死鸟一族留下的血脉。打开这个鼎，取走那个蛋，用这筹码跟那些围在外围还没有动作的至尊生灵谈条件，这或许是个好办法。他御空而上，往鼎中看去，其中蒙蒙一片，根本看不到有什么不死鸟的蛋。这鼎动不得，要是暴动了，我们都得死。为什么会这样？我可不想死在这里啊！别急，看看这是什么。你这是要同归于尽吗？你懂什么？这是联系我们祖师爷的秘宝。不愧是大师姐，办事就是细心，竟然带来了可以沟通祖师爷的那件秘宝。点它能召唤祖师爷？难道你们祖师爷下界就是你们这么召来的？天灵灵地灵灵，祖师爷快显灵！哈哈，出来了！我这血剑威力还是挺大的，不辜负吃了我那么多血。哇，小纯，你这养剑诀竟然修到了这种地步，你好厉害！那当然，你也不看看我白小纯。你们怎么在这里？江晨直接忽略了后面要说的话，愣愣的看着月清仙几人。祖师爷，祖师爷，您来了，我们就安全了。这里是哪里？这里是天穹秘境，祖师爷外面有至尊1300尊，我估计不久后就要对整个秘境之中的生灵发起攻击了，我们该怎么办？的确，整个秘境被围起来了，如果没有出路，进来的人一个都跑不掉。妈的，竟然这么危险！这是谁？为什么跟江晨在一起？刚才他们叫白小纯祖师爷，是在跟他说话吗？介绍下，这是我大师姐云宗学风首席大弟子凤怀一师姐，跟他们打个招呼。你是星信宗的大弟子苏锦瑜，你名字都早已传遍云州，我还见过你的画像呢。虚名而已。大师姐，说起来你可能不信，我是星信宗的祖师爷，之所以隐藏了身份前去云宗，正是因为知道了这天穹秘境的存在。原来这竟然是那位喝退了仙王的那位大人。别紧张，他很好相处的。可嘛，苏锦瑜这几个家伙真是无处不在，自己想在云宗问到修仙的想法又泡汤了。不好，你掌碎了不死鸟一族的仙兵大鼎，外围那些至尊应该感知到了，此刻开始进攻了。快找看那个蛋在不在？你们找的是这个吗？刚才的土遁，凤怀一撞上了不少奇奇怪怪的东西，这枚神秘的蛋就在其中。对，就是它，这就是不死鸟一族最后的血脉，这也是这个秘境最大的造化。这下子真要跟苏锦瑜他们说的外面的至尊群干上了，这竟然是不死鸟一族最后的血脉，外面真有1000多至尊的话，一看就是守护这个蛋的。我现在丢了这个蛋还来不来得及？要出去的话，打穿秘境就行了，关键是那些至尊也可能会跟着去到九州。这个穿越者第一次参加秘境试炼，刚到地方就得知自己要死了。你倒是赶紧想办法啊，老娘扛不住啊！狗系统，你这辈子没帮我干过什么像样的事，这回希望你靠谱一点，不然老子就要凉了。宿主，由于你小乾坤界的能量泄露，导致这个世界突然变化，当前能量还剩下28%。这能量除了御空飞行和防御，还有什么用？1%的能量就足够让一个普通人拥有仙道修行资质。像什么白虎族的弟子、老太太刚刚怀上个异象惊天的未来天骄、觉醒者，还有会说话的猪，都是获得了你小乾坤界的能量啊！祖师爷，没事，看到了一些让我生气的东西，你他妈怎么不早说？1%的能量就足够让一个普通人拥有仙道修行资质，这原本是我的东西啊，竟然便宜了九州那么多人。宿主，你从来也没问过我啊，你不知道，你要问啊，你不问，我怎么知道你不知道？老子穿越这么多年了，你还有没有什么没告诉我的？小乾坤界1%的能量就代表一缕仙道本源，其实它还有一个商城功能，比如仙王果实，服下后能够短暂拥有仙王实力，价格20道仙道本源；比如仙王级修炼法30道仙道本源；比如仙王级法器30道仙道本源。要是早知道这100道自己都悄悄用了，那不直接起飞了？先用几道泡茶喝，给自己无敌的资质，再用30道换个仙王级别的修炼法，再用30道换个仙王级别的法器，这不起飞？但是现在只剩下了28道。江晨含恨直接使用了20道仙道本源，购买了一个仙王果实。现在能解决这局面的，也就只有这个。一阵将金灭子的啼叫之后，真皇之炎刹那绽放，焚尽虚空。
大了，整个秘境陷入无法无道之境地。他的形体轰然暴涨，一只真皇出现在了江辰的脚下。真皇仙王级别的飞器，此刻全胜归来，便坠在江辰的脚下。那位，他出手了。整个秘境此刻被一种契机所摄，那是绝对的凌驾在一切之上的契机。管你什么觉醒者还是至尊大能，都得跪。江辰猛地看向了远方地平线，这个动作直接凝固了整个秘境，那真仙炸了，化成了微尘，同时四面八方的千位至尊级生灵也跟着化成了光影，什么都不存在了。还有一个动作洞穿了整个秘境，打出了一个大洞，这是通往外界的通道。做完这个仙王果实的时间到了，江辰也恢复了原本的凡人形态。这位是这人间绝对的主宰，不用他出手，他肩头的那小鸟就能一口吞了整个人间。这位爷是哪里冒出来的？为何之前从来没有听到过相关的消息？他是大云帝国水城星星宗的祖师爷，仙王级的强者，或许比仙王还要强大。妈的，那刚给自己打了欠条的星星宗，既然有这样的存在，2件仙兵没得跑了。先生，这秘境之中还有不少机缘，您要不要做一个分配？随缘吧。祖师爷，我要搞点东西回去。咱们宗门的藏经阁没经文了，我去搜刮一下这曾经的天穹宗有没有什么古籍剩下。还有，咱们宗门没有药院子什么的，我去看看有没有什么还存在的大药，搞2株回去种起来。对了，我之前得罪了瑶光圣地的圣子，还有青云门欠打了2件仙兵。苏锦瑜可谓是扯着嗓子吼。他就是要告诉所有人，这就是我的祖师爷，你瑶光圣地敢背后搞我，我祖师爷一定拍死你。瑶光圣地的2位至尊听到这句话都吓傻了。你们要去找机缘就去吧，我一个人静静。好嘞，祖师爷，这下可以横着走了。仙王大人，我青云门那些不长眼的弟子，死有余辜，2件极道仙兵择日奉上。各位，秘境之中一切机缘有缘者得知，秘境还剩下不到2个时辰就会消散，被那位大人打穿了，你们抓紧。那个地方是不是失手了？什么地方？我知道不死鸟一族的这个结局，你心中有怒意，但是不死鸟的血脉并未断绝，未来还有能与你并肩作战的。江辰觉得他是在安慰自己，就是自己有点听不懂月清仙是在说什么。我知道我们都很弱，现在不能为你分担什么，苏锦爷他们也不错，未来你不会孤独的，我们陪你杀回去。这是不是有点跑题了？为什么我理解不了？苏锦瑜去到那遗址之后，他根本不用找，一大堆人就会争相恐后的给他献上各种宝物，这让林清苑特别鄙视的。就你好意思拿？他们自愿给我的，有什么不好意思？跟在他们身后的凤华一小脸蛋也红彤彤的，他也收获很大，甚至获得了一本天级剑法，这是别人给他的，完全当他是星星宗的弟子了。谁叫他们走在一起呢？走吧，回星星宗。大师姐，回到雪峰后，给我向师尊问好，我还会回到雪峰修行的。姐，你还用得着修行的话，我们就可以找个豆腐撞死算了。看着江辰的笑脸，他觉得一切都是自己多虑了。这位大人架子还没有宗门内的一个长老大，一样的叫自己大师姐，一样的是那么随和的模样。那么约好了哦，白小纯小师弟，有时间你一定要来雪峰。祖师爷，您不会喜欢那个小丫头了吧？我看着也挺清纯的。你不懂？对，弟子不懂祖师爷的爱好。他是星星宗的祖师爷，穿越这方修仙世界许多年，一直有个修仙的梦想。可系统说他不能修炼，只给了他一个小乾坤戒自保。他上机才得知，小乾坤戒的用途与强大。我要闭关一段时间，你们各自修行，这段时间不要离开宗门。狗系统，我要换2道仙道本源。宿主，这是你要的仙道本源。江辰迫不及待一口吞下了1道仙道本源，但是并没有发现有什么改变，依旧不能感知到灵气的存在。妈的，怎么回事？江辰又吞掉了好几道仙道本源，然后苦苦感受大半个时辰的灵气，直到小乾坤戒能量耗尽，最后发现自己依旧一点变化都没有。此刻内心对修仙的期待已经被彻底浇灭了。完犊子了，小乾坤戒能量耗尽，以后有大敌杀来，我拿什么去抵挡？不是1道仙道本源就可以让一个普通人拥有仙字吗？为什么到自己这里就不行？祖师爷，吃饭了。小月，这段时间在家有没有好好画画呀？说起画画，小月瞬间不高兴了，嘟着小嘴。祖师爷，小月什么时候才可以修炼啊？你再等一下，明天祖师爷就给你修炼法。江辰想着抄一份真皇的不灭经给小月算了，反正那经文已经烙印在自己的脑海之中了。小红听到这句话，瞬间不乐意。那是我的，滚去你的窝里！信不信我炖了你？吃过晚饭，
天色渐晚，小月，你快去休息，祖师爷给你搞一部仙经出来。好。当天晚上，江晨提笔将不灭经抄录了一份出来。江晨看着手里的不灭经，叹息不已。星星宗要强大起来是必然的，而且这期间也会绝对的顺畅。毕竟在那秘境之中，诗诗大师爆发了仙王实力，相信一定能震慑住他人，不会出现什么暗杀我星星宗弟子的事。就是我这祖师爷怕是不好当了。小乾坤界没了能量，自己又不能修炼，这不妥妥的废物啊！次日清晨，尹小月一大早就等在了江晨的门前，眼中满是对修行的渴望。小月，这是给你的仙法，你拿去好好修炼。有什么不懂的，问问你大师兄他们。还有，去叫你大师兄过来，我有事给他说。祖师爷，你修太初炼气法已经有些时日，现在进度如何？身体可有不适？道心可否依旧坚定？弟子没有什么不适，天天打铁，身体倍儿棒，吃啥啥都香，而且找到了筑基的方法。不过需要零食10万，还望祖师爷给弟子点零食。那还不错，这里有30万零食，切记要打牢好根基，不要急着求成。多谢祖师爷。你是还有什么疑问吗？回祖师爷，弟子疑惑，这太初炼气法是否如那些觉醒者一样，游历在当今的秩序之外？一样的，同根同源。原来如此，怪不得能越级战斗，甚至斩杀金丹修士。原来祖师爷一开始就知道这天地要异变，会出现很多游历在秩序之外的人。祖师爷一开始给自己修炼法，就是冲着那些觉醒者去的。好喝啊！为什么自己不早点知道小乾坤界的能量实际上是仙道本源？为什么自己要为这片天地做贡献？一个仙王开局被自己完成了废物。狗系统，老子在小乾坤界给你干了3年苦力，不是为主就是种地，完成了这么多任务，你把那些任务奖励都还给我。宿主，你不是说不要吗？以前是因为你说我不能修炼，我才不要的。那你现在也还是不能修炼啊？你要着干嘛？宿主3年共完成1095件任务，已经给你兑换成积分了，共计100余万。积分可在系统商店兑换物品，系统商店与小乾坤界商店不互通。江晨在系统商店兑换了3颗世界树果实，其蕴含世界本源之力，能激发妖族本身这一族存在过的最强血脉。南陵的3位妖族天才加入了星星宗，我这个做祖师爷的也得有所表示才对。要给3位妖族天才的东西有了，其他人也得相应的给一点，不然显得自己这个祖师爷特殊对待了。林清苑的太上忘情没修成，这商城之中也没有什么特别强大的修炼法。李明白力气很大，修炼法这个东西也没有，也只能先放着。不是祖师爷小气，是确实没有拿得出手的东西给你们啊。你们来我星星宗也这么久了，是时候给你们些造化了。这是世界树果实，你们尝尝。这一看就很珍贵，一定是什么了不起的绝世大药。快吃了吧。为什么一点味道都没有呢？也没感觉到体内有什么变化啊？感觉如何？回祖师爷，弟子资质差，悟不到其中的玄妙。弟子也悟不到其中的玄妙，就像是吃了个空气。不对呀，是不是哪里搞错了？吃了世界果，应该能激发他们祖上最强的那一个老祖的传承才对啊！妖族的传承都是烙印在血脉之中的，为什么这3妖没什么变化？忘记提醒宿主，这果实仅宿主服用有效。这他妈就是自己吃了没效果，才想着用来发展宗门的，竟然还有这等限制。那为什么小乾坤界能量泄露的时候没有这个限制？这下子搞得江晨都不知道怎么收场了。看着3妖眼中的疑惑，江晨顾着镇定笑了笑。机缘已经给你们了，什么时候领悟是你们的事，下去吧，该干嘛干嘛去。3妖走后，江晨郁闷不已，自己规划了那么久，深思熟虑了那么久，到头来商店购买的东西竟然不能给别人使用。这几天受到的大起大落，让江晨直接一头扎进小乾坤界之中，美其名曰闭关去了。看来发展宗门成了一个任重而道远的艰巨任务。不知不觉，小乾坤之中有雪花落下，而外界也同样到了冬季。万木凋零，初冬的第一场雪来的那么的晶莹剔透。往年的这个时候，苏锦衣他们都已经在开开心心的堆雪人了。那时总有一个老爷子乐呵呵的看着几人嬉戏打闹，但如今的星星宗就显得有些萧条了。要是祖师爷不下界的话，小月都穿不起小棉袄。星星宗以前很穷吗？我们以前经常吃不起饭，大师姐为了小月能吃饱，经常饿肚子。姐姐，小月是不是要死了？
只好攥紧双手，任泪河流。姐姐，小月是不是要死了？小月还要活很久很久，还要跟祖师爷一起去仙界呢，要活很久很久，吃以前吃不到的东西。说话间，拿出一根棒棒糖给尹小月，这其实是丹药，某种极品丹药，因为很甜，就被月清仙师徒拿来当糖果吃。但是遇到江辰之后，月清仙便没再吃过。小月已经活了7年了，已经好久好久了，即便只活到今天也没有关系。南岭三妖在尹小月出事的第2天便起身去了南岭，至今未归。林清苑在尹小月出事的第3天便起身去了云城，至今未归。小红鸟飞向了天皇禁区，至今未归。李大海疯了一样的在修炼，没人知道是为什么，只知道他去水城买了很多压榨生命、提升修行速度的丹药来当饭吃。他的9转金丹执着，现在给他的丹方太少了，完全没有他想要的丹方。而苏锦瑜也几次差点道心崩塌，筑基一次又一次的失败。小乾坤界之中，江辰几个月不曾动过的身影突然动了一下，手中的血剑斩出，一道剑芒相随，雷音相伴。画完了都还这么猛，还有没有天理？即便不能感知灵气，我江某人依然可以在剑道一途有所收获。以大雷音剑法共360招凝聚的剑势，不知道筑基修士能不能挡得住。他身上的伤是在强行修炼那剑法时受的吗？像是无形中被别人斩了几百剑。闭关不知岁月，江辰看了四周一眼，踏出了小乾坤界。刚刚出现在坠星崖，便撞见了月清仙。这阵子，月清仙每天都会来江辰的小屋子看一眼。这是去哪个地方自杀了吗？身上这么多剑伤是怎么回事？谁人将你伤成这样？一个古前不可见的绝世高手，很强大，我差点回不来。你再不回来的话，尹小月没了。怎么回事？他修那不灭经出问题了，那经丸太过霸道，让他根基尽毁。若不是我以至尊血强行续命，他活不到现在。江辰心里一沉，尹小月修不灭经竟然失败了，这是他从来没有想过的问题。他一直都觉得尹小月是几人当中天资最高的，即便是苏锦瑜他们洞彻不到的一些玄机，尹小月都能看到。是了，那本来是妖族的至高经文之一，小月非妖，想要修成不灭经，简直比凡人一步登天还难，都怪我考虑不周。如果没有仙药续命的话，他最多只能活1个月，也或许20天了。江辰沉默，此刻他竟然连去看尹小月的勇气都没有。很久之后，江辰才说道：“这段时间你看好他，我去寻仙药。”你去哪里寻？江辰不知道那些不朽道统有没有仙道打药，也不知道会不会给他，但是他得去。即便是苏锦瑜死了，尹小月都不能死。这是江辰心里一个真实的设局。小乾坤界开启了空间跳跃功能，江辰的身影刹那消失不见。不是应该江辰出手便能重塑小月的道基了吗？为什么还要去寻药？他这次的消失，恐怕遭遇到了难以想象的大敌，不然不会需要去寻药的地步，不然也不会带着那么多剑伤回来。开门。道友下次再来访，青云门闭市了。不知仙上光临，还望恕罪。你们青云门有没有仙药？回仙上，没有。废物，连个仙药都没有，还敢说是不朽道统？这大老远前来，就为了骂我一句废物。话说找仙药干什么？你瑶光圣地有没有仙药？回仙尊，整个天域已经万年不见仙药了。哼，没用的东西。仙尊要是不嫌麻烦的话，荒域有仙药。天域与荒域的交界处，这里的天色都是呈现了一种暗淡的色彩，即便是大中午也都不见明日。江辰到来，站在边关之上，看着远方压抑的大地。那暗红色的大地是亘古以来鲜血侵染的结果。荒域的至尊何在？若不出现，我便踏平此方界域。少年人，这里不是你能驻足的地方。看什么看？不想要眼睛了。少年郎，在没有太强大的保命手段之前，还是不要过分的暴露自己的天赋。你有一双天道真眼，是万年难得一见，不少世家圣地都想挖去研究一番。师傅，我们要不要弄死他？师傅，那我们要不要弄死他？少年郎，你的天道真眼不错，要不要借老夫玩玩？这个老东西，难道说天地真眼以前有在荒域出现过？不然这老头子怎么会这么说？江辰的天地真眼是东皇太一出现的那次，看了东皇经获得的能力。前辈，我若想走，你应该拦不住我，即便拦得下，
代价也怕是很沉重。我武艺树敌，却也不怕事。哈哈，老头子，我说笑的，年纪大了，哪敢跟你们这些个年轻人叫板？不过，你不该暴露你修有养剑诀。老头子眼神忽然就锐利了起来，目光如剑。江晨只是对了一眼，便眼角落血，不得不匆忙移开目光。这是江晨第一次体验到至尊带来的压力。养剑诀，我剑宗绝学之一，你怎么会修了一半的养剑诀？这是剑宗的人，这不是重点，重点是老子的养剑诀不完整，难怪自己的心剑一直如无底洞一般的吸自己的血。想明白了这些的江晨，默默地将云宗祖宗18代都问候了一遍。少女皱了皱眉头，她最烦别人大半天不回她的话。剑宗绝学，哪怕只有一半，也绝不允许落到他人手中。你自毁心剑，便可以安然离去。开玩笑，这养剑诀是自己来到这个世界后唯一修成的绝学，怎么可能自毁心剑？你不自觉的话，我帮你。等下，你有什么话要说？江晨从系统那里买来一颗世界树果实，在老至尊眼前晃了一眼。这种果实人间不可见，乃是我师尊给我的，我也不知道它的作用，但是应该很珍贵，我用它来换取完整的养剑诀。一颗世界树果实，即便不认识的人看到上面那渗透出来的大道天域，也应该知道不是凡物。但是这老头竟然露出一个遗憾的表情。再加一颗，换完整的养剑诀。但是老者还是摇了摇头，于是一口气掏出了9颗，咬牙切齿地说道：“就这么多，你换不换？”此时有风吹过，江晨觉得自己像个傻逼，就这么双手捧着一堆道玉朦胧的果实，傻不拉几地站着。就在江晨手都举酸了的时候，老至尊终于开口：“能拿出这么多世界树果实，你背后的人怕是砍了一棵世界树吧？难怪这么放心的将一片小空间交给你。世界树什么玩意？你不知道？”江晨摇了摇头，打算装下去，不然一个小青年就知道世界树，那就很离谱。知道的太多可是要死人的。你竟然不知道你手中的东西是世界树果实，你师尊没告诉你？我师尊只是说人间不可见，我觉得很珍贵，所以才拿来换完整的养剑诀。世界树果实于人类无用，但如果扔一颗在荒域或者消息传出去的话，恐怕整个荒域的妖族都要杀得血流10万里。罢了，你真想要养剑诀的话，也不是不可以给你，不过你得答应我2个条件。光叫的不怕穿鞋的，管你什么条件，先答应了再说。100个都行，拿一堆有使用限制的世界树果实忽悠你们这种事，我都做得出来。拿到完整的养剑诀后就跑路，这种事我江某人也一样做得出来。养剑诀可以给你，但你要帮我剑宗报仇雪恨。没问题，不过你得告诉我你们仇家是谁。江晨反正想好了，拿到养剑诀就溜走，小爷还等着先要救命。天域云州第一宗门云宗，你要提云宗宗主的脑袋来见我。这就很离谱，李大谱，离原上谱。他们看见我都是毕恭毕敬的，要什么给什么。云宗那么小个宗门能灭你剑宗，你一个手指头就能灭了吧？要打云宗，相当于跟整个天域开战。但是你身后的大人物出手的话，暗中抹去一个云宗应该轻而易举。更何况云宗没有你想的那么简单。你们是不是误会什么了？我身后哪有什么大人物啊？那行，我不想去了解你们有什么恩怨纠纷，但是改日我会提着云宗主的脑袋来这里见你们。第2个条件呢？第2个条件，若有一天他遇到危险，你要保护他。这还要我保护？要是我能打过你们，还会跟你们在这里废话？可以，那完整的养剑诀什么时候传给我？我不答应。那云宗宗主的狗头，我总有一天会亲自去取，我也不需要谁保护。我们说点家事，你先离开一下。报仇什么的，随便说说而已。为师做这一切都是为你好。这个青年值得托付，自身天赋不差，还背景惊人，主要是心性不坏。你要相信为师的眼光。我不管，我才不会便宜这登徒子。你还说他心性不坏？他刚刚一直盯着我凶看。行了，感情是可以慢慢培养的，这也是为师最后能为你做的事。这荒域要乱了，而且为师天劫将至，恐怕扛不过去了。杨剑诀，放心吧，跟着我，我不会亏待你的。少女听到这句话，像受到什么刺激，身上猛露出一股杀意。龙小小，这荒域还有这种握手礼节吗？在下江辰。哎，你等等，你给我完整的养剑诀啊！我知道这养剑诀对你很重要，或者对你坚守的某种东西很重要，但是对我也很重要。要不你就这里传我，我一定会做到老前辈说的2个条件。
实不相瞒，我之前修这养剑诀，差点都把我吸干了。我真的是迫不及待的想得到完整的养剑诀。你真要我在这里给你完整的养剑诀？对，此刻，马上，现在，我很急。龙小小闭上眼睛，有些痛苦的样子，他内心都要崩溃，想到某些画面就觉得自己很凄惨。完整的养剑诀，我会找机会给你。我现在没有心理准备，容我准备2天。妈的，一个绝学而已，一点都不痛快。剑宗都毁了，守着一个绝学有什么用？我做心理准备的这段时间，你跟着我，让我先习惯一下有你这人渣的气息。第一次听说传个绝学还需要心理准备几天的，就那么心疼吗？希望你得到完整的养剑诀之后，能够永远的消失在我面前。我谢谢你爱，感谢，真心感谢。那我跟老前辈的约定，不用你管。江晨愣愣的不说话，看着他眼中溢出的泪水，想伸手去擦又止住了，脑子里疯狂的在想这种时候该不该安慰，没经历过。我师尊这一次闭关多半不会再出来，管不到我的自由，而荒域要乱了，我可能会死。即便有再大的不甘，但作为剑宗这一代的传人，怎愿看到养剑宗失传？没事，到时候你若有所求，我定带你走可发大道誓言。一阵风吹过，龙小小的衣裙滑落，露出大片粉嫩肌肤。江晨手快，一把抓住并不着痕迹的给她套上。又有风吹过，衣裙再落，江晨又急忙给龙小小套好。这里的风真大。讲真，刚才那种情况没有几个兄弟能把持得住，令人头怀柔软酥香。但是江晨很拼，心中只有养剑诀。龙小小睁开眼睛，这一刻他对自己的姿容产生了怀疑。这是愣头青吗？那啥，今天的月亮又大又白，哈哈。你要不要养剑诀？要，必须要，当然要。那你知不知道完整的养剑宗的传承方法？不知道。第一个方法，灌顶，需要至尊境才能做到。但是灌顶之后，那位至尊有大概率会被新剑反噬陨落。第二个方法，简单快捷，还轻松愉悦，那就是一起造小孩。小小，早些年你还小的时候，剑尊就跟我百花宫有过约定。剑尊曾言，若有一天他不在，让我百花宫保护你，直到你成长起来。如今我来兑现誓言。小小，实际上除了百花宫，你还有别的去处，比如我玄逸宗、七杀门、青莲剑宗等等，都不比百花宫差。我们3家刚刚达成一致，愿意共同倾尽资源栽培你。小小，你若来百花宫，你就是我的亲传弟子，百花宫未来的公主。百花宫一切绝学、一切资源，你都可以调用。4个大至尊竟然不惜3家倾尽资源栽培龙小小，我即便便宜这个人渣，也不会让养剑诀落到他人手中的。你们不要逼我，不然我现场传了养剑诀给他后，我死给你们看。美女，没人的时候你怎么称呼我都行，但是这么多至尊在，可不可以给我留点面子？想清楚，你真的甘愿剑宗无上绝学就这么落入一个普通人的手中？还有这么多人看着你做得出来，就在那里交出你的身体，你有脸面对你剑宗死去的师祖？只有我玄一宗才能保证养剑诀威名重现。我儿王腾有大帝之资，他不会让养剑诀黯然无光。我族中有先天剑体，与龙小小郎才女貌，养剑诀在我族绝对能大放异彩。别争了，要不抓回去1家1天，这样人人都有养剑诀。之前老头让我保护他，可能就是知道他离开后这些人会来抢人吧。本来不想管你的，不过此刻我改变主意了，跟我走，我们有很大的概率逃出去。呵，还是开启了剑宗秘境了吗？你还在发什么呆？快点跟上啊！时间不多了，虽然秘境入口撑开10息就会关闭，但是现在石碑破了，没了石碑的保护，那些至尊可以徒手撕开秘境。快点走！你师父对上那4个大至尊能赢吗？我师父若是在世，荒域至尊没有一个敢吱声。他触及到了仙的领域，4位大至尊联手也打不过他，相当于一位以至尊之身滞留人间的仙。有人杀来了，速度比我们快，马上就能追上。怎么可能？我剑宗的残阵能阻拦至尊小片刻才对。 4个元婴朱漆，而且都持有一次性的秘宝。81名金丹也各有秘宝，有一人有仙兵，不是残缺的仙兵碎片，至少能发挥一半的仙兵威能。等下我找到那人以后，你再动手。他混在人群中，我们很危险。
不过几个呼吸间，两人便被团团围住。养剑诀，昔日能够让仙人下界灭了剑宗的无上绝学。那个老至尊还在的时候，动不得龙小小，但是如今他不在了，我看谁还能保护他。嘿，老弟，哥速度快，人称3秒真人，要不让我先来，我绝不耽误大伙时间，哈哈。幸好这一届的剑宗传人是个丽人，要是一个老婆子，我还真下不了手。哈哈，对，大家都别急，还好对，人人都有养剑诀，准备聆听这命运的悲鸣吧。龙小小，要怪就怪这养剑诀在你身上。龙小小看着四周的几十号人，他突然平静了，不过只是在死死地压制内心的暴动。你们就没有想过会先死在我的剑下？单打独斗的话，这里恐怕大多数人都不是你的对手。但是我们一开始便没打算单打独斗。这么做是不是有点像反派？你不要养剑诀，你可以退出。对，不要养剑诀的可以退出。我想龙妹妹应该承受不住我们这么多人，中途死了可就得不到养剑诀了。江晨沉默不语。他的目光落在了人群中一个毫不起眼又一句话不说，至始至终都很平静的青年身上，锁定了。就是你了，就是你了。这是诛仙剑的一节碎片。4项剑法，他竟然能施展到这种程度，大家一起上，或许还有希望。那个人很恐怖，一剑可当平仙兵。大家不要怕，我有至尊级秘宝，老哥们都不要藏着掖着了。你快走，那些至尊恐怕快来了，等下想走都走不掉了。你认为我是那种一个人逃跑的人吗？这秘境没有灵气，我的金丹得不到补充，已经坚持不了多久了。我们本就互不相欠，没必要跟我一起搭上性命。你快逃吧！江晨持剑走出，一道又一道的剑芒倾泻而去，雷音轰鸣不绝。只是一息之间，他便斩出了数十道剑芒，简直将他四周都捂成了剑的领域。每一道剑芒都能带走数条生命，没人能挡住一击。这种仇杀，单方面的制胜。你没事吧？我在想，是我太强了，还是他们太弱了？怎么这么不经大？龙小小不知道说什么好，又一瞬间感觉自己被冒犯到。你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变态？你知不知道，你刚才砍的人当中，有一个是持有至尊级秘宝的元婴高手。元婴高手，就这，走，我带你去杀人。你还有灵气吗？我不需要灵气。好，那些人都得死。放心，一个都走不了。乾坤界带着两人不断在这秘境中跳跃，也不断有人头飞起，每一个被盯上的都是一剑。江晨都没遇见过能让他出第二剑的人。大约一炷香过去，只剩下了聚在一起的30个。你到底什么境界的？杀金丹如土狗，这些天骄竟然连你的一剑都扛不住。我应该是通霄境。江晨，你宗门一定很强大吧？现在不强大，不过以后一定很强大。对了，实际上我来荒域是为了寻一样东西回去救一个修不灭境失败的人。我时间很急，咱们赶紧去杀人吧。修不灭境失败？是我宗门一个7岁的小女孩没修成仙境，被反噬回了道基，我再找不到要回去，她就要死了。一个7岁的小女孩都能得到仙境，这江晨应该也修了仙境吧？不然怎么会看不到她的境界？你师门中没人能处理吗？你身上那么多仙道大药都不行吗？不行，得是人间遗物，那遗物就在这个秘境中心，我看到了。难怪你需要完整的养剑诀，一开始你就想开启这里，但又因为你的养剑诀不完整，有点担心打不开，所以才在我剑宗遗址一直沉默。你既然都这么说了，那就是这么回事了。我系统中的东西只能我用这件事，也不能给你说，不然我何必大老远的来到这里寻仙药？那些落单的已经被杀完了，手起刀落，没人在他手中有过第二招。张全呢？我见他跑了的，也被杀了吗？他想自爆元婴拼命，元婴是自爆了，可对方一点事都没有。那个人简直就是神魔，我们根本打不过。怕什么？我们还有30个人。听闻你们都是异域天骄，我江晨特来挑战一番，几分高下也决生死。我来战你。他是百花宫的唯一男弟子，百花宫的9大绝学他都学会了，也是荒域前3的天骄。天骄们一起上吧，别这么麻烦了。你到底是什么人？龙小小就值得你得罪整个荒域？当然，为了他，我敢砍整个天下。这种时候，他觉得说这句话很霸气。他没看到后面的龙小小已经面红耳赤。我们又没有拿他怎么样，你用得着赶尽杀绝吗？对，他不好好的吗？我们只是来寻机缘而已。你就是个大魔头，滥杀无辜。你厉害，你去跟至尊打。
欺负我们算什么本事？江晨都听了，他觉得这种明着装逼太爽了。这些人一副委屈巴巴的样子，他就很有成就感。一人压制一群天骄，难怪那么多主角都喜欢装逼，原来这么爽。这里面的是仙药，以后我再补偿给你剑宗。现在我拿不出什么能与他等价的东西。不用补偿，一株仙药而已，何况我的命也是你救的呢。龙小小破开了禁制，眼前一小株1尺高的小树，上面挂着一个像桃子一样的果实，在微微颤动。你确定是这东西？就是它，不过我奇怪是怎么种活的。你的那些祖师爷开辟这里，应该也是为了种植它，可能早些年并不成熟，不是采摘的时机。这里灵气都枯竭了，这东西真是仙药的话，是怎么存活的？江晨郑重地取出一个玉盒，取下那外表看起来很普通的果实，将其装了进去，又盯着那小树沉思。而龙小小已经开始挖土了，挖着挖着，他一声惊呼，受到了惊吓。小树竟然伸出了几根树根，将挖出来的土给扒拉了回去。人类不可贪婪，人类不可贪婪。这树竟然会说话！江晨以天地真眼看向了小树的根部，那小树的根部缠绕着一口巨大的铜棺，而那铜棺之中躺着一个中年男子，宛若是刚刚沉睡过去的，脸色红润，头发乌黑，能育养出仙王级别的大妖，这关中最起码也是一位仙王级别的生灵。仙王的尸体为什么会在我剑宗的秘境之中？那树呢？好像带着棺材跑了。这是什么操作？一定是刚才我没看的时候跑的。就在这时，整个秘境一阵剧烈摇晃，一切景物都在模糊下去。我要回去了，你有什么打算？江晨，你带我走吧，我没地方去了。这要是带回去，月清仙会不会跟我拼命？小贼，你休想骗走我徒儿！师傅，你不是渡劫失败被雷劈死了吗？老前辈，外面的4个大至尊都被你杀了吧？若不是发生了变故，老头子我估计会杀完荒域至尊。老至尊无敌于世，杀的荒域至尊没有一个敢冒头，后生佩服。要不要去我宗门当个客卿长老？我要走了，以后小小就托付给你了。师傅，你听我说，荒域出大事了。就刚才，我跟一群至尊正打得猛烈，得见一株仙药驾驭着一口青铜古棺遁入了诛仙禁地。那些至尊已经准备进攻诛仙禁地了，我也要进去搏个机缘抢那仙药，不知道还能不能活着出来。师傅，那个铜棺里面也就一具仙王尸体，别的什么都没有。那小树是仙药没错，但是没有果实，不值得你去冒险。诛仙禁地那是什么地方？无尽岁月以来，荒域很多至尊在大限到来之前，都去里面想寻一线机缘。记载中只有2人活着出来过，一人带出来了一个剑尖，一人带出来一片剑身，上面有诛仙2字。只是有了个剑尖，我的血剑都那么无敌了，如果让血剑吞噬了所有的诛仙剑碎片，恐怕能直接成长为诛仙剑。对了，前辈，那个刻有诛仙2字的剑身落到谁家了？本来是我剑宗的，但是被抢走了。那棺材里面的是仙王尸体，我们知道有无上大至尊看出来了，但是真没有其他造化，比如仙精、仙丹、极道仙兵什么的，没有。我没多少时间了，这次跟那些至尊交战动了本源，你小子要不要给我一点仙药续命？比如世界树果实那种级别的，给我来几个，我把我宝贝徒弟送给你，也可以答应去你宗门当客卿。什么呀？怎么可以拿你的宝贝徒弟作为交易筹码呢？那果实对你无用，我跟小小也算朋友，最迟1年我会给带能续命的大药来。我这次本来想坑杀青莲剑宗跟七杀门的大至尊的，可惜没杀死这2人，还得罪了所有至尊。这荒域我带不下去了，要跑路了。以后你怎么找得到我？我见小小修有不灭经当中的一个秘术，不如我给你们完整的不灭经，你们看着修其中的秘术部分，完整的就不要修了，多半不能成功。你有不灭经，真皇一族没找你算账。江晨当即拿出纸笔，开始写不灭经。老至尊看得眼皮直跳，低估这小子了。这种级别的仙经，他竟然真的能刻写。要知道，这种级别的仙经，基本只能用血脉传承的方式去传下，就像完整的养剑诀，根本不能被刻写。提笔之人在才开始一个字符时，精气神都给你榨干了。拿去吧。
这真是不灭经。那么小小，你也知道我急着救人，我先走了，有时间可以来天域找我玩。你在边关或者偷渡到天域后，报星星宗这个名字，便无人敢拦你。你去吧，我会去的。小小啊，那完整的养剑诀你给他了没有？为老不尊，你徒弟我像那么随便的人吗？我觉得可以像。你说什么？你个死老头子，别以为你养我长大，我就不敢打你。别，乖头儿，我说认真的，那个人古来不可见。他很厉害，也很平和，有绝世天资而不骄，我配不上他，一生朋友就足够了。你要争气啊，赶紧，此刻马上追上去。祖师爷，您回来了。你这是什么表情？难道是小月？没有，祖师爷，您要救我。你干嘛了？他怕小月玩不过，竟然截取了天地鸿运，乾坤造化加持在了小月的身上，惹下了大因果。自己的弟子到底都是什么妖怪啊？截取天地鸿运、乾坤造化这种事，是你一个小猪鸡能够做的？那是仙人的手段吧？至尊都做不到吧？我也不知道这个禁术会在我身上留下天劫咒，3天后仙道雷劫就要劈死我了。祖师爷，您要救我！江辰仔细看了看苏锦瑜，发现他眉心有一道紫色的雷霆印记，用肉眼也能看到，像是纹上去的。别说，你还真别说，这印记还真有点帅。江辰伸手摸了一下，纯属是好奇。这些江辰就好像被电了，急忙抽了回来。再看苏锦瑜的额头时没了，看看自己的手指，一个雷霆印记就在食指上。这他妈怎么会转让？而苏锦瑜他觉得身体一轻，这几天来沉甸甸的压在自己身上的某种道不明的东西终于散去了。没事了，小小仙道雷劫而已，祖师爷帮你扛，下次别做这种有伤天和的事，下去打铁去吧。是，我就截取了3年而已，都要承受仙道雷劫，我哪还敢？我给小叶炼化了一点点就够他脱胎换骨，重铸到鸡了，剩下的你收着，我们用不到。你留着吧，这个家还得你多操劳。对了，我那个玩坠还在不在？我要恢复我的造化神体，以前压制是担心惹来杀戮，现在不怕了。你看好小月，我去处理一些事情。星星宗目前只有岳玲珑跟苏锦瑜在，其他人10几天前外出，至今未归。小玲珑，这样的发力方式是不对的。来，大师兄教你。对，腰部发力，呼吸，注意呼吸节奏。我要凉了吗？这他妈什么事啊？这个祖师爷装的好累。他现在有一种随时都可能被苍天摧毁的感觉，冥冥之中像是有什么东西盯着他，一旦时间到了，就会对他展开绝杀。另一边，老牛神色凝重，他不知道这个时候要不要将一切事情说明白。华凡与达到更高层次的江辰，此刻遇到的危机，连他这个护道者都没办法处理。祖师爷，小月，你没事了就好，下次祖师爷一定给你认真的挑选一本仙法。祖师爷，天劫将至，您真的能扛得住吗？放心吧，你们的祖师爷什么大场面没见过。你要是扛不住了，就叫我陪你一起扛。照顾好他们，我走了。做了3天的心理准备的他，驾驭小乾坤界冲下了天空，冲到了天域深处。他抬头，上空是黑压压的一大片劫云，其中雷蛇游走，很是恐怖。主人放心吧，不会有事的。老牛，你居然会说话！主人，第1道雷劫让我先替你扛吧。老牛，让我自己扛。如果我扛不住，你就赶紧回仙界，告诉六道，让他把星星宗的所有人都带去仙界培养。这个穿越者是星星宗的祖师爷，因宗门弟子借天地鸿运眼来仙道雷劫。身为祖师爷的他，自然要替弟子扛下这一切。是那位先生在渡劫吗？那可是仙道雷劫呀，他真的扛得住吗？开始了，这是天劫第1层，天道神兵诛仙剑。传闻一审战力，只有获得天道人刻之人，才有资格印出此物。那位先生真的已经强到这种地步了吗？
仙道雷姐就这么弱吗？大胆！一个凡人，肉体凡胎如此嚣张，敢挑衅天道？啰嗦，你还是回去歇着吧。你竟敢！不堪一击。不好，那是仙界的天道。咱们的祖师爷一定能扛过去的。果然，老牛，去吧。祖师爷，祖师爷，败了，真的败了。那位先生在天劫之下，竟也难逃灰飞烟灭的下场。江辰陨落的消息很快传遍九州，一些阴暗之地没了镇压，便开始冒头。那位疑似复活之日终于来临了，我荒古仙尊终于有望一统九界了。那位疑似在无人可见妖妖小孩们。江辰，我知道你不会这般轻易死掉，无论你现在身在何方，便是天涯海角，我也会等你回来。想要加入星星宗的诸位，来我这里报到。明日一早，由我统一带领大家前往星星宗参加入门考核。星星宗入门考核，还真是令人无比怀念啊！3000年了，沧海桑田，物是人非，却没想到我江辰辗转又回到了星星宗。3000年没回来，也不知道宗门现在如何了。你们快看呀，天上有一条黑色的大蟒蛇。小乞丐，你胡言乱语什么呢？天上怎么会有蛇呢？是啊，小乞丐，你是不是饿出幻觉来了？我真的看见了，这孩子是至阴至阳的双生道体，云州竟有如此上乘的道体。双生道体对外界感知无比敏锐，看来今日的水城必有一劫。你们看那是什么？你们快看呀，天上有一条黑色的大蟒蛇。小乞丐，你胡言乱语什么呢？天上怎么会有蛇呢？是啊，小乞丐，你是不是饿出幻觉来了？你们看那是什么？快跑啊！真的有大蟒蛇啊！孽畜，胆敢在我星星宗管辖的凡人城中为非作歹！多谢前辈出手相助。你说你是星星宗的弟子，如今你们宗门谁是宗主？回前辈，我们宗主名为柳文杰。柳文杰是他，3000年了，他怎么还活着？他究竟是什么修为？谢谢仙人救我性命。小娃娃，你想不想跟这位叔叔一样，修炼仙法斩妖除魔，保卫一方平安啊？我真的可以吗？只要你相信自己可以，那你就一定可以。我想这个小娃娃拥有双生道体，你收回宗门，好生培养起来吧。是前辈。你是何人？3000年了，你竟然还活着！您是祖师爷？其他人呢？其他人3000年前，我外出为小玉寻药，走了很远。等我回来之时，他们都走了，说是被一位仙人带走了。被仙人带走了？天劫来临时，我突然变得迷迷糊糊，像是睡着了一样，什么都想不起来了。当我醒来之时，眼前一片漆黑，我走了很久才走出那里。那些至尊传闻，亲眼所见，你已经被天劫击碎，因此月清仙变得抑郁，已经在宗门闭关3000年了，说是要等您回来。他当时不是在宗门吗？他怎么没被仙人带走？这我就不知道了。如今您已经归来，您还是快亲自去见见他吧。星星宗在你手上发展的不错，这些地方我们都重新规划了一遍，除了您居住的月初崖，一草一木都没有动过。还真是什么都没变啊！不过没了那几个捣蛋鬼，这宗门还是缺了些欢乐。我就知道你没那么容易死。他等了他3000年，每天都守在这里等他回来。像这样的爱情故事，没20年脑血栓怕是写不出来了。你为什么没和他们一起去仙界？我知道那六道仙王是你让他来接我们的，所以我放心的让他们都去了。我留下来就是等你回来兑现承诺的。我没有忘，我一定娶你。没过多久，江辰便带着月清仙去往了仙界，与弟子们团聚了。
一个人真的没那么多时间精力去一边编写剧情，一边又要制作视频。更新到这就算是完结了吧。如果你要取关也请自便，我尽力了。